末世降临，别人都在疯狂囤着物资，而你的草莓尖尖却让女神直呼好吃。一瓶水不仅让校花投怀送抱，一块面包更是让女明星不再洁身自好。装什么装？等老子有钱，每天换一辆。距离末世来临还剩下3小时31分13秒，发送末世大礼包 1.0 版。末世，哼，真要是末世到好了。催什么催？赶着投胎去吗？搞得有模有样，有本事给老子来一把压不住的 AK。你居然来真的，快收回去！来吧，末世，老子已经厌倦这样的生活，以后老子不是小哥，老子是末世大哥。开始吧，3、2、1。这毒女的腐蚀性居然比硫酸还强，难怪能称之为末世。看什么看，臭屌丝！呵呵，我很期待看到你求我的样子。唐泽喝着红酒，刷着短视频，全世界都陷入了恐慌之中。很快，手机被一条紧急消息刷屏，所有水源都被污染。没有了水，不知道隔壁的女人能撑几天？不就是个小主播吗？呵呵，骂我臭屌丝。闲着没事，不如先下楼看看情况。你挤什么挤？你插什么队？你 TMD 的。你们这些臭男人不知道女士优先吗？哟呵，哪来的小仙女？也不看看啥时候了，还女士优先，给老子滚远点！末世来临，男人的优势一下就体现出来了。没抢到物资的男人想开着车出去买食物，但看着外面被腐蚀的面目全非的尸体，根本不敢踏出一步，而且肉眼可见，轮胎也在慢慢的腐蚀。这雨水能腐蚀橡胶，有些人试着把雨伞丢出去，发现雨伞没问题，但万一被淋到一滴呢？1个小时都没有，秩序就开始乱了。这点水源根本就撑不了多久。家里有桶装水的还好说，但是等所有物资消耗殆尽，心底的恶魔都将逃出牢笼。走吧，安白，反正家里还有半桶水，这雨下不了多久。高富帅男朋友吗？嘿嘿，曹贼也有曹贼的乐趣啊。雨一直下了7天，丝毫没有停下的意思。每当深夜来临，总是断断续续的响起一些打杂声和惨叫声。唐泽在家待得无聊，决定去地下车库看看。整个小区的物资交易都在地下车库进行。爱马仕夏季款，换1箱矿泉水。劳力士水鬼，换4瓶水，错过就没有了。忽然，唐泽看见邻居主播也在摆摊卖化妆品，随即便拿出1瓶矿泉水，一边喝着一边走过去。孙婷当然看见他了，脸色有点不自然。很快，唐泽看见摆摊的安白，由于长相出众，光顾他摊位的人自然不少。美女，跟我玩一次，这瓶水就给你，怎么样？哈哈，1瓶怎么够？我出2瓶水。我出3瓶。你们无耻！哼，亲，装什么装？那边的红灯区，1杯水玩一次。红灯区哪？在哪？唐泽好奇的四处张望，只见远处站着不少凉快的女人，浓妆艳抹，质量堪忧。都给我抢了！你们乖乖的将物资都交出来，免得受苦。还有没有王法？大白天抢劫！王法？我丁峰就是王法，把他的腿给我打断了！骨头碎裂的声音伴随着一声惨叫，出言的男子痛苦地倒在地上，镇住了所有人，只能老老实实地把物资上交。那边站着的几个女人，给我通通带走！来得快，去得也快。等人离开之后，男人们才开始骂骂咧咧。本来就没有多少物资，还被他们抢了，你们怎么都不反抗？那你怎么不反抗？站着说话不腰疼。每栋楼层都有一个卷闸门，我建议将我们这一栋楼封闭，免得再被他们抢劫。就算要交换物资，从卷闸门的缝隙交换也行。这男人的话一出，立马引起了赞同，纷纷将自己楼镇的卷闸门给关上。我还有一个建议，男同志们都团结起来，搜寻物资，也有能力抵抗那些恶棍。对，这样我们就不怕他们了。都末世了还打工，脑子有病吧？回到自己的楼层，唐泽就看见蹲坐在地上的网红女主播孙婷，调侃道：原来你躲起来了呀？你家还有水吗？我家有没有水，跟你有什么关系呢？哼，屌丝就是屌丝。对呀，我本来就是小屌丝一个，如今末世来临，也只想好好活着，大家相安无事便好。我不找你麻烦，你也别来找我麻烦。哼！雨又下了3天，5栋楼分成了5大派，达成了一定的协议。晚上这栋楼也准备召开一次会议，唐泽自然也得出席一下。各位业主，我叫董飞，之前是企业高管，承蒙大家看得起，来领这个头。危机已经1个多星期了，什么救援都没有，官方也没发出任何消息。咱们这3号楼的物资想必也差不多。昨天4号楼就有人冒险出去抢物资，虽然折了1个，但至少有了食物，所以我建议我们也组个车队出去搜寻物资。然而，董飞说完，没有一个人回答，毕竟这是要命的活。
我也不勉强，不想出力的无所谓。等我们拿回来物资，你们可别指望。我去，我也去。宁谷，我们家已经没有吃的了。急什么？我爸说了，他在想办法给我们送吃的。难道你想让我去死吗？不是，我不是这个意思。那你是什么意思？安白脸色煞白，因为他确实就是这个意思。大概3个小时后，2辆车子带着冒火星的轮毂回来了。去的时候6个人，回来就只剩下4个。外面已经乱透了，都在抢物资。你老公和你儿子都是被人打死的，不是被雨淋的。大家听后面面相觑，脸色满是恐惧。不过当他们看到旁边的水和食物后，转而又被渴望代替。水，我要喝水。董飞眉头一皱，抡起手里的家伙对着他的脑壳敲了下去，一直到那男子没了声响。还有谁要来抢？都给老子听清楚了！男人想换物资那就必须出门，女人想换物资就拿出你们的身体。虽然董飞的话刷新着大家的3观，但末世有末世的规矩，没人敢再说什么。晚上的时候，门外响起了轻微的敲门声。唐泽放下手里的披萨，有什么事情吗？大哥，你能给我一点水吗？我还是喜欢你之前的高傲的模样，要不恢复一下，叫我声臭屌丝。大哥您误会了，是我有眼无珠。呵呵，是吗？原来跪舔并不是一个形容词啊，还想要吗？要，我还要喝。地板都被你舔干净了，赏你一块披萨吧。哎，看你脏的，去洗个澡吧。你这里还有水能洗澡？当然了，洗干净点，多擦点沐浴露。孙婷洗澡的时候不知道是故意的还是忘记了，没有关门，这画面倒是便宜的唐泽。那个我先回去了，谢谢你。吃了我的东西，拍拍屁股就想走了呀？我刚刚都没关门，还给你看了，你还想怎么样？你这哪里搞的打火机还是水枪？吓唬谁呢？一声枪响，整栋楼的感应灯都亮了，小区所有人都被这道声音吓了一跳。这是枪声，是谁？怎么会有枪？而此时的孙婷脸色惨白，根本没想到这枪居然是真的。下面那群人一杯水就能为所欲为，而你还吃了我一块披萨，干脆我再请你吃一颗花生米吧，怎么样？大哥，求你饶了我，我再也不骗你了。你过来，早这么听话不就行了？完事后的唐泽发现脑海中原本为0的能量槽变成了1%，就是不知道等能量槽满了以后会发生什么。等他再次看向眼前的孙婷，却是发现他的脸上没有一点血色，甚至皮肤也变得特别的干。看来是那能量槽在作祟，虽然进度慢了点，但起码比那些998的质量要高得多。快点吃，把身子养好了，看你弱的。谢谢，谢谢。不用谢，以后你就是我的。啃着烧鸡的孙婷愣了一下，但也不敢多说什么。你现在有2个选择，要么乖乖听话，要么吃花生米。我这人民主的很，你自己选吧。我保证乖乖听话。你怎么还没好？轻点，别把他给搞坏了。急什么？女的不是多得很，漂亮的少啊，这好不容易来个好看的，这么久他也不怕累死。相比女人，刚刚的枪声才是我们现在急需处理的。我感觉那枪声就在我们这栋楼。胖子，你们2个给我挨家挨户去检查一下。2人对视一眼，都没有说话，人家手里可是有枪。等你们回来，每人1箱面包和矿泉水。胖子2人这才点了点头，起身向门口走去。你给我悠着点，留口气等我回来。胖子，701有个主播，那身材可好了，还有603是一个空姐，那模样俊得很。走，咱们先去603看看。屋内，宁谷显得格外暴躁，坐立不安，又渴又饿，已经快神志不清了。安白坐在一旁也好不到哪里去。知道你们在屋里，快点开门。兄弟，饿了很多天了吧？昨天物资很丰富，有空可以来201聊聊。2人没有硬闯，说完便向楼上走去。很快2人来到701敲门。我们有很多食物，有空来201聊聊，活着比什么都好，总比饿死在家里强。这时隔壁的唐泽走了出来。敲门轻点，你们吵到我了。你 TMD 的找死是不是？怎么和我们说话的？胖子上前刚想给唐泽一点教训，却是闻到屋内传来的阵阵香味。他疑惑地看向里面，顿时眼睛都亮了，顾不得其他，径直向屋子里走去。另一个靓仔也闻到了味道，赶紧跟了进去。只见桌子上摆满了美食，关键隔壁那女主播居然也在这边。你小子倒是有点路子，吃喝不愁，家里还有美女陪着。哎呀，胖子，别抢我的烤鸡啊！啊，真香！哎呀，小子，10箱的话就把吃的都交出来。还有这女人，我们一会带走。你们这是抢劫，这些都是我的，你们怎么可以这样？看来你是准备敬酒不吃吃罚酒了。胖子，你让开点，别溅你一身血。靓仔拿出身上的家伙，朝着唐泽刺去，然而人没刺中，只感觉眼前一黑，天旋地转。小甜甜，去把窗户打开，
孙婷乖乖的将窗户打开，唐泽直接将靓仔丢下了楼。这变态不但有枪，怎么力量也这么强？咦，你刚刚不是吃的挺欢，怎么停下了？继续吃啊！兄弟，我吃饱了，就不打扰你了，要不就先回去了。怎么，看不起我是吗？兄弟误会了，怎么会呢？那就好。现在外面什么情况？现在外面很乱，为了抢物资到处赶人，周边的便利店、超市已经被几个小区洗劫一空了。那你们老大是怎么打算的？老大说，等这批物资吃完就去抢周围小区的。你们还有多少物资？省一点，应该能应付1个月吧。对了，你们老大是不是在找这个？愣着干什么？快吃啊！都最后一顿了，还不吃饱点再上路。大哥，我错了，你别杀我，我把物资都给你，我给你到我们老大那当内应，求你了。既然不想吃，那你也别吃了，自己去阳台跳下去，别让我开枪，溅得到处是血，很难清洗的，对吧？咱们无冤无仇，求你。这变态真的喜怒无常，我以后怎么办？小甜甜，麻烦你清理一下。好的，没问题。老大，掉下去的应该是胖子。老大，他不来找咱们，咱们也没必要去找他麻烦，免得交恶。黄毛，我们楼上还有谁没有来我们这报道过？楼上还有3家，7楼的女主播和一个送外卖的，还一个就是6楼那个空姐安白。不过她男朋友据说是个富二代。难道是她那个富二代男友有枪？丁老大这么晚还没睡啊？董老大不是也没睡，想必也是被那枪声搞得睡不着吧？就不劳烦丁老大操心了，我能解决。那行吧，原本还想帮董老大一把，有麻烦找我，我很乐意出手。多谢丁老大好意，我还有事不说了。挂我电话，姓董的，早晚把你也做了。峰哥，还是得想办法把枪搞到手，有了枪，你就是这小区的皇帝，也许还能把周围几个小区都控制起来。还有，我听群里的姐妹说，他们3号楼有个空姐和主播长得极好，我这还有他们的照片。女人打开手机，将安白和孙婷的照片拿给丁峰看，丁峰看的眼睛都直了，露出贪婪之色。明天开个会，准备把3号楼攻破。我先出去一趟。这么晚了，你要去哪里？就是出去一下。你是不是要去找他们？你烦不烦啊？我不去找他们找谁？老子的保时捷就换了1瓶水，2块面包，你倒好，什么都不做就享受我拿回来的食物。实话跟你说，我已经跟董哥达成了合作，你每天去陪他1次，我们就能活下去。你居然让我去陪那禽兽？那你想被饿死吗？你忍心让我饿死吗？你以前不是说能为我去死吗？现在还不是让你去死，只是让你牺牲一下身体而已。你应该想想我以前怎么对你的，名牌包包、名牌首饰，各种高档餐厅，哪一个不要钱？以前是我付出，现在换你了。说完宁谷便摔门而去。安白听着关门声，双目之中满是绝望之色。他来到屋外，外面的空气反而让他头脑清醒了不少。就在这时，他听到了楼道里传来的说话声，向着声音的方向走去。小姐姐，晚上好啊。安白看着眼前的2人，看他们状态那么好，便试着问道：你们家还有吃的吗？当然有啊，你想吃吗？我想。孙婷拿起地上的半瓶矿泉水，安白见后大喜，谢谢你。他伸手准备去接，哪知孙婷却往后退了一步，有点坏了，居然调戏人家。孙婷看了一眼唐泽，见他没说什么，便坏笑起来，慢慢拧开了瓶盖，然后把水都倒在了地上。不要，实在是饥渴难耐，安白几乎不假思索就趴在地上喝了起来。没想到以前高高在上的女神也还是放下了身段，这该死的末世，我真的爱死你了，嘿嘿。而孙婷这里倒一点水，那里倒一点水，安白就这么跟着喝，一直领到了家里。随着后面的唐泽把房门关上，安白仿佛才回过神来，不过刚抬头就看见了桌子上的美食，那香味仿佛来自上个世纪。孙婷再一次看向唐泽，我可以吗？唐泽笑着点了点头，意思不言自明。得到唐泽的准许，孙婷就安心了不少，拿起一块肯定已经差不多的骨头丢在了安白面前。安白低头看向地上的骨头，本就难看的脸色更加苍白，满眼空洞，想着不要去吃那骨头，但大脑根本就不听话，纤细的玉手慢慢靠近，最后饥饿还是战胜了尊严。他从来没想过自己有一天会蹲在地上吃骨头，泪水控制不住的往外流。听说你男朋友把你给卖了啊？他没有。你们应该还不知道，咱们这栋楼啊有个男人群，昨天你就在里面拍卖，价格还挺高，1瓶水半个小时，已经有4个预约了。不可能，他只是让我去陪董飞。董飞只是你的第1个客户而已，不信自己看看。安白拿起手机，里面的内容触目惊心。不如跟我一起，以后我们每天都有吃喝，而且是每日3餐，全世界各种美食都有，还能洗去身上的污垢，在这种乱世中活下去。这孙婷真不错，以后让她拉皮条好了，绝对是个潜力股。你是想留下来还是选择去当玩物？你自己决定。
落在那些人手里，结局就是死得很惨；落在唐泽手里，也许以后也会被他搞死，但至少吃饱了，喝足了。那些人会给你吃饱喝足吗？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每次完事后会虚弱一阵子，其实要说还怪舒服的呢。我选择留下，求你们留下我吧，我不想给他们当玩物。不错，那就留下吧，这赏你。小婷婷做得不错，谢主人夸奖，终于有个垫背的了，以后2个人应该不会那么累了吧？看他吃得满嘴流油，赶紧带他去洗洗，你自己也顺便洗一下吧。放心主人，保证干干净净。你为什么会这样？我们还有别的选择吗？肯定要选一个强的，但他看起来也不是很强。妹妹你不懂，他有枪，而且身手很好，力气大得吓人。妹妹你身材不错啊，放心，他肯定会喜欢的。我还能回去吗？你在想什么呢？既然答应了就不要反悔，他可不是什么善男信女，既来之则安之，这种生活不知道要持续多久，想要活命就把尊严放在脚底，把3观丢进马桶里冲掉。洗完澡，2个女人走了出来，看着唐泽看自己的眼神，安白明白什么意思，朝唐泽走去，但还是有点放不开。确实迷人，但这张脸就有点瘆人了。愣着干嘛？还不快道歉？对不起。先好好养2天再说吧，好好补补。建元，你躲哪里了？快出来，别逼老子打死你！你男朋友要是看到你在我这里会怎么样？不要。唐泽看了眼孙婷，孙婷秒懂，出去没一会就将宁谷带了进来。等宁谷进门之后，表情立马僵住了，自己女朋友居然穿着浴袍站在那里，而沙发上的不是那个送外卖的吗？不过他很快被桌上的食物吸引。建元，你 TMD 的居然吃独食！3人都愣了一下，这关注点还真清奇。宁谷也不管他们，抓起桌上的东西就吃了起来。唐泽笑眯眯地看着他，招呼安白过去。这些东西都是我的，安白你愣着干嘛？还不给我过来？你过来多久了？时间差不多了吧？你现在可是按分钟来收费的。安白听着宁谷的话，流着眼泪，最后的幻想也破灭了。不好意思哈，你的女人现在是我的了。你这个贱货，快给我过来！帅哥，看这边。大哥，有话好说，你想玩他多久都行，他我不要了。是吗？你吃了我这么多东西，不准备说一声谢谢吗？哦，对，谢谢大哥，我这就走。小婷婷，又要麻烦你了。没事，应该的。妹妹，别发呆了，慢慢会习惯的，快过来搭把手。我把你男朋友嘎了，你不会生气吧？那就好，好好养身体，这才是你现在要做的事情。现在他们2个能交替过来，从进度上来说快了1倍，但总觉得还是慢了。但那些庸脂俗粉又下不去手，烦啊！你们知不知道咱们小区还有没有别的美女？唐泽打开手机，看着群里的消息，随着接连不断的传出枪声，几栋楼已经乱成一锅了。枪手出现了，把我老婆带走了。我这边也出现了枪手，我老婆也被带走了。到底有多少枪手啊？枪手在我们这栋楼，你们都被骗了，大家注意点。什么？那我老婆岂不是被白玩了？我这个枪手也差不多要露个面才行。他们人多，贸然出去恐怕不安全。这变态，猥琐点不行吗？都什么时候了还想着出去装？你死了就算了，但我们俩怎么办？小婷婷，看你这表情，是不是在心里骂我这个臭屌丝蠢？末世了还想着去出去装？呵呵，怎么会呢，主人？主人你天下无敌，那些臭鱼烂虾怎么可能是您的对手？其实我也不是去装，谁叫我是个君子呢？他们不先动手，我怎么有理由打死他们？只有带着你们俩一起出去，才能多惹点事啊！唐泽的理由听得2女目瞪口呆。妈拉个巴子，那个宁谷居然给我玩消失，还收了我1块面包的定金。那小子还收了我1个卤蛋的定金，等下老子就去嘎了他。交了定金的几人开始骂骂咧咧。董飞坐在引擎盖上，暗自思考着枪手的问题。董哥，这是我老婆，我想换2瓶水。就你这黄脸婆，还想卖2瓶矿泉水啊？压死了！那1瓶就够了，我媳妇干净，没人碰过。滚蛋！想吃喝自己出去抢，别来烦我。都怪你，为什么你不跟着去抢物资？我娶你有什么用？1瓶水都换不来。你还是不是男人？没良心的，我咬死你！你还怪我没良心？都什么时候了，你还想着洗脸？我让你洗，让你洗。算了，还是我先说2句。就在董飞刚准备说话，远处叮的一声，电梯门打开，唐泽带着2女缓缓向他们走来。看着2女的打扮，男人们都在咽口水，再看看周围其他几个女人，瞬间就是一脸嫌弃。空姐，这是那个空姐，我靠啊，她那个富豪男朋友肯定死了。你要是藏着不说，那谁也不知道。这么带出来装，想过后果吗？就在这时，一个猥琐男子走到孙婷身边，手掌直接朝着孙婷的玉臂摸去，脸上还带着细血。唐泽脸上带笑，抽出腰间的斩马刀，直接一刀劈下，男子的身体渐渐从腰间滑落，红的白的掉了一地。
众人一下就被唐泽这狠辣的手段震慑到了，这得多大的臂力，居然一刀两断，难怪敢带着2个角色出门装。动我的口粮，那就是在断我生路，下场只有一个字，死。众人你看我，我看你，最后都看向了董飞。一个小插曲而已，不是说要开会吗？继续吧。那就开会吧，针对这几天有人冒充枪手的事情做个总结。对了，你有枪吗？我可是良好市民，怎么会有那种东西？看来这个送外卖的确实没有枪，如果有的话，现在拿出来就可以震慑住所有人。还有就是物资的事情，过几天组织一起出去。小哥你的刀法可以，要不要一起？没兴趣。这么说起来，小哥你家里应该囤了不少吧？那当然，不然怎么养活他们呢？可不早说，有东西也不知道分享给邻居，自私。我现在不是说了吗？那分啊？分你大头鬼，你来抢啊！既然你不敢抢，那我嘎你了哦。说罢，唐泽手里不知何时多了把割刀，甩手就对着刚才说话的男人丢了出去。还有没有要来抢的？要是能抢到，我的一切都是你的，包括他们2个。董飞看着嚣张的唐泽，他知道，要是自己再不做点什么，过了今晚，他的威信将荡然无存。这位小哥，你很厉害，但你应该有所不知，你身边的这位空姐，她男朋友已经将她的所有权卖给了我。是吗？我怎么不知道？你叫她男朋友出来。董飞嘴角抽搐，拿出一张纸条，这是她男朋友写的出售书，谁知道是不是你写的？上面可是有她男朋友的手指印。那你又怎么证明这个手指印是她男朋友的？我看有必要找个机构检查一下。我现在在跟你讲道理，你别逼我。都末世了，谁还讲道理？你是猴子派来的逗逼吗？你敢耍我？他居然才知道我在耍他，你们说搞不搞笑？给我嘎了他！1箱矿泉水，不对，2箱矿泉水，外加牛肉干10包，自嗨锅10个，方便面20包。正所谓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好几个人都冲了上去，但见唐泽抽出腰间的鱼形道具，哦不，腰间的斩马刀7进7出，瞬间全部解决。董飞嘴里叼着还没点着的烟，看着如魔鬼一般的唐泽，目瞪口呆，直接吓尿。怎么，是没气了吗？我有，给。怎么手也不知道拦一下，一句谢谢也没有？你这样可是很不礼貌。谢谢。晚了，我最讨厌不讲礼貌的人。远处10几个目睹刚刚那一切的女人躲在那里瑟瑟发抖，生怕唐泽把他们也宰了，头都抬起来。唐泽扫了一眼，一阵叹气，没一个好看的，都是老女人。你们去把这一地的红的白的都清理一下，完事每人1瓶水，到董飞家里来领。老大，怎么办？董飞那群人居然全被那小子宰了。宰了倒没事，主要是物资，不过也好，人少了也不用消耗物资了。这小子邪得很，我们得想办法治去。以前人家说我还不信，没想到送外卖的果真都是卧虎藏龙之人。另外一边，唐泽来到董飞家里，满满的一堆物资，唐泽倒是不怎么在意。去看看卧室里有什么。两女嗯了一声，刚打开一间卧室门，迎面扑来就是一阵恶臭。这帮混蛋居然连尸体都不放过。如果当初被宁古卖了，我的结局应该跟他差不多吧？我也一样，先把尸体丢出去吧，味道太大了。去把矿泉水拿出来，等下让他们领，说话要算数。3个小时过后，之前的那些女人走了进来。这是你们的酬劳，拿着走吧。每人都拿到了自己的报酬，但是当他们看到里面的物资时，心里顿时冒出别样的想法。那里面可都是董飞之前抢的物资，咱们就拿这么一点，是不是太少了？可不是嘛，刚刚打扫的那么累，怎么1瓶水就打发了？简直就是打发要饭的。是啊，他们那3个人也吃不了那么多，况且男人们都死了，足够我们吃的了。几个人越说越起劲，仿佛回到了末世之前似的。半晌后，一帮女人选出了代表，再次走了进去。那个你好，我们以前应该见过面的。你是？是我啊，小区物业的周敏。有什么事吗？是这样的，我们都是女人，刚刚清理车库消耗太多体力了。之前董飞一直压榨我们，根本就没什么吃的，能不能给点吃的？孙婷可无法决定，回头看向唐泽，一人1个面包。行了，走吧。那边的2箱能不能都给我们？你刚刚说什么？面对唐泽，周敏还是很害怕的，但想到他好像不杀女人，胆子又大了点。你叫唐泽是吧？你还来我家送过外卖？哦，你是那个物业的。我记得。是这样的，这里物资那么多，能不能多给我们2箱？反正你们也吃不完这么多。好像说的还挺有道理的。我们就拿1点，不会太多的，你放心。唐泽没有吭声，周敏以为他默认了，直接将孙婷推开。孙婷脚下不稳，直接摔在地上，疼得他想哭，转头看向唐泽，发现他只是笑眯眯的看着。老李，这里还有米，搬走搬走。还有那边的箱子也搬了。对了，还有那酒。还搬啊？哎呀，反正你们也吃不完这么多，你可是男人，要大方一点，快点快点，这里还有1箱，来个人搬一下。小哥，你放心好了，这份心我们都记在心里，到时候安全了，
肯定帮你隐瞒嘎人的事情。那我倒是还应该谢谢你们了。不用，都是一个小区的，客气啥？没什么事，我们就先走了。抢了我这么多东西，怎么说走就走？不合适吧，阿姨？你这孩子怎么说话的？哪里是抢，我们是拿。先声明，我可没同意你们拿，我的2个小猫咪可以作证。你们简直不可理喻！咱们走，别理他们。周敏不想跟唐泽多说，转身就走，好像已经忘记不久前他那手起刀落的样子。好吧，那现在换我来抢你们了哦，大家准备好了吗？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你们抢我的，我抢你们的，主打就是一个公平。老大，3号楼响枪了。老子没聋，听得到。也不知道是不是那个外卖小哥被打了。很有可能，这个拿枪的估计一直在等待时机，想必他的子弹不会太多。刚好那个送外卖的把董飞那群人都干掉，他就立马跳出来了。峰哥，要不要去看看？等2天吧，不急。姐，外面又有枪声了。咱们1号楼还算安稳，有你姐夫把控着不会乱。看看其他几栋，早就乱套了。老公，会开的怎么样？3号楼怎么又开枪了？3号楼的男人应该都死光了，都是被一个送外卖的干掉的。我这里还有视频，你们要不要看？就是有点血腥。这个送外卖的有点眼熟，应该送过咱们家吧？来过几次。姐夫，那2个女的怎么会跟着那个人？难道是被威胁了吗？你看他们的表情像是被威胁吗？他们身上都好干净啊，除非洗澡，但现在不都停水了吗？不知道，不管怎么说，3号楼差不多就只剩下他一个男人了。刚刚传出的那些枪声，要么就是这个送外卖的被嘎了，要么就是3号楼那些女人，没有其他。今天会开的怎么样？青衣，你去卧室拿一块面包。好。咱们这1号楼虽然暂时安全，但迟早会乱。我发现有几个开始用食物和女的交换，他们估计看到其他楼都这样，开始瞒着我做了。那一定要制止啊！怎么制止？都有好几个向我施压，还好刚子一直挺我。如果不是我带着他们出去找食物，早就不把我放在眼里了。那怎么办啊？你要让青衣有点心理准备，毕竟他的相貌出众，之前没人知道他在我们家，但迟早会被发现的，到时候恐怕……对了，女儿那边还好吧？今天没什么事，学校食堂吃喝还算充足。大学生整体素质高，不像住在这里的，大多数都是租客，社会打拼底层，带着一股不公的怨气，所以才会在这么短的时间丧失人性。然而谢雨红心里清楚，等到食物吃完，素质再高也会沦为动物的本性。另外一边，3号楼的楼梯间传来了唐泽的呕吐声。一天嘎了这么多人，虽然身体得到了强化，但心里还是做不到完全无视。很快又是7天过去了，丁峰看着日渐减少的物资，决定今晚就进攻3号楼。峰哥，兄弟们已经做好准备了。各位兄弟，只要拿到董飞的物资，咱们短时间内就不愁吃喝了，还能去换另外几栋楼的女人。峰哥，我一哥们在1号楼，今天和我说1号楼快乱了。那个谢玉红还真以为能控制住，没有食物迟早会乱，况且他那种烂好人，迟早会后悔莫及。可不是嘛，外面抢回来的食物还分给那些老头子，简直就是浪费。峰哥，咱们今天抢了3号楼，什么时候把其他楼也抢了？冯静和孙有金的小弟不少，那些人还挺团结的，真要抢会折不少人。如果要抢就是1号楼，趁他们出去时群龙无首，男人全上，只留女人。峰哥，怎么了？冯静和孙有金说，今晚一起抢1号楼。那我们今晚还抢3号楼吗？今晚不抢3号楼，一起抢1号楼，半个小时后就行动，大家准备一下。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老公，大晚上的你去哪？我去刚子家谈点事情。谈事情要拿水吗？以前谈事不是送钱就是送烟送茶，现在送水也很正常嘛。但这是我们家最后1瓶水了，以后我们喝什么？刚子不是你的发小吗？你们关系那么铁，你用得着送水吗？你说话啊！姐夫，你这是干什么？姐姐只是问你而已。为了这个家，以前我在公司里任劳任怨，我要养家，我要养你，要养女儿，房贷车贷，哪一个不是一座山压在肩膀上？出现这个灾难，有一刻我觉得自己全身都轻松了，但很快我发现我依然不能轻松。我要保护你们，我还是得在外面拼死拼活。但我得到了什么？你们知道我压力有多大吗？他们现在已经都疯了。记住了，不是我，谁都不要开门。玉哥，是不是想通了？刚子，只要你挺我，咱们1号楼乱不了。等大风过去，哥带你们出去找食物。玉哥，我知道你是个好人，你想大家都安全，但那是不可能的。你已经做得很好了，那些人已经变成动物了，只有我们现在还是好好的。那我们更应该坚持下去，等待救援啊，刚子。玉哥，这辈子我都听你的，
现在我就只有一个要求，求你听我一次。刚子，你别被他们洗脑了，你老婆孩子他们在哪？放心，他们娘俩没事，在卧室里。不过老头子坚持不下去了，让我送送他，我亲自动的手。什么？刚子，你还是人吗？那可是你爸呀！玉哥，没人能挡住我的路。疯子，都疯了，都是疯子。谢总，你可真是太好了，又来送水啊？不是给你的。你这是什么意思？你不是说物资共享吗？那这瓶水就有我的份。说了不是给你的。行吧，反正我家还有几瓶。几瓶？你家有几瓶？什么几瓶？哪有几瓶？倒是你们啊，赶紧出去找吃的，别老找那些零食，找点蔬菜什么的，营养才能均衡。最近都上火了，牙都开始疼起来了。哎呦，又来了，我先回去了，你赶紧召集人出去找吃的。老公，谈的怎么样？不怎么样。刚子不是最听你的话吗？那瓶水都不行吗？玉哥是我，刚子，我想通了，你说的是对的，是我做错了。我去开门。等等，你们两个去卧室多好，我去开。刚子，你能想通，我很开心。玉哥，你为什么要逼我？你为什么不相信我一次？为什么啊？这都是你逼我的。刚子，不要再执迷不悟了。玉哥，下辈子我还会做你弟，你安心去吧。我要去看看你姐夫。姐，不要出去，姐夫赢了自然会来开门。那如果开门的是刚子呢？发现我就算了，还会发现你。我要是有什么不测，一定要找到月月。姐，不要，姐。嫂子，刚刚玉哥说你知道卷闸门的钥匙在哪里。你这混账，你怎么下得去手？嫂子，你和玉哥的恩情，我下辈子做牛做马报答你们。我知道你们很恩爱，现在玉哥下去了，肯定会孤单，要不你下去陪他吧，反正马上就要乱了，免得被那些男人玩死。嫂子，我给你痛快，玉哥会谢我的，一定会的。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丁老大，孙老大，搞完1号楼，咱们商量个时间，把3号楼董飞的物资拿了。至于那个枪手，子弹能有我们人多吗？有什么好商量的？今天晚上抢这边，明天晚上抢那边，干不干？没问题，我同意。那2个女的我要了。那可不行，这样吧，女人抢到手，用物资拍卖。有点意思，请。3位大哥，说了不动我家人。放心，出来混的，讲的就是诚信。兄弟们，给我冲！老的一个不留，年轻的都抓起来，敢反抗的直接干掉。你们大晚上的还让不让人休息了？整天不想搞物资，就整这些没用的。干什么呢？有空拿家伙吓唬我这个老太婆，有本事去外面抢物资。现在的年轻人啊，都不尊老爱幼了。门口的2个年轻人懵了，这1号楼住的都是什么奇葩，居然还能活到现在？看什么看？滚蛋！老家伙，老子忍你很久了。今天晚上很热闹啊。1号楼被其他几个攻破了。小白，这不是我们应该担心的。我就算死也不想落到那些人的手里。我都没死，你们怎么会死？来多少我杀多少。1个小时后，1号楼的大清缴到了尾声，一箱一箱的物资陆陆续续被搬到了地下车库里。看着如小山一般的物资，3个老大和那些被抓起来的年轻人都有点懵逼。那个谢玉红可以啊，居然搞了这么多物资。老大，这些物资大部分都是从那些老家伙家里搜出来的。你们那个老大可真是个大好人啊，好东西都留给了老家伙，让你们年轻人挨饿。这时候，有几个男人纷纷站了出来，痛骂谢玉红，要求加入其他队伍。然而不知道是不是受到之前谢玉红的影响，还有几个男人没有选择，保留着刚正的性格。既然不选，那就送你们一程，你们几个去干掉他们。老大，这里还有一个，这个女人很会脏，还好我找的仔细。3个老大看了一眼叶青衣，瞬间看呆了。放开我！还是一匹小烈马，不知道骑起来滋味如何。冯老大，丁老大，这个女人是我小弟发现的，你们不会来抢吧？孙老大这话说的，之前早就说好了，1号楼所有的一切都平分。冯老大说的没错，孙老大不会是要打破我们之间的协议吧？开个玩笑而已，看把你们紧张的。这种货色只有一个，估计大家也不想和别人共享，不如就拍卖吧。行啊，那就拍卖，价高者得。既然是拍卖，那肯定要看看货色正不正。拍卖开始，一群人围观叶青衣，蠢蠢欲动。好了，大家安静，拍卖开始。老大，要不我来当拍卖师？行啊，我看你能说出什么话来。各位业主，各位邻居，各位兄弟姐妹，今晚我们迎来了一个别开生面的拍品，就是这位美丽的女子，叫什么来着？有谁知道吗？叶青衣，谢玉红小姨子。对对对，
咱们的牌品就是这位叶青衣小姐，今年25岁，985毕业，一家广告公司的副总。人群中的毛刚提醒道。叶青衣看着他，死死咬着牙。刚子哥已经不是以前的刚子哥了，而周围的人则是发出啧啧啧的声音。这样的女人以前就是女神，大家都只敢远处观望。这位叶青衣小姐今年25岁，广告公司的副总裁，同时也是全国500强公司老总的儿媳。各位想想，买下这500强老总的儿媳是不是很爽？绝对的5连佳美。现在竞拍价1瓶矿泉水，上不封顶。我出1瓶。你小子疯了，敢跟老大抢女人，就不怕有命抢，没命玩吗？我出1箱。丁老大小气了，5箱。孙老大，你这5箱不知是你自己的，还是你们整个兄弟的？这水当然是我自己私有的。你大爷的，敢挑拨离间，早晚干掉你！行，我们都用自己的物资。我出6箱。我7箱。7箱半。大不了自己省点喝，再去小弟那拿点，等风雨小点就去找物资。我出8箱，你们还有更高的吗？这么热闹啊，那我出10箱吧。突然一道笑声响起，3位老大愣了片刻，转头看去，只见唐泽慢悠悠地走了过来。这不是那个送外卖的，他居然没死，难道死的是那个枪手？没错，来人就是唐泽。这不刚刚在家和两女刷完经验，闲着无聊就下来看看他们搜刮了多少物资。这女的应该不是我们小区的，看来今天是走大运了。天降口粮，3倍速度可以开启了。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这不是那个外卖小哥吗？哦，是杀人如麻的外卖小哥。这不是3号楼的老大吗？今儿怎么有空下楼走走了？闲得无聊，看你们在拍卖，就忍不住想插一手，没问题吧？你一来就想分享我们打下的战利品，这恐怕不合适吧？2位老大，不知道现在合适了吗？当然合适，丁老大你说呢？合适合适，再合适不过了。我这个人最讲道理，拍卖正常拍，我拍不到那是我的问题。听着唐泽的话，大家脑海里浮现出唐泽那天的狂笑，还有那句都末世了，谁还讲道理？现在居然说他最讲道理。我信你个鬼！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拍卖师还愣着干什么？那个3号楼的老大出价10箱矿泉水，还有没有更高的？我出11箱。你还真敢跟我抬价呀？要是这送外卖的能把冯继也一枪崩了就好了。你不是说正常拍卖吗？是啊，我只是说说而已。你激动个什么？但我现在很怀疑，你压根就没有11箱矿泉水。怎么可能？那你摆出来看看。随后，冯进让小弟去2号楼把自己的矿泉水搬过来，很快一箱箱矿泉水就堆在了面前。你这也不够啊！这次抢下的物资，我能分4箱，加上刚好11箱。你这是欺负我数学不好啊？你这里只有6箱。怎么可能？我家里明明有7箱，是不是还漏了1箱？你们赶紧去找啊！很快小弟们又跑了回来。老大，水来了，只是箱子里只剩下2瓶了。什么？是水？是谁动了我的水？老公怎么了？不是你嫌我臭了吗？我就稍微洗了个澡。什么？你这个女人！哦，你没有11箱，你只有10箱2瓶。我有的，我还能去借几瓶。你等下，马上。我最讨厌别人骗我了。老公，你们还愣着干什么？他高了你们的老大，还不高了他？干嘛呀？打打杀杀的，就不能和平相处吗？我叫10箱，你还要跟吗？还有谁要跟吗？我很公平公正的。愣着干嘛？还不宣布？好，恭喜3号楼老大喜得美女牌品。不要，我还没给水，可不能吃霸王餐。我嘎了2个老大，那他们的物资应该算是我的了吧？这个理解没问题吧？没问题，当然没问题。既然如此，那就从2位老大那边扣吧。今天我心情好，多了的算我请大家喝水。我要是你们啊，赶紧选个老大出来。小白、小婷婷，起来喽，来新人了。这是从哪里找来的啊？在外面散步，顺手就捡回来了。这运气啊，来了真挡不住。孙婷和安白走到叶青衣身边打量着，叶青衣有点害怕，往后靠了靠，感觉他们俩太奇怪了。谢谢你救了我。你之前已经说过了，先带他去洗个澡吧。你们这里能洗澡？当然了，不洗澡岂不是臭臭的？主人会嫌弃的。走吧，我们帮你洗，顺便跟你说说咱们这里的规矩。然而进去没多久，叶青衣就气呼呼地冲了出来。让开，我要出去。你跟他们都是一丘之貉，我看错你了。美女，什么叫你看错我了？你把我看成什么了？英雄吗？你放开我，我要离开这里。我可是花了10箱矿泉水把你拍下的，你跟我说你要走？我不是你们的货物，你也休想得逞。真当我舍不得你这几瓶口粮吗？不要！千钧一发之际，安白下意识地喊道：怎么，你想替他死吗？主人，小白不是这个意思。
小白觉得这位姐姐还有机会，我们一开始不是也很抗拒？现在打死她也太便宜她了，根本不懂得感恩。好像有点道理。这样吧，他就交给你们了。要是过几天还是吵吵闹闹的，不止他要死，你们也要受罚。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唐泽把开导叶青衣的任务交给了孙婷和安柏，于是浴室中就传来了叶青衣的惨叫声。还给我！真是亲密的备注，未来老公子辉先生。还给我！你还给我手机。你的未来老公子辉先生好像很着急，问你怎么样了，怎么不回他消息？你说我要怎么回复呢？看着叶青衣的反应，孙婷美眸一亮，仿佛抓到了把柄。没过多久，浴室门打开，唐泽转头看去，清洗过后的叶青衣果然不同凡响，就是眼神有点空洞。愣着干嘛？还不叫人？主人，过来坐。看着我。哼！我不想重复自己说的话。是你未婚夫打来的？不要接。那怎么行？你未婚夫担心你的安全，我帮你接，你自己说吧。视频电话后，真是恩爱的一对人，让人羡慕不已。你的身体我很喜欢，但是你的眼神我不喜欢。我不需要你喜欢。你好像怕他们比怕我多一些，这是为什么呢？哦，我知道了，他们是不是威胁你，把你的情况告诉你未婚夫？不过我就不会那么做，我只会找到你的未婚夫，然后把他和他的家人全部……我想你懂的，我的手段你见识过。你不是人。我什么时候说过我是人了？我是魔鬼中的魔鬼，而且还是坏坏的那种。以后你是他们剩下的饭菜，如果表现良好的话，还有机会跟他们一样。现在你知道该怎么做了吧？第二天起床后，唐泽发现脑海中的进度条来到了16%。按照这样的速度，一天3%，差不多1个月就能解锁末世大礼包2.0了。你的未婚夫可真关心你。依依，我爸的朋友说，过些天有大降温和大风雪，也要注意保暖。降温？是的，南方地区白天-20度，晚上-40度，北方更冷，大雪千万别去碰，跟那雨水一样。我知道了，会注意的，你别担心。一边的唐泽听着他们的对话也是皱起了眉头。不行，得找机会出去找口粮才是重中之重。过些天我准备离开这个小区。离开这里？那带我们吗？当然带上你们了。可是现在越来越冷了，而且雨和雪都不能碰，要是被风吹进衣服里就会死掉。这些天我已经准备好了一些东西，能抵御住那雨雪。当然，我也不会勉强你们，可以选择留下，我是讲道理的。三女没有任何犹豫，立马表示要跟着唐泽一起走。小白，来，可爱一点，咱们来拍张照。拍完照片，唐泽反手就发了朋友圈，加了一句话：他真的好乖。不出所料，朋友圈果然炸了。唐泽，你小子可以呀，还有如此美女作陪，我这有点物资，想不想要？靠，唐泽你还装上了，速速将美女送来。小唐，作为你以前的领导，告诉你一声，这福你享不起。随后唐泽又去给物资拍了个照，随即发在了朋友圈，马上就有一个以前的领导联系了他。小唐，还记得我吗？肖经理，当然记得。唐泽怎么可能忘记？那时候在华安酒店当门童，肖经理是酒店的大堂经理，有事没事就嘲讽他。就你一个乡巴佬，一辈子打工的命，让你当门童是看得起你，不然扫厕所去。小唐啊，我就知道你是有出息的，可惜那时候你离职太快了，本来要给你一个队长当的。肖经理，我哪当得上队长？你也太看得起我了。小唐，你这话就错了，你是我见过最有前途的年轻人。而唐泽又将沙发旁的叶青衣叫到了身边，把对面的肖经理看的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肖经理找我应该有事吧？就是家里吃的快见底了。肖经理，看你说的，你以前那么照顾我，我理应报答。你先给我个地址，回头天气好点我给你送去。哎呀，那太好了，我就知道我没看错人。另一边，珊瑚小区的高档公寓里，一个年轻女孩身边坐着一个300斤的大胖子，正是唐泽之前当门童时没追到的女孩。本来没追到也没什么，却被他当众狠狠地羞辱了一番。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还没回复你吗？还没有。别急，这种男人一旦得势就会炫耀，尤其是对以前抛弃过他的人，所以他肯定会回复你，也许还想得到你，哈哈。等我弄到了他的物资，那个美女自然会离开他，物资和美女都是我的。我就说吧，这不上钩了吗？曹禺看到唐泽的信息，松了口气，还以为不会搭理自己，直接一点，让他爽。我想你了。另外一边，唐泽看着这女人的消息，不用想就知道她要干嘛，直接把手机给了叶青衣，让她跟曹禺玩。现在知道想我了，以前干嘛去了？看来他对你还有情。对不起，我错了，你还能原谅我吗？简直就是绿茶婊，主人千万不要心软。呵呵，你觉得我会原谅你吗？休想！曹禺看到信息气炸了，一个土狗居然敢跟他这么说。
他越生气就证明越在乎，这你就不懂了吧？继续向他示弱。当年是我愚蠢，都是我的错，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除非你跪下拍个照片给我看看。这土狗居然让我跪下！主人，他跪了。干得不错，把地址搞到手，倒是比当年要听话不少。你把地址给我，有机会我过来看你到底乖不乖。告诉他，珊瑚小区3栋1单元501，洗干净，等我来。你倒是会聊天，居然还叫他洗干净，要不就你去玩吧。啊，不，我是帮主人解气。既然聊得那么起劲，说说你的事情吧。我的事情？什么事情？就是一些个人问题。之前小区都没怎么见过你，或者你和你的未婚夫是怎么认识的？我一直躲在姐夫和姐姐家里，直到那天姐夫被他兄弟背叛，嘎了姐夫和姐姐。三人听后反应不是特别大，这种背叛仿佛都习以为常了，谁又不是这么过来的？那你和你那未婚夫怎么认识的？这个其实也没什么的，我们就是在一次广告合作上认识的。你知道他是富二代，所以追他的吗？怎么可能？那时候他在家里的公司学习，职位比我还低，死皮赖脸的追求我。那你知道他是富二代的时候什么反应？不是有那么一句话吗？你可以装穷，但不能真穷。精辟，开个玩笑，当时还挺生气的，但又有一种开心，反正很矛盾。那现在你是觉得主人好还是未婚夫呢？当然是我未婚夫好了。叶青衣想都没想就脱口而出，安白和孙婷尴尬地看向唐泽，不过唐泽倒是没有生气，只是想用实际行动来表示一下。老大，今晚我们就把3号楼冲了。就是2号楼和5号楼咱们都收拾了，根本不用担心人数问题。那破枪没多少子弹。老大，你想想，那可是义乌的物资，还有3个大美女。听着小弟的话，物资倒没那么香，但一想到3个大美女，那才是自己动力中的动力。准备一下，今天晚上就去干的那个送外卖的，但还是要计划一下。晚上，丁峰将心腹们都集齐，并且承诺抓到人后会送给他们玩些时日，心腹们这才笑着答应下来。峰哥，如今你也是小区老大，什么时候带兄弟们征战天下？征战天下有点夸张，但我们这个区不在话下，到时候你们想要什么美女没有，哪怕明星也有。老大，我要李灵儿行不行？一次就行，谁也可以。我也想李灵儿。你们这些男人说话就不能文明点吗？嫂子，咱们干的可不是什么文明事，还管屁的文明话。这时门口响起了敲门声，其中一个小弟骂骂咧咧的起身去开门。有好吃的也不叫兄弟过来聚聚，真的很让人伤心难过。他怎么来了？我们刚刚密谋干掉他，他就来了，这也太巧了吧？队伍里有叛徒。刚刚想完，一个小弟立马跪了下去。堂哥，你答应给我物资不杀我的。我什么时候答应过你？你记错了吧？今天他能背叛你们，明天就会背叛我，所以我帮你们干掉这个叛徒，不应该谢谢我吗？都还愣着干嘛？干掉他，一起上，不然我们都要死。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都干嘛呢？大早上就哭哭啼啼的，我还没死呢。听到唐泽的声音，安白顿时哇的一声哭得更大声了，真的吓死了。如果唐泽死在了外面，他觉得自己会跳下去，当然不是殉情，只是不想被别人折磨罢了。哎呀，管管他。小白就这样，胆子小。送你的礼物不用谢，我去洗个澡，你们收拾收拾，妆都哭花了，丑死了，小心我统统杀掉。三女一愣，赶紧收拾起来。唐泽只喜欢漂亮的女人，可不喜欢丑女人。浴室里，热水冲在唐泽身上，血渍被冲进下水道。想着一晚上的成绩，唐泽心里就暗爽。一下就冲到了63%的进度，还差一些就要升级了，还是这种来得快啊，就是有点质量堪忧。客厅里，三女已经整理好了妆容，此时都围在礼物盒子旁边。我猜应该是个大蛋糕吧。我们来了这么久都没礼物，你才来多久就有了礼物？可能是因为我是第一次吧。这话太打击人了。孙婷和安白一脸受伤。逗你们的，我们一起吃吧。听到叶青衣愿意分享食物，孙婷和安白很开心，对叶青衣的看法也稍微有点改观。只见叶青衣缓缓将盒子打开，三女原本笑盈盈的脸立马僵住了，安白更是跑到边上的垃圾桶前直接吐了起来。孙婷原本还只是有点想吐，但是听到安白这个呕吐的声音，终于也是忍不住了。反而叶青衣没有任何反应，看着礼物盒里的大西瓜。这是谁啊？主人也真是的，怎么送你这个？这就是那个嘎我姐姐和姐夫的人，主人对你真好。礼物看到了吗？喜欢吗？谢谢你。刚好碰见他们在一起，说是你姐夫的好兄弟，我就直接宰了。那他的妻女呢？都死了。主人，怎么出去了一夜啊？嘎了点人，以后你们也没必要一直待在屋子里，能在小区车库里走走了。我可不敢乱走，会被抓的。没事，现在整个小区就只剩下我们4个人了。我先去睡觉了。我们出去看一下吧。万一是开玩笑呢？
他不会拿我们的命开玩笑的。三女壮着胆子来到4号楼，血腥味充斥着整个过道，男人的尸体躺在地上。当走进屋里，三女倒吸一口凉气，屋子里满地都是尸体，还有一个干瘪的女尸趴在餐桌上，瞪大着眼睛，满是惊恐之色。这么多人都是他嘎的吗？他应该是某个大师的弟子吧，送外卖只是为了隐藏身份。这个女人怎么会变成这样？她全身的血好像都被吸走了，难道是吸血鬼吗？小白，你美剧看多了吧？还吸血鬼？走吧，去别的地方看看。来到下一家，三女同样看见干瘪的女尸，整个小区都是一样，女的都是干瘪的，这可把三女吓得花容失色。现在三女可以确定了，应该就是唐泽干的，再加上一点小推测，因为那时候的自己也差点变成那样，整个人都没光彩。回到屋里，三女宛如行尸走肉，没回过神，觉得唐泽就是一个吸血鬼，而且还是专门吸女的那种。唐泽从屋里出来，看见三女看向自己，露出恐惧的目光，愣了一下。都看到了吧？你难道是吸血鬼吗？原本是打算跟你们和平相处的，但现在不装了，我摊牌，我就是爱德华驻国内第79市分支尼古拉斯国产双林路吸血鬼。真的吸血鬼啊，难怪你能变出食物。对，这恐怕就是吸血鬼的特异功能，电影都是这么演的。这3个女人看着还挺聪明的，但恐怕不多，这都信。算了，那就信吧，傻了吧唧的。所以你们都老实点，不然把你们统统吸干。好了，该吃饭了，饿死了。主人，我能问你一个问题吗？问吧。主人，你怎么只吃肉不喝点血啊？这样会不会营养不良？主人，你都不让我们进房间，是不是你晚上要睡棺材里啊？还有主人，你是不是进化过的，都不怕阳光？对了主人，如果血型不同，吸的时候你会反胃吗？安白就像个好奇宝宝疯狂发问，唐泽嘴角抽搐。你要是再问，我现在就吸你。啊，不要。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主人，雨好像停了。众人来到阳台，发现风停了，雨也停了，不知道是什么时候的事。旁边的叶青衣原本那略微暗淡的目光一下就亮了起来，哪怕是孙婷也是。不过还没等他们开心，就看见小区门外聚集着一群人，而且越来越多。老大，等下看见谢雨红和冯静就给我嘎掉，上次在超市他们弄伤我弟弟。今天的任务很简单，嘎男人抢物资。大男人抢物资。老大，听说这个小区还有美女空姐来着，我上次看见过，老漂亮了。以后我就是这个区的老大，老子要什么有什么，都听见了吗？这些人倒是齐心，不像我们这里。我们要不躲起来吧？昨天还没尽兴，今天正好补上。这个拿着，你们可以用来嘎人，或者给自己一下。我可不想看到自己的口粮被弄脏了。孙婷看着唐泽离去的背影，愣在了原地。他怎么把众生平等给了自己？旁边的叶青衣也是咽了咽口水，脑子有点转不过来。下面的一群人已经进入小区，当看到小区里到处都是尸体，也是停了下来。这个小区还真是乱，怎么死了这么多人？可不是嘛，看看这些女人，留给我耍耍该多好。然而还有几个男人却是躲在后面狂吐。本以为自己小区已经够残忍的了，进了这里才发现自己那边还是太温柔了。老大好像有点安静，我感觉不对劲。慌什么？就算有埋伏又如何？今天不把他们抢了，你们的老婆孩子都得饿死。按照之前分好的行动，速战速决。这鬼天气不知道什么时候又下雨。随后众人分头行动，莫汉带着几人来到了1号楼。然而肉眼可见，楼道里到处都是嘎掉的小可爱。老大，要不咱们回去吧？趴个锤子，咱们这么多人，跟我走。不过到了2楼，楼道里的小可爱却是越来越多，到处都是，触目惊心，就连莫汉都开始紧张起来。老大，这到底发生了什么？好像全都是被什么利刃给宰了。要不咱们走吧，老大，怪邪门的。快去找物资，快去！老大，这个女人。小弟指着地上的女尸，吓得话都说不清了。莫汉走上前一看，也是吓了一跳，这哪里还有女人样，只剩一张皮了，宛如干尸。不久后，去搜寻物资的小弟都跑了回来。老大，所有房间都没有物资了。什么？怎么可能？给我整栋楼都仔细搜一遍，我就不信没有物资。老大，这里的人全死了，女人都成了干尸。我这边也是，没有一个是活的，而且一点物资都没有找到，早就被人给搜刮了。我们肯定来晚了，要不……喂，眼镜，说话！叫兄弟们撤，快撤！莫汉立马在群里大喊，然而小区里时不时就传来几声惨叫声，听得旁边的几人不寒而栗。老大，3号楼有人，把咱们的人全宰了，正朝着2号楼去。几个？对方几个人？只看到1个人，但是我们根本不是对。兄弟们，
才一个人，干掉咱们这么多人可不能就这么算了。估计物资都在他家里，跟我冲，干掉他！兄弟，怎么样？人在哪里？都死了，都死了，全都死了！魔鬼，我要回家，我要回家！哟，还有这么多人赶着来送人头啊！可惜了，要是赶人也能升级就好了。此时已经有小弟开始跑了，之前的气势全没了。还愣着干嘛？你们几个还不跑吗 ？CNM 的，你给老子等着！嘎了我兄弟，下次一定干掉你！放完狠话，莫汉转身就跑。嘿嘿，小可爱们，游戏开始了哦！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老公，你收拾东西干嘛？怎么吓成这样？到底怎么回事？走，快走，这里不能待了。恶魔鬼，他嘎了所有人，他要来了，他马上就要上来了。看着已经神志不清的老公，女人也不知道该怎么办。突然，她转头看向窗外，老公，又下雨了。完了，全完了，这下谁都走不掉了。楼下，唐泽刚刚进楼，直接来到101室门口。他整理了一下仪容仪表，然后带着微笑敲了敲门。101号的业主，请开下门，你们的外卖来喽。屋内是一家3口，男子就是刚刚逃回来的小弟之一，此时死死捂住儿子的嘴巴，恐惧已经将男人的心占满，丝毫没有发现他的大手将儿子的口鼻都捂住了，而且格外用力，儿子的脸色都变了，他却还浑然不知。砰的一声，防盗门直接被唐泽一脚踹开。知道吗？我最讨厌送外卖那些不开门的，知不知道我很赶时间啊？哟，兄弟，你可以啊，要不你看看你儿子还有没有气，我等你。这个世道就是这样，你抢我，我抢你，不是你嘎我，就是我嘎你，倒霉的是你比我弱。102的业主，请开下门，你们的外卖来喽。唐泽的话犹如催命符，回荡在楼道里，天色渐渐暗了下来，小区里的惨叫声没有停止过。莫汉蹲在地上瑟瑟发抖，老公快想想办法啊！你们这么多人，怎么连个送外卖的都解决不了？我之前就说别出去抢小区，会被报复的，你们为什么不听？听着耳边妻子叽叽喳喳的指责声，莫汉也不知道说什么，谁知道这个送外卖的这么厉害？莫老大，你的外卖来喽，你真的不开门拿一下吗？门口唐泽的声音传进了耳朵，莫汉恍惚了一下，看着身边的半瓶水，目光突然变得坚定了起来。想嘎我，那就同归于尽吧。唐泽当然没指望莫汉能开门，直接破门进屋。你个臭送外卖的，让你再嚣张，这下完蛋了吧？唐泽站在原地，有点蒙圈，万万没想到，居然有人要用水泼死自己，他脑子是不是有大病？而一旁，因为被瓶子里的水溅到了手，莫汉呼吸逐渐变得急促，慢慢倒了下去。但他发现眼前的唐泽却一点事没有。为什么你会没事？为什么会这样？你泼的是雨水。唐泽大惊，表情立马变了，自己居然大意了。不对，他都毒发了，为什么我什么事没有？难道时间没到？不应该啊。等了一会儿，还是没什么感觉。印象中，淋雨之人5秒内就会抽搐痛苦，10秒就嘎了。难道是强化身体吗？连这种病毒也能抵抗？唐泽来到阳台，缓缓地将手伸了出去，雨水落在手上，什么事都没有。没想到这强化身体能抵抗这毒雨，早知道应该早点出来的。哎，损失了不少优质口粮。另外一边，三女看着窗外下个不停的毒雨都没怎么说话，也许都是在想着各自的事情。他还会回来吗？你希望他回来吗？安白顿了顿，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不回来的话，这里的物资也能吃很久，但一方面又希望唐泽能回来，因为安全感。还是希望他能平安回来吧。你呢？叶青衣也点了点头，感觉自己只要说一个不，肯定就会被孙婷赏一颗花生米。叶青衣猜的没错，只要回答错误，孙婷会毫不犹豫的开枪，因为这样能少一个人吃物资，就算唐泽回来也有理由。子辉，怎么了？看上去这么紧张。没什么，刚刚雨停了，结果没多久又下了，还以为能出去了，好可惜。你那边停雨了，我这边没有啊。叶青衣哦了一声，江子辉能感觉到未婚妻最近有点怪怪的，以前都很依赖自己，最近却没有了，甚至都没有问自己这边的情况。依依，再坚持一下，我爸准备组建队伍。什么队伍？就是将我们这边打造成安全区，有保安，有搜寻队、医疗队等等。那你们那边有枪吗？我爸公司安保部门有几把手枪，等雨停就去取。如果可以的话，最好去衙门枪械库看看。江子辉吓了一跳，未婚妻居然能如此坦然地说出这种话。电影上不都这样吗？笨蛋，那是电影，雨停了，叔叔们还不都回去拿枪，你还去抢啊？但那天是凌晨下的雨，都下班在家，而现在待在家活着的还能剩多少？江子辉感觉都有点不认识对面的未婚妻了。不管怎么样，等着我，我会来接你，我发誓。叶青衣笑着嗯了一声，挂了视频。只是现在看未婚夫居然心里没有以前那般喜悦和依赖了，自己到底怎么了？甚至他说发誓之时，心里居然觉得好笑，而不是感动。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
接上集，叶青衣刚挂了视频，手机又响了起来，看到名字，她立马接听。小姨，我刚刚给爸妈打电话都没接，你们在一起吗？叶青衣顿了一下，露出安稳的笑容。姐夫和姐姐在刚子家谈事情，别担心，估计手机没带。这样啊，吓死我了。月月，你这几天怎么了？都关机了。电闸出了状况，今天才弄好的，但我怀疑有人故意弄坏，不想让我们联系外面。最近发生什么事了吗？还有吃的吗？吃的比以前少了很多，我还看见有女生跟老师走了，第二天那女生就分到不少吃的。小姨，你别担心，我才不会去，死都不会去的，别告诉我爸妈，免得他们担心。叶青衣点了点头，根本不知道该怎么跟月月说姐姐姐夫的事情。结束通话，叶青衣才松了口气。你外甥女那边也快乱了，主人不是说要带我们离开吗？别做梦了，他才不会为了你去救人。我外甥女很漂亮。叶青衣说完还翻出照片给两女看。原来她是你外甥女啊，你可真是个好小姨。咱们这看似安全，但某种意义上也不安全。一个总好过一群，跟着他至少能活，月月不能死。你现在倒是看开了，那你未婚夫怎么办？你要抛弃他吗？这个问题太犀利了，仿佛在问你要完成亲姐最后的嘱托，还是选择去未婚夫家。而一旁的孙婷突然坏笑起来。你们俩以后不会尴尬吗？我倒是挺期待的。两个变态。一夜过去，天渐渐亮了，唐泽也终于刷满了经验。还以为会很快刷满，没想到最后的10%花了一夜。恭喜宿主解锁末世大礼包 2.0， 物资 2.0 已接收，高级强化身体已接收，武器装备 2.0 已接收，念力4已激活。备注：意念提取物品，提取末世大礼包 3.0 需要升级能量槽。高级强化身体吗？唐泽已经迫不及待想测试一下强到什么程度，想着要不就给自己一下试试。还是算了，我怕疼。唐泽用意念查看了一下，物资 2.0 版本多了一些防护服、改装车辆，还有一些医用品。而在武器装备 2.0 版本里面，唐泽终于是看见不少新增武器，比如手雷、火箭筒、反坦克地雷、标枪、毒刺等等单兵作战装备。不过我还是更喜欢用冷兵器，可惜没有飞机大炮这些，如果来一发东风就爽歪歪了。最后就是重头戏，新解锁的念力师，居然是能控制物品的一种能力。唐泽看向一旁的杯子，紧紧盯着，然而对方纹丝不动。你好歹也给我一张说明书啊，别老是让我自己研究，难道我要它飞起来就能飞起来吗？随着脑海这么一想，杯子居然真的漂浮到了空中，而且可以随意操纵，速度丝毫不比子弹慢。有意思啊，我这个魔鬼简直越来越变态了，这让那些普通人怎么活呀？不过随后唐泽就发现了，如果目标太远或者太重，操纵一次马上就会感觉头晕目眩的。可能是我的实力太弱了，不过这种能力可以留作自己的杀手锏，关键时候用比较好。随后唐泽将小区的所有物资全部没收后就准备回去。虽然我不缺物资，但也不会将物资留给别人，想让我唐泽当好人，这辈子都不可能。身后的小区被清空，看着之前被他操纵掀翻在地的小车，唐泽一刀劈下，只见整辆车直接一分为二。我这真的是强的令人发指啊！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唐泽清理完身上的雨水，回到家里，听到开门声，孙婷立马举枪对准门口。我别开枪，我投降。唐泽笑了笑，这一枪要是真开了，恐怕那颗花生米会拐个弯飞向孙婷。吓死我了，我还以为是谁。下次记得把保险打开。孙婷一头雾水，这玩意没玩过呀。还给你，自己留着吧。孙婷惊呆了，叶青衣和安白也目瞪口呆，紧接着更加目瞪口呆的事情出现，唐泽又掏出2把手枪给安白和孙婷。等一下，你们都练练枪法，饿死我了，嘎了一宿。说着，唐泽转过身，拿出吃的，背对着3女开始吃东西。3个女人握着手枪，对他们来说，这是绝佳的机会，只要打开保险，朝着唐泽的后脑勺一下，他们就自由了。哼，我倒要看看你们有没有那个胆子。一时间，客厅里安静的有点恐怖，让人窒息。看着唐泽的背影，安白没有任何反应，孙婷皱着眉头也没什么反应，而叶青衣却缓缓抬起了手臂，只是这个弧度不是很大。嘎了他，我真的能出去吗？安白胆子小，不敢开枪，但是孙挺一定会打死我。唐泽现在在他心里就是食物和生命，嘎了唐泽就是断他生路。想到这，叶青衣还是垂下了手臂，也许这就是自己的命。本以为你会开枪，却让我失望了，终究也是一个普通女人罢了。吃完东西，唐泽开始让3女在家练习枪法。屁股别翘这么高，想打人家屁屁就说嘛，人家屁屁本来就这么翘啊。刚刚你太熟了。叶青衣吓得扣动扳机，砰的一声，手枪掉落在地。你怎么比小白还胆小，让我有点失望啊。我不会再让你失望了。那就看你表现了，你们好好练，我去补个觉。
等唐泽离开，叶青衣直接吓得瘫坐在地上。他居然看见我抬手了，怎么可能？而且是准备嘎了我吗？他既然能将枪给我们，说明他已经不怕这个东西了。你怎么只长脸蛋不长脑子啊？听着孙婷的话，叶青衣恍然大悟，连着几天的训练，包括手臂的力量练习，三女的射击水平飙升。毕竟唐泽给他们准备了好几箱花生米供他们挥霍。孙婷现在感觉自己特别帅，开枪一气呵成，准心也不错。主人，你有没有狙击枪啊？你喜欢那玩意儿吗？我平常休息就喜欢打 CSGO， 狙击枪老狠了。唐泽直接拿出一把 AWM 扔给安白，三女表示，就算唐泽从裤兜里掏出火箭筒，他们也不会惊讶，毕竟习惯了。安白双眼放光，趴在地上就玩了起来。唐泽拿着望远镜在一旁观察目标。11点钟方向，地上穿红衣服的大西瓜。收到。哼着一声，大西瓜直接炸开，太近了。看把你牛的。唐泽继续找着目标，忽然一个窗口引起了他的注意。小白，2点方向，大概700米，8楼中间窗户。你的目标是那个男人。安白朝目标看去，只见一个女人双手摁在窗户上，似乎很痛苦。后面的男人带着疯狂的笑容。安白嗯了一声，瞄准男人的大西瓜。这一刻他一点都不害怕，哼的一声。可惜了，还需要多多练习啊。孙婷立马拿过望远镜看去，确实打中了，不过却是那女人的脑袋瓜。没事，小白，你也是帮他解脱了。安白脸色有点不好，愧疚不已。小白，就算你把那个男的嘎掉，还有其他男的，别多想了。但是这是我的失误。知道自己菜就多练，这可把安白那不服输的劲给整出来了。作为女孩，没少在打游戏时被人家吐槽，尤其是那句菜就多练。接下来的3天里，安白开始疯狂的练习。一开始800米距离，渐渐的越来越远，嘎的全是男的，有时候还会把自己吓一跳，差点就打到那只可爱的猫猫了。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经过一段时间的训练，加上天气有所好转，风停了，雨也小了很多。唐泽决定带着三女离开小区。主人，我们走路出去吗？你看我像是会走路的人吗？唐泽带着三女来到一辆改装车前，这是物资 2.0 里面的车子，轮胎不是橡胶的，唐泽也搞不清是什么材料，反正他试过，不会被外面毒雨腐蚀。给，这是防护服，不想死就别忘记穿上，我可不想辛辛苦苦把你们培养出来，刚出门就挂了。上车后，唐泽让叶青衣开车。主人，我们先去哪里？去银花路德海小区。车子一路前行，马路上冷冷清清，除了尸体还是尸体，都已经被腐蚀的面目全非。开车的叶青衣根本就不避开，直接压过去，颠的唐泽几人都有些无语。你这是没开过车吗？太颠了，怎么当的司机？啊，对不起，我懒得躲地上那些了。你们快看，衙门那边干了好多人啊，估计是几帮人都想着去衙门拿枪，互相打起来了吧？走，开过去看看。你们去吧，就当是实战，我守车。唐泽的话让三女心中一颤，这可是衙门啊，万一里面躲着拿枪的，恐怕就完了。但他们又不能违背唐泽的意思，只能硬着头皮下车。三女进入衙门，缓慢前进。孙婷和叶青衣都显得很紧张，反而是胆小的安白格外兴奋。搜索了一路，并没有发现人，地上全是嘎掉的小可爱，其中几个还穿着制服。没过多久，三女找到了枪械库，进去一看，早已经被搬空。防护服有一键消毒的功能，打开后雨水被蒸发。做完这些，回到车上。怎么样？有什么发现？里面没有人，但发生过枪战，嘎了不少人，没有发现枪支弹药，应该是被带走了。就算带走，估计也没剩多少子弹了。无所谓，走吧。能冲进衙门里抢枪，这也是一群亡命之徒。高档小区的精英可不会冒这个险，很可能是社会上的大哥组织的。你的意思是，这些人很可能藏在酒吧、KTV 这些娱乐场所里？凌晨的时候，也只有这些场所是开门的。还真是3个女诸葛，都能推测出大概的凶手了。得到唐泽的肯定，三女都有些得意。走吧，我得先去把自己的事情做了。叶青衣发动车子朝着目的地开去。你们在这里等着，我去就来。唐泽离开后，车里显得有些安静。安白把玩着突击步枪，对枪械好像十分着迷。叶青衣紧紧握着方向盘，也不知道在想什么。你最好想清楚了，如果敢开走，我们3个肯定全都完蛋。以他的性格，不可能没留后手。放心吧，我不会开走。你外甥女的事情找个机会说一下，也许他会去的。谢谢。另外一边，唐泽很快根据地址到了地方，他敲了敲门，房门很快被打开。唐泽，你真的来了，太好了，带吃的了吗？他看向唐泽双手，你怎么没带吃的？不是让你带吃的吗？想起这家伙以前在火锅店克扣自己和其他员工工资装进自己腰包，还有那刻薄的样子，唐泽笑道：对，就是这副嘴脸，还是那熟悉的感觉。
回到外面，看见车子没开走，唐泽笑了笑，居然都这么乖。可是你们这样，车里的炸弹不是白装了吗？哎，可惜了。接下来，唐泽按照名单和地址一个一个的找上门。我已经打过电话了，说我们今天下午就到。听说住在珊瑚小区的都是有钱人，想必美女应该不会太少吧？走吧，把这最后一个解决掉，也算是跟以前的自己做个交代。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珊瑚小区，此时毕坚和曹瑜正在商量怎么拿下唐泽，要让他把物资全部交出来。难道我们要离开这里吗？怎么，你还舍不得这好房子了？哼，要不是看你还有点用，早把你丢出去了，浪费我这么多物资。等下他来了，你就把这瓶水给他喝，只要能喝一口就够了。曹瑜点了点头，不敢反抗。这唐泽也真是个蠢货，为了跟你炫耀，居然跑这么远来找你。主任，前面加油站有人。那咱们就去加个油。疯子哥，有车过来了。疯子哥，你看他们车轮居然没被雨水腐蚀。疯子哥，等下全嘎了还是？看样子应该有些本事，有本事的人自然得留着，对霍总有帮助。兄弟们都打起精神，看到我们在这还敢来，也不是善茬，都注意点，观察一下再下手，别把计划搞乱了。是，疯子哥。当一行人看到下车的叶青衣时，都愣了一下，居然是个大美女人。等看到后面的孙婷和安白后，更是惊得下巴都快掉地上了。疯子哥，极品，3个极品啊！先看看合适了就把女人抓起来先送回去，霍总一定会好好赏我们的。真搞不懂，长这么漂亮还在外面乱逛，这几个女的也真够傻的。随后唐泽也下了车，这瞬间就引起了疯子等人的注意。疯子哥怎么搞？先探探底，能有自信带着3个极品出来，想必有2把刷子。疯子哥，你是不是太谨慎了？就一个男人，3个男们怕什么？你是老大还我是老大？唐泽带着3女走上前，你们俩去屋里看看。兄弟，哪里的？关你屁事。我们是霍总的人，后面那个是我们老大疯子哥，你过去打个招呼吧。忽然冒出来的什么霍总让唐泽顿了一下，看向后面，带着真诚的笑容走去。疯子哥，久仰大名啊！兄弟，这是准备去哪里？也没什么打算，到处瞎逛逛。就只有你一个人吗？我那小区已经杀疯了，谁留着等死啊？可不是嘛，现在的人都虚伪的很，哪像我们讲义气，有难同当，有福同享。这么听来，疯子哥你那边的环境不错呀。确实，黄都会所听过吧？我们的老板霍总有大把的物资，只要有本事的人很乐意接收。我看兄弟你也不错，要不要加入我们？听过，以前送外卖的时候倒是去过几次，里面的小姐姐很漂亮，就是有点贵，消费不起。要不这样，你给我个微信，我办完事去看看。唐泽这话倒是真的，但落在疯子耳中就不一样了。兄弟，这是要去哪里忙？去拜访一下老朋友。你们呢？这么多人准备去哪里？没搜到物资吗？兄弟，这世道你心里应该清楚，我好好跟你说话，你也好好说话，不然搞得大家都很为难。我怎么没有好好说话？你这人很奇怪啊。唐泽一脸迷茫，那无辜的样子看得旁边的孙婷都快忍不住笑出声了。小子，你这是敬酒不吃吃罚酒。你要是这么搞，那我也很为难啊。站在旁边的小弟正准备上前，只听一道惊呼从屋子里传来，一个男人裤子都没来得及穿就朝外面跑来，仿佛看见鬼似的。周围的人见状都笑了起来。于哥，你咋裤子都不穿好？兄弟们可不好这口。这于哥一脸委屈，正在里面办事，突然就看见2个枪口指着自己，下意识就跑了出来。小弟们被这突如其来的枪声吓得都愣在了原地，然后齐刷刷的看向唐泽。我就说很为难吧，你不信？现在好了，我家的猫猫们发飙了，我可管不了他们。听到唐泽的话，聪明的3女知道该怎么做，但觉得一点挑战都没有，他们手里的武器都太原始了。大哥，要不我给你个微？哎呀，你这是干嘛？人家给我微信而已，你就抱人家头？对不起吗？你跟我说对不起干嘛？跟人家说去。对不起，我不应该抱你头。小婷婷，你把他脸都打烂了，等下怎么扫脸打开手机啊？疯子哥手机是指纹解锁。谢谢你。不客气，不客气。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周围的小弟都被几女的操作吓疯了，甚至有2个不顾一切的往毒雨中跑去。安白和叶青衣直接抬手砰砰几枪，瞬间解决。姐姐好枪法。没有，运气好罢了。剩下的小弟直接跪了，这哪里是人啊，都是魔鬼。霍总跟他们比起来，简直像个乖宝宝。你说你们也真是的，我就是想要个微信而已，非得火拼。现在好了吧？嘎了这么多人。几个小弟看着唐泽那人畜无害的样子，心里暗骂他无耻，简直太不要脸了。都说说吧，你们这是准备去哪里抢物资？大哥，我们是准备去珊瑚小区。你们这些人要去抢珊瑚小区吗？不是抢，是给教训，顺便探探虚实。
你这样子说话，我有点听不懂啊。你来说。小弟看着身边倒下的小可爱，都吓尿了，一把鼻涕一把泪，根本一句话都说不出来。别紧张，别像他们两个就行。我们霍总跟珊瑚小区的习总有交易，霍总提供水，习总用市场价的100倍购买，但这2天习总的不动产都抵押给了霍总，霍总就让他出年轻男人和女人，习总不愿意，就派我们去闹事，嘎到他们几个人给点教训。唐泽四人听后都愣了一下，现在用钱还能买到物资，看来他们还在期盼着恢复到以前。你说的习总是不是康威地产的习总？对，就是他。你认识他吗？宴会上见过一次，那珊瑚小区也是他的楼盘。我好像也听头等舱的老板谈起过他，华安市什么房产女王习总，还是一个慈善家。对，就是这个。让你说话了吗？最后一个小弟突然全身颤抖，双目圆睁，倒在地上抽了2下就没了。这难道是被吓死了吗？应该是吧。好吓人啊！你们说的习总漂亮不？漂亮。跟你一样吗？身材比我还要好。好吧，他那么大老板多大年纪了？好像36、7吧，肯定不到40。这么老啊？算了吧。人家保养得很好，我见过，看起来也就27、8的模样。你就吹吧。真的，没骗你。不信，除非你把人带来。安白和孙婷在一旁偷笑，发现这才是真的唐泽吧，有一点点幽默。其实觉得唐泽还挺帅，以前怎么就没女朋友呢？估计还是因为穷吧。随后唐泽几人拿上疯子的手机准备开车离开，就在他们准备上车的时候，屋内跑出来一个女人，就是之前安白他们在里面救的那个。你们等一下。怎么了？还有事吗？能不能带我走啊？求求你们了，这些人故意留着我，每次都来，我不想留在这里，求你们带我一起走，发发善心，我做牛做马报答你们。不好意思啊，美女，我们的车坐不下了。大哥，求你们了，让我挤一下吧。哎，也怪可怜的，让他解脱吧，免得之后再受辱。三女心中一颤，救了他还要嘎他吗？看着地上的女人，叶青衣缓缓掏出了手枪。对不起，我走就是了。说完，女人转身就跑。然而叶青衣还是扣动了扳机。安白低着头，心情有些失落。这就是师导，他只会受尽折磨而死，不如给他一个痛快。这么多天了，你们应该也懂了。不过有句话唐泽没说，就是想上车也行，但起码也要有他们这样的标准。上车后，唐泽翻看了一下疯子的手机聊天记录，发现这霍总还真有点实力。你们说这几个人没有回复消息，那霍总会不会认为被珊瑚小区的人干掉了？以那个霍总的手段，下次应该就不是恐吓了，而是直接召集小弟攻陷珊瑚小区。那我们得先行动起来才是。还没攻陷的小区里面美女应该不少吧？肯定比我们小区多。孙婷此时心里有点担心，如果有新人加入，会不会影响到自己？看着玩枪的小白，一点心机都没有。开车的叶青衣甚至还有着脱离的幻想。他们这3个说团结有一点，但是明显不多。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哪位？听到敲门声，毕坚和曹玉意识到应该是唐泽来了，毕坚立马躲了起来。唐泽进屋后，看到了这个很多年前也算不上前女友的女人。唐泽，好久不见。我既然来了，你还不开始？曹玉听后一愣，他知道唐泽的意思，就是没想到这么直接。正要说话的时候，唐泽突然上前一把掐住了他的脖子，一股窒息感涌上心头。放开我！我这不是如你所愿吗？直接进入主题。唐泽露出魔鬼一般的笑容，直接就朝着卧室走去，因为感觉到卧室里有人躲着。就凭你的收入能在这里买上房子，哼，给人当3了吧？还想联合起来坑我，真把我当傻子玩呢。不要，我们好好聊聊，等下。没事，咱们边干正事边聊也一样。放开我，唐泽，你这个禽兽！唐泽直接将曹玉按在了衣柜上，因为他感觉到人就躲在衣柜里。你这个臭屌丝，我不会放过你的。哦，是吗？那你要怎么不放过我这个臭屌丝？感受到强烈的窒息感，曹玉不再骂人，终于开始求饶。不要，不要杀我，我要死了，求你放了我。毕坚，你还不快出来救我！曹玉用手拼命敲打着衣柜，衣柜里的毕坚根本不敢吱声。没想到这个唐泽如此残暴，这不符合外卖员的人设啊！还有，你这个臭女人叫什么叫？会把老子暴露的。喂，里面那个好歹也是你的女人，确定不出来救一下吗？你看，是她不出来救你，到阎王面前你得报她的名字。咔嚓一声，那声音连躲在里面的毕坚都听得清晰无比，吓得他再也忍不住了，从衣柜里跳了出来。我怎么感觉你有点眼熟？Bill，年终大会见过，你好像是酒店的经理吧？唐泽，你别过来，你再往前我就叫人了。呵呵，我好害怕呀！看你这么胖，送你下去减减肥吧。不用谢。见唐泽回来，安白好奇地问道：“主人，你给了他什么惩罚？”没什么，就是徒手捏断了他的脖子。说着，唐泽一把掐住了安白的玉颈，微微用力。就像这样，
安白一点都不害怕，甚至一脸享受。那也太便宜他了，要是我，得狠狠折磨一番。折磨的生不如死。哎，我怎么跟一些变态在一起啊？都学坏了。皇都会所，一个中年人正在大发雷霆，因为已经联系不到疯子等人。西祖，我只是派人跟你聊聊，你就把他们干了，不合适吧？霍总，你在说什么？我不是很懂。还跟老子装，这件事你不给我一个交代，你们就等死。对面的席梦一听也是来了火气。霍万年，嘴巴给我放干净点，别以为我席梦怕你。行了，就等你这句话，你们小区等死吧。老婆，别生气，是不是跟霍总闹不愉快了？哼！其实我觉得跟霍总合作并不是坏事，他有水，你虽然有食品仓库，但毕竟水源更稀缺。他那些条件是人提出来的吗？定时给他送女人，还要男人给他们当打手，我席梦什么时候跟恶势力低过头？老婆，你要知道今非昔比了，今天你让几个陌生人进来，还发物资，已经有人向我表达了意见。是谁？你跟我说。哎呀，你就别管是谁了，现在物资那么紧缺，你就别发善心了，到时候下面的人都要反了。哼，我看谁敢。傅奇看着执念一般的老婆也不再多说，转身回了房间，终于体会到那恐怖的慈悲心肠。另外一边，霍万年拨通了另一个电话。钱总，不知道我的礼物收到了没有？这几个很不错，我很喜欢。我这边还有，等你玩腻了再给你送去。好，还是霍总懂我呀。钱总，上次的事情怎么样了？霍总，现在枪可不好搞啊，总局那边值班的宁愿把子弹全毁了都不交出来。上次你不是说能在武装那边搞到枪吗？呵呵，武装门口已经躺了一堆，他们宁愿饿死在里面也不跟我交易啊，老弟。霍万年气的心里大骂，把几个漂亮的都送过去了，居然一把枪都不给，等搞到枪，第一个就把这姓钱的给崩了。钱总，我是打算把珊瑚小区给搞了，你只要给我枪，事成之后我把席梦给你。此话当真？我能骗钱总你吗？谅你也不敢。这样吧，我把押运公司的喷子给你一把，外加5颗子弹。钱总，5颗子弹是不是少了点？少什么少？现在的枪就是震慑作用，谁还会去赌你枪里有没有子弹？开一枪就全部吓住了。那就多谢钱总了，等下我派人去您那一趟，记得带2个美女过来。没问题，一定给钱总你挑最好的。挂了电话，霍万年自己都被整笑了。一把喷子加5颗子弹就想换席梦，老子给你屁吃要不要？等我把珊瑚小区拿下，收编了那里的男人，到时候我倒要看看，是你钱中人的子弹多还是我的人多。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小白，一会进去后人家问起来，你就当我女朋友。真的吗？太好了，主人，下次也让我当女朋友好不好？行，大家轮流来。话虽如此，不过唐泽心里清楚，以前送外卖的时候可没见哪个女的这么积极。小一，咱们打个赌怎么样？打什么赌？我知道你有一个侄女被困在学校里，要是你赢了，我们就去。叶青衣目光顿时一喜，赶紧点头。别那么急着点头，被我救的后果你是知道的。我知道。另外你也别高兴的那么早，要是我赢的话，我们就去赶你未婚夫全家，你敢赌吗？坐在边上的孙婷和安白都愣住了，这就是在让叶青衣做抉择。看来唐泽始终没对叶青衣放下警惕。我不会输。很好，我就欣赏你这股劲。你们说说，我们应该赌点什么好呢？不如我们就用那位席总来打赌怎么样？还是我家小白乖巧懂事？你们就赌这位席总最后会不会跑，但是主人你不能威胁人家。呵呵，有意思，女士优先。叶青衣低着头，心跳加速，呼吸急促，脑子都已经乱了。席总是个聪明人，他应该也会意识到跟在唐泽身边的好处。我赌他不会跑。那我就赌他会跑，你们2个作证。当然了，你们俩这次可以给他提供一点帮助，免得说我欺负人。孙婷和叶青衣突然对视了一眼，发现有些不对劲。小白呀，你这出的什么题目？他们想要赢赌约，那就要把那席总双手奉上。唐泽甚至什么都不要做，自己3个就帮他追到手了。而安白在那笑着把玩手里的步枪，他真的是傻白甜吗？显然不是。对于怎么哄唐泽开心，他心里有着自己的一套方法。随后，唐泽几人换了一辆轮胎被腐蚀过的车子，开进了珊瑚小区。这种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习总说快了，再坚持1个月就会回到以前的生活，大家再坚持。习总给我们开了10倍的工资，等灾难过后，咱们还会拥有珊瑚集团的股份，那可是上千万。说话的叫罗军，珊瑚小区安保部的部长，对习总那是忠心耿耿。一听到这个数字，大家的目光发亮，不只是席梦，住在这里的其他一些老板也许下了高额的报酬。刘哥，有车子闯进来了。众人闻声立马紧张了起来，盯着唐泽他们的车子，没有一个敢上前查看。等看到唐泽4人下车，这才松了口气。大家放心，应该不是霍总的那些人。放松下来后，这些人很快被安白3女吸引。兄弟，你们这是什么情况？我们那小区都杀疯了，没办法，为了他们我只能冒风险逃出来了。这是我女朋友小白，这
这是她闺蜜孙婷，这是我女朋友的邻居叶青衣。大哥你好，大哥们好，打扰你们了。而叶青衣恢复了高冷范，没有说话。不过对面的几个男人虽然表面没说什么，不过心里却有点不爽。装什么呢？兄弟你可真猛，带着3个女人就这么跑出来，够爷们。就在这时，后面走过来一男一女。唐泽看到走在前面的女人，目光也是一亮。想来这个应该就是那席梦席总了，不错，身材确实比小一还好。席总就是他们刚刚闯了进来。您是席总，你认识我吗？我们在云海市见过，一个酒会上，我是江子辉的未婚妻。难怪我看你有点眼熟，原来是江总的孙媳。真不好意思，席总，我们也没办法。我原本在我姐姐家，但小区暴乱，要不是唐泽，我们都跑不出来了。席梦看向唐泽，唐泽一副憨憨的模样，简直就是社会良好青年。都是我女朋友的朋友，也就顺道的事。不过席梦还是谨慎地对唐泽和另外2女的身份进行了确认，确认无误后，才把他们4人带到了一套大房子里。这里的业主在国外，一直空着，你们就先住吧，但不要弄坏了家居。唐泽老实的点了点头。唐泽，既然来了，所有人都会有自己的工作。席总放心，我懂的。对于唐泽的态度，席梦还是很满意的。随后让人留下了一些物资，就带人离开了。你们先休息，我去拜访一下老朋友。主人不带我们去炫耀一下吗？我像是那种喜欢炫耀的人吗？说完，唐泽就离开了。安白倒是一阵失落，因为好想嘎人啊。3女最近的心态都已经出现了变化，如今要说正常的，可能反而是孙婷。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你们谁来给我擦1次车？我给1万块。老板，我来。我来，别跟我抢。几个男人争先恐后的涌去，甚至还吵了起来。天哪，在这里钱居然还有用，还以为早就用不掉了。他们都认为这灾难只是暂时的。擦1次车就给1万，我都想去了。小白跟着一起哦。兄弟你来了。对了，席总把这么多人都叫过来是干嘛？席总是准备给大家打打气，也让大家别待在家里，出来走走，交流一下，舒缓心情。这样啊。席总是个好人，希望这次危机能快点过去，不然大家都要撑不住了。那边那个靓女是谁？唐泽注意到远处有个女人，长得倒算精致，短裙加白衬衫，还打了个小领带，很职业的套装。而罗军却有些诧异，这女朋友就在边上，怎么还问别的女人？她叫冯萌萌，是席总的秘书。秘书都能住这么好的小区吗？她不住这里，那天晚上正好在席总家汇报工作到很晚，就没能回去。唐泽哦了一声，虽然下来的人越来越多，但唐泽也没发现有什么极品，像冯萌萌那种都只有1个，更别说席总那样的极品了。不对啊，这富人区的美女这么少的吗？说好的明星校花呢？席总旁边的男人是谁啊？那是席总的老公夫妻。嘿嘿，原来有老公了呀。各位业主们都到齐了吗？席总，老毕没来，打电话叫他下来，一点时间观念都没有。因为没人接电话，席梦又派人去毕坚家叫他。如果这次有人不来，那很快就会有第2、第3个，这是他作为小区的掌控者绝对不允许的。席总不好了，毕坚死了。死了？怎么死的？被杀了？毕坚和他那群人死在床上，那女的被掐断了脖子，毕坚好像是猝死的。这话一出，众人唏嘘不已。那胖子玩自己把自己玩死了吧？前面的席梦倒是松了一口气，只要不是被别人嘎的就行，那就不会乱。随后席梦开始他的演讲，把大家的情绪逐渐稳定了下来。看来他就是用这种办法把控着小区没有暴乱。下个月要是没救援，真不知道他怎么收场。等不到下个月，只是在稳住这些人而已。就在这时，罗军身上的对讲机响了起来。柳哥，不好了，有车子冲进去了。大家快散开，都散开，有车子冲进来了。正在大家疑惑地看向罗军时，车子已经撞开了挡在入口的几辆破车，进到了车库里，然后在里面横冲直撞，众人吓得四处逃窜，甚至有几个直接被撞倒在地。老婆，你还愣着干什么？快走啊！这种时候我怎么能走？要走你走，大家都不要慌，拿起武器反抗，不要跑啊！随后20多个年轻力壮的男人拿着武器下了车。席总、霍总，那我们给你问好，弟兄们，杀！除了席梦一个不留。嘎人了，快跑啊！所谓的上流精英人士遇到地痞流氓，直接吓尿了，眨眼的时间就有好几个倒地不起。兄弟们，跟我上！然而周围的人全被震慑住了，有点不知所措。你们都先回去吧，别在这时候开枪，我留下来玩玩。已经起了杀心的三女只能恋恋不舍地转身离去。兄弟，你快走！罗军对着唐泽说完，就拿着刀冲了上去。几个手下见状也跟着一起冲。你们跑什么？人家才多少人，我们有这么多人，都别跑啊！然而席梦根本拦不住这些逃命的精英人士，只能看向厮杀的罗军。罗军，组织人手把他们都给我干了！席总，你快走，这里有我顶着！罗军大喝，然而就这么一分神，身上连中了几刀，
随着罗军倒下，席梦这边的人一下就失去了主心骨，顿时被杀得节节败退。是降临，我获得无限系统。有钱人的小区果然美女多啊！你别过来，求求你放过我！这么对待一个女士，有点不礼貌哦。小弟闻声一愣，回头看去，发什么呆？还不快走！谢谢你，我收费的哦。冯萌萌一愣，不懂唐泽的意思，但也立马跑开离去。唐泽转身看向中间的战场，这么多人居然还让20多个混混占据了上风，哎，果然是社会精英人士。那个不是罗军吗？这就死了呀！本来还觉得你人不错呢，安心去吧，我送他们去见你。兄弟们，把席梦抓起来！老婆，再不走就来不及了。席梦面前只剩下2个忠诚的手下，对面却还有17、18个。之前还觉得加油站疯子那7、8个人来珊瑚小区吓唬有点傻，现在看来是我搞错了，20多个人把几百人吓跑了，这你能信？都是贪生怕死之辈，只能同福不能共难。哎，紧接着唐泽开始了他的表演，他直接来到了席梦等人面前。席总快跑，这里有我顶着，你们2个快带席总离开。唐泽那大义凛然的样子把他们都感染了，哪怕席梦也是。先生大义，席总快走啊，还愣着干嘛？我也是服了，让你走就走啊，唧唧歪歪的，还大意个屁呀！我不会走，我会陪同你们战斗到死。这女人怕是脑子有病吧？然而另外2人却是一愣，其中一个喝道：席总，请善待我的父母妻儿。席总，帮我照顾好我的女朋友。当然了，唐泽自然得收敛收敛，不能太强，也不能表现得太弱，而有了同归于尽的气势，对面的小弟也都虚了起来，尤其是那2个手下，哪怕身中数刀也要拉着一个小弟一起。怎么会这样？霍总不是说他们都是纸糊的，不会激烈反抗的吗？很快席梦这边就只剩下唐泽一人，而对面还有7、8个地上躺着的小可爱，让剩下的小弟也害怕了起来。兄弟们，回去之后霍总发美女，发食物，还有啤酒，跟我一起干掉他。果然，小弟们听后目光渐渐凶狠了起来。老婆，快走啊，挡不住的，再不走真的走不掉了。都说了我不会走，我要你有什么用？要走自己走。席梦有那么傻吗？当然不是，他一直注意着唐泽。那些混混根本就不是唐泽的对手，甚至他身上的血迹都是对方的，一点伤都没有。现在罗军没了，想要继续掌控小区，必须把唐泽握在手里。唐泽，我会陪你一起战斗，你放心，我不会走。2个演技派当场飙戏，看着上前的老婆，旁边的傅奇彻底凌乱。大家跟我一起上，杀！见对方冲来，唐泽只能叹息一声，拿着刀冲了上去。刀光剑影之后，唐泽终于是把对方全部砍翻在地，而唐泽身上一点伤都没有，为了掩而去受伤不是他的风格。大哥别杀我，要不跟我去霍总那边混，霍总那边美女很多，随便大哥你挑。啊，真的吗？唐泽，不要被他的花言巧语给骗了。唐兄弟，不要相信这个女人，她坑了霍总不少货。一派胡言，唐泽别信他。唐哥，真不骗你，霍总那边有大学生、校花，什么样的都有，这女人什么都没办法给你。席梦一听顿时急了，唐泽，我这里也有，嘎了他。不要香。话还没说完，那小弟就被唐泽把西瓜砍了下来，西瓜慢慢滚到席梦脚边，把席梦给吓坏了，哪怕旁边的傅奇也带着恐惧看着唐泽。我当然还是相信席总你说是吧？而席梦看着唐泽这个笑容，突然有一种不寒而栗的感觉。冷静下来后，席梦笑道：小唐，我很看好你，以后跟着我，什么都会有。那就多谢席总了。小兄弟，你这一手的本事是哪里学的？哎，小时候被遗弃在少林门口，所以从小习武。果然外卖小哥没有一个是普通的，老婆这次是捡到宝啦。然而2人都没发现，唐泽嘴角的弧度越来越深。游戏才刚刚开始。是降临，我获得无限系统。老婆，你知道刚刚有多危险吗？要不是唐泽，咱们都没命了。我要是走了，唐泽会心甘情愿跟我吗？他现在只会觉得自己找到了一个好的老板，那些食物和水足够让他开心好几天了。老婆，你好好想想，那个唐泽身手这么好，怎么会带着3个那么漂亮的女孩跑出小区？说不定他都把整个小区的人都尬完了，换一个小区而已。老公，他是很强，但也只是一个人。今天对方再多点人，恐怕唐泽就会不行了。也正因为他那身手，才能带上女孩跑出来。我只是让你警惕他一点。放心好了，我心里有数。另外一边，霍万年在等小弟们的消息，有点着急。随着越来越晚，他知道计划肯定失败了。看来我还是低估了席梦这个臭女人。次日早晨，冯萌萌给唐泽送来了早餐，感谢他昨天救了自己，然后面红耳赤的离去。我就说嘛，主人玉树临风，现在根本就不要出手，小妹妹都要挤破头来示好。对于我来说，投怀送抱的多没意思，我还是喜欢那种反抗意识强的，就像咱们的小依依。人家哪有反抗？依依姐现在都不承认了。小白你
是不是皮痒了？依依姐，人家不止皮痒哦。就在这时，唐泽的手机响了起来，是席梦打来的，让唐泽过去商量事情。主人，我们可是说好的，不能威胁耍赖皮。放心吧，我是那种不讲信用的人嘛。唐泽，家里有什么需要跟我说，不要客气。屋里什么都有，让您费心了。这话就有点生分了，你这个年纪也差不多是我弟弟，以后你干脆叫我席姐姐吧。唐泽嘴角一抽，非得把关系搞这么复杂吗？那怎么好意思啊？有什么不好意思的？现在就叫一声给姐姐听听。唐泽低下头，把那别扭的样子演得淋漓尽致，憋了半天才叫出了口。席姐姐，这不就喊出来了吗？以后你啊就是我亲弟弟了，有姐姐在，不用怕。认了弟弟，那我岂不是成姐夫了？姐夫好。不错不错，以后都是一家人。你们姐弟先聊着，我出去遛个弯。弟弟，我有一件事想问你，很关键，你要如实相告。我不会骗席姐姐你的。如果我是你的敌人，我坐在这里，你能有办法直接嘎掉吗？这不是很简单的事情吗？弟弟，不可以说大话。席姐姐，你往空中随便抛个东西。席梦倒是想看看唐泽葫芦里卖什么药，拿起桌上的本子抛向空中。这时候唐泽手里甩出一把飞刀，书本直接被钉在了墙上。席梦惊呆了，根本没看清唐泽的动作。在如今这个时候，有这么一手飞刀，简直跟枪似的。厉害啊，弟弟！对了，我那秘书冯萌萌，你见过？怎么样？喜欢吗？这个，我有女朋友了。我的好弟弟，家花再香，野花也有独特的味道。放心，姐姐给你保守秘密。见唐泽低着头不说话，席梦暗道：男人终究是男人而已。他感觉自己已经把唐泽拿捏住了。姐姐发誓行不行？保证不会说的。我信，只是什么？我不喜欢那个女孩。那弟弟喜欢哪个？姐姐帮你去说说。唐泽一脸羞涩，低头支支吾吾，有点不好意思似的。席梦看后一愣，怎么把自己给排除了？弟弟可不能胡思乱想哦。姐姐是看不起我吗？我知道我是个孤儿，没人看得起，干的都是最底层的工作，不像姐姐那般光鲜亮丽。我和姐姐就是两路人，是我自作多情。说完，唐泽起身准备离开，甚至眼泪都快流出来了。不给唐泽一个小金人，真是天理难容。弟弟，你干嘛？姐姐又没说看不起你，姐姐错了，行吧？咱们坐下好好聊。弟弟，如果你帮姐姐嘎掉那个人，姐姐就豁出去了。不行。为什么啊？我以前的老板都说过差不多的话，虽然不是嘎人，可是到最后没有一个履行诺言的，都是空头支票。你有什么要求可以提出来？席梦看着唐泽的样子，感觉好笑，不就是一个有色心没色胆的家伙吗？只要你答应姐姐的要求，事成之后，姐姐不会让你吃亏的。姐姐也在给我画大饼，我就知道姐姐还是看不起我。我知道了，我现在就走好了。唐泽，你站住！只要能把霍万年干掉，我所做的一切都是值得的。2个小时后，唐泽心满意足地离开席梦家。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离开席梦家后，唐泽没有着急回去，走进安全通道想透透气。还没等他走到窗户口，就看见上楼的冯萌萌。冯萌萌看见唐泽，有些不好意思地低下头，场面有点尴尬又有点暧昧。你怎么不去坐电梯？我就住楼下，等电梯太慢了，楼梯快点。唐泽哦了一声，又再次安静了下来。昨晚谢谢你救了我。小事，不用挂心里，早上不是谢过了。席总跟你说了吗？唐泽听后一愣，嘎人的事情你们都这么直接交流的吗？看把孩子吓的。说了呀。那你答应了吗？我答应了。冯萌萌脸都红透了，早上席总已经跟他说了，而且他也不反感，算是报答救命之恩，也许以后还能保护他。唐泽看着冯萌萌的样子，感觉不对劲啊，这嘎人的事情你脸红什么？你又不是小白。要不现在去我家里吧。感情咱们聊天不在一个频道啊。不过既然送上门了，哪有推出去的道理？那好吧，你要把文件先给席总送去吗？没事，我下午送也行。那我们走吧。直到下午，唐泽才回到屋里，开始讲述自己的故事。3个女人听的那是津津有味。这不比依依强啊！万没想到，还没轮到咱们出马呢。没想到这席梦为了权力如此不择手段，原本还以为他是个大善人活菩萨，难怪他能把生意做得那么大。另外一边，冯萌萌来到席梦家里，把晚上要用的演讲稿送过去。今天晚上我来吧。席总不舒服吗？席梦没说话，沉着脸很不开心。席总你要注意休息，我们可不能没有你。席梦嗯了一声，起身直接回了房间。晚上看着台上的副旗，唐泽有些疑惑，这席梦去哪了？各位业主，席总今天有点不舒服，我就代替他说2句。不舒服吗？这我不得跟席姐姐道个歉啊，免得说我太凶了。席姐姐，听说你不舒服，特意来看一下你。席梦翻着白眼，从小到大就没吃过这样的亏，都是自己将男人玩弄于股掌之间，当然唐泽也不例外，只是自己付出的代价太大。坐过去，你再这样，姐姐生气了，今天都让你如愿了。其实当看见席姐姐的时候，我就喜欢你了。
你这种话姐姐听多了，偏偏你那个小女友还行。他哪有姐姐你懂我呀？席梦芳心忍不住颤抖，这个家伙还真会啊！走，跟我出去透透气。我已经跟霍总约好了地点。这么快就约好了呀？我跟霍总约好明天晚上，地点在宝源路新华书店。我需要你提前去，将一些隐患给排除。姐姐今天喷的什么香水？好香啊！我跟你说话呢，听见没有？哎，听到了，听到了。看把你急的，姐姐要不要回屋里坐会儿？外面怪冷的。你能不能认真一些？这件事情对我非常重要。知道了。席梦要裂开了，这吊郎当的模样让他抓狂，都感觉自己血亏了。但现在也只有靠唐泽才能办成这件事。算了算了，就当被狗咬了一口，只要能嘎掉霍万年就行。等我把霍万年的人马收编了，再想办法把这混蛋给解决掉。第二天中午，唐泽准备出去办事，毕竟自己是个讲信用的人，但他可没打算去那什么新华书店踩点。霍总啊，不知道你像不像你小弟那样，可别让我难做呀。堂哥，车已经准备好，冲上去可以，但轮胎很快就会坚持不住。我知道，不碍事。你们两个快把车移开一下，堂哥要出去了。皇都会所，中午时分，霍万年召集了一帮小弟开会。各位兄弟，我说两句，咱们这次行动的目的只有一个，那就是绑了席梦，那样我们将有更多的枪，拿下华安市也只是时间问题。但根据线人提供的线索，席梦身边出现了一个怪人，自称是送外卖的，但却把咱们兄弟刀疤他们都干了。我们应该怎么做？报仇！报仇！报仇！没错，咱们混江湖的义字当头，血债血偿。不管他是送外卖的还是送人头的，在喷子面前众生平等。等会吃完饭，我们先去书店，等人一来，除了席梦，其他的全部嘎掉。然而还没等小弟们喝彩，外面却响起了敲门声。你们的外卖来了哦，请开下门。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唐泽手持黄金大刀，带着笑容走进包厢，把手里的大西瓜往桌上一扔，惊得众人目瞪口呆。爹，这是你们的外卖。几个小弟忍不住当场就吐了。他们虽然作恶多端，但哪见过这种。霍万年脸色也是变得无比难看，看向不远处的唐泽。你们一起上，干了他。喂，霍总，别急啊，我是来跟你谈生意的。嘎了我手下，还说跟我谈生意，真当我霍万年好欺负？面前的3个小弟可不管那么多，定要为被嘎的兄弟报仇雪恨，而且嘎了他，说不定霍总还能奖励美女。哎，我就知道，有什么样的小弟就有什么样的老大，都会让人很难做。一招横扫，3个小弟直接被切成2半，倒在地上，乱七八糟的东西散落一地。看着眼前的一幕，大家都吓坏了。刚刚那一个横斩需要多大的臂力，居然一刀连斩3人！都给我让开！霍万年大喝一声，端着霰弹枪对准了唐泽，但是为了提升命中率，他还是微微靠近，毕竟他的弹药不多。周围的小弟看到老大要上，顿时兴奋了起来，毕竟在热武器面前，一把大刀有屁用。你就是席梦身边的那个外卖员吧？是啊，本来过来跟你谈生意，你外面的小弟不让进，还对我动家伙，我也是正当防卫，霍总可不要怪我呀。霍万年脸皮抽了抽，嘎了我的人还让我不要怪你，有这么无耻的人吗？你要跟我谈什么生意？配合我演一场戏就行，很简单的。我有什么好处？好处当然是你们的命啊，这单生意难道还不划算吗？你居然敢耍我 ，TMD 的去死吧！看着冲过来的唐泽，霍万年直接开枪。霍总，你这枪法连我家喵喵们都不如啊！霍万年有些蒙圈，自己刚刚明明扣动了扳机，但是好像卡死了一样，直到这个送外卖的握住了枪口，抬起来后扳机才扣下去。TMD 的给老子放手！你也是当老板的人，能不能聪明一点？说完，唐泽一脚就把霍万年踹飞了出去。非得给你一脚才松手，何必呢，霍总？小弟们看见喷子跑到了唐泽手里，纷纷退后，不敢上前，毕竟一把枪带来的威慑力实在太大了。怕什么？他就一个人，枪里面还有3颗子弹，干了他，女人随便挑，以后是一个区的老大。哦，霍总，跟你谈生意真的很费劲，你搞得我很不开心。喂，你要干什么？你说呢？干了他，你们快干了他，快点啊！小弟们都顿了一下，自己老大霍总的脸被打爆了。才这么点子弹，谁还有？借我几颗？小弟们傻傻的看着唐泽，这家伙居然把子弹全打完了。兄弟们，他已经没子弹了，谁干了他就是新老大。人群中有人大声喊了句，这无疑是最诱惑的奖励，谁不想当老大呀？看着再次涌来的人群，唐泽无奈摇头，把手伸进口袋，掏出了几颗红色的子弹。冲在最前面的人都傻了，他身上怎么会有霰弹枪的子弹？这不可能啊！不好意思，你们太慢了，谁嘎了我谁就是老大，你们还愣着干嘛？赶紧的呀！唐泽说完就将最近的一个小弟脑袋给打爆了。兄弟们傻，怕他干什么？就那么点子弹，咱们人多。这时候说这样的话，却是没有一个人敢上去。地上躺着的哪个不想当老大？既然你们不上，那就别怪我开嘎了哦。大哥别杀我，我也是被霍总挟持，我是大学生，以后你是我老大。
好，别以为我不知道，就你声音最大。清理完包厢里的人，唐泽来到走廊，都藏好了吗？可别让我找到了。躲起来的人都冒着冷汗，明明是要去嘎别人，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有些人甚至怀疑这是个梦，因为外面那人真的太残暴太恐怖了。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唐泽走进一个包厢，一个遍体鳞伤的女人趴在那里。美女，你看到有人进来了吗？女孩看着唐泽，还有他手里的喷子，虚弱的目光移向一旁。唐泽嘴角露出弧度，慢慢走了过去。大哥，求你放了，帮你报仇了。唐泽说完就准备离开。大哥，怎么了？还有人？你能嘎了我吗？唐泽看了看女孩的情况，现在的每一分钟对于他可能都是折磨。哎，这帮混蛋，玩就玩嘛，干嘛要虐成这副模样？真变态！小姐姐，这枪打在身上很疼的，要不我还是扭断你脖子吧。好，麻烦你了。唐泽走出包厢，一个个房间去搜索，万万没想到，每一个包厢里都有女孩被折磨，全部都是遍体鳞伤。唐泽看了后都要来一句，都是畜生，然后一一帮着他们解脱痛苦。来到厕所，唐泽又被震撼到了，感觉自己幼小的心灵受到了伤害。这怕是那些小弟的公共厕所，有点本事就有自己的包厢。看着那一双脚，唐泽笑了笑，接着朝着门开了一枪。很快1层2层被清理干净，该嘎的嘎，该解脱的解脱。来到3楼，这里应该是办公区，房间少了不少。走到总经理办公室门口，唐泽顿了一下，嘴角微微上扬。木门被击穿，唐泽这才走了进去。只见地上躺了一个流血拿着刀的男人，沙发上坐着的3个女孩被吓得脸色苍白，都挺年轻的，可惜不够漂亮，倒是可以用来刷刷经验。大哥，不要杀我们！你们怎么会在这里？穿的还这么好？我们也不知道，好像是要把我们送到哪里去。哦，这样啊，早知道不打死他了。你们在这里等我一下，我去找个人问问。吓坏的3个女孩点了点头。他走了，我们赶紧跑吧。他不是让我们在这里等吗？你傻啊，还等他来？你是不是想去厕所里当坐便器啊？一听这话，女孩的脸色布满恐慌，立马起身跟着一起跑。3个女孩不要命的朝着楼梯口跑去。喂，跑什么？外面下雨，你们能跑到哪里去？说好等我的，最讨厌不讲信用的人。说吧，看看你有什么活下去的价值。我愿意跟大哥谈生意。不错，你是第一个愿意跟我谈生意的，当然也是最后一个。大哥，我叫宁清伟，在会所里卖酒的，所以知道一些大哥想知道的事情。你很聪明，刚刚那3个女孩是怎么回事？那3个女孩原本打算送去钱总那，换3颗子弹。一个女人才1颗子弹，你们有那么多女人换吗？大哥，你也知道我们是干娱乐场所的，这里最不缺的就是女人。霍总最近把分店里关押的女人都集中到了这里，免得被一些小弟玩死。是吗？带我去看看。大哥跟我来。这里关了多少女人？差不多100左右。这么多，那吃什么喝什么？他们吃的都是被玩死的那些肉，喝的是兑了一点水的尿。唐泽总算明白了，之前厨房冷库里被冻着的那些女人原来是派这个用处，想想都恶心。不过也是，毕竟100多张嘴呢，小易他们还抱怨呢，真应该带他们来看看这里的环境。很快宁清伟将唐泽带到了一个地下室，打开门一看，里面关押的都是女人，甚至还散发着一股恶臭。唐泽不禁皱眉，刷经验都不会找他们。你给我看的就是这些？大哥，他们洗干净还是能换东西的。咦，好像没子弹了，你等我装个子弹。大哥，我还知道很多秘密，霍总还有100多个兄弟分散在各个厂子里，叫回来肯定能为大哥所用。还有钱总在押运公司搞了不少喷子，就连霍总都要定时给他送女人。还有霍总身边有几个漂亮的女人。哦，多漂亮！反正比这些要漂亮，霍总都舍不得送人。在骗我，你知道后果的。是，大哥跟我来。你们这里暗门还挺多，以前这都是为一些老板名流准备的暗格。走进屋里，唐泽看到2个女人坐在那，讲真的，还没冯萌萌好看，更别提孙婷他们了。这是新大哥，还不快叫人？哎呀，小女子见过大哥。你这夹子音让我好难受。还有你又骗我。大哥，这真是顶尖的货色了。这叫顶尖？你看看他那鼻子做的跟鬼一样，这连老子看着就恶心。你那个霍总的品味就这么？小宁，我觉得你已经没什么用了，你说呢？我有用，大哥你等我想想，肯定有大哥喜欢的消息。我数3声，1、3。我想起来了，有个女明星被困在淮安市。你再说慢一点，你脑瓜子就没了。说说大明星的事情吧。我就是偷听到霍总跟钱总的电话，好像是钱总让霍总去办这件事情。说重点。我只知道在双东区。你玩我呢？你知道双东区多大吗？大哥，明星肯定不会住得太差，双东区只有一个别墅区，肯定就在里面。你这个想法还算靠谱。哪个女明星？大哥，这我真的不知道了。唐泽哎了一声，站起身，走到外面，将一个个铁门打开。大哥，不要打开，不要！而女人们看见铁门打开，那目光立马锁定了宁清伟，
仿佛要将他生吞一般。都还愣着干什么？去吧！啊，不要！你们这些臭女人！大哥，救我！打死他们啊！唐泽没有理会，这个宁清伟居然知道这么秘密的地方，估计也是这里的负责人，平日里肯定没少虐待他们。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席梦坐在客厅里，手里紧紧握着手机，因为迟迟没有得到唐泽的回复，心里渐渐变得焦虑起来。老婆，给你热的牛奶，趁热喝吧。席梦抬头看着老公手里的牛奶，眉头一皱，看着就恶心，以后别给我喝牛奶，要喝你自己喝去。傅琪一愣，这啥情况啊？老婆怎么跟吃了枪药似的？席梦根本没注意丈夫的脸色，心思都在计划上，但又不敢给唐泽打电话，也许唐泽正躲在书店的某个地方，自己电话一打恐怕就暴露了。去叫些人手，该出发了。老婆，现在去是不是早了点？早点去安全，免得上当。停车场里，10多个男人拿着家伙准备着，也在跟家里人道别，谁知道这次出去还有没有命回来？陈总，要是席梦这次没回来，看来还是要你出来主持大局啊。梁总你就放心吧，我来主持比席梦强100倍，跟霍万年合作有什么不好？这个席梦就是太贪婪手里那点权力，不愿寄人篱下。可不是嘛，咱们可不能拿命陪他玩啊。老婆，就这些人了。席梦眉头紧皱，这些男人一点气势都没有，垂头丧气的感觉就像去送死一样。我一个女人都不怕，你们怕什么？席总，我们这点人去也没用啊，要不跟霍总合作吧，不要斗了，对我们小区没有好处的。是啊，席总，合作才能共赢，到时候我们也还是听你的，何必冒这个险？大家都只有一条命啊！而且唐泽现在也许已经死了也说不定，我们再去就是送人头。席总，咱们不是怕，但也不想白白送死啊。就连一旁的傅琪都觉得有道理，看向自己老婆，但这时候他也不会发声，要是赞同就是打老婆的脸，虽然真的是很想打他的脸。席梦听着他们的话，闭上眼睛，没想到自己养的这帮人没有一点泄气，尤其是跟着罗军的那些人死后，根本就没有能担当的男人。席总快看，堂哥回来了！看着远处走来的唐泽，席梦眼睛一亮，不过马上又有些疑惑，不对呀，他回来干什么？不是让他在书店等着吗？这家伙怎么总是违背自己的命令？还有他手里拿着的是什么？怎么那么像那啥？等唐泽走近了些，大家看清楚他手里的喷子和大西瓜后，表情都变得精彩了起来。有些人吓得赶紧后退了2步。他居然在外面搞到了枪，这怎么可能？还有那大西瓜又是谁？席总，我已经完成任务了。虽然之前经历过一次，但席梦还是忍不住有种想吐的冲动。这是谁？你不是让我去干那霍万年吗？这不就是他喽？这话一出，众人有些不敢相信，这地上的大西瓜居然是那霍万年霍老大，这怎么可能？那霍万年不是有上百个手下吗？而席梦差点被气得吐血，他确实是想嘎了霍万年，但不是以这种方式，嘎霍万年是为了震慑，好当场收编他的那些手下，这下精心设计的计划全被破坏了。算了，事已至此，只能另外想办法了。各位业主，霍万年已死，我们安全了。众人一听，顿时就欢呼起来，大家悬着的心终于是放下了。收到消息的其他业主也纷纷下楼一起庆祝，但一些老板却发现一个问题，霍万年是死了，但新的麻烦好像诞生了。堂哥，席总说那把枪最好是由他保管。唰的一下，众人的目光纷纷看向唐泽，唐泽没有理会眼前的男人，这就是个传话的，他直接走向席梦。席梦看着走向自己的唐泽，紧张的低下了头，随后立马否定了自己的想法。我怎么会害怕被他一枪打死？他可是已经被我拿捏住了。席总，有人说你要抢我枪，我不信，你说呢？席梦无语，这到底是真傻还是在装傻？怎么会呢？这是你在外面收缴的武器，归你个人所管。就说嘛，席总真好。各位业主，从今天开始，我们小区也有自己的枪了。席总万岁，堂哥万岁！哼，这家伙才来几天，居然这么快就跟我平起平坐了？不对，他就是一个被我掌控的男人，是疯狗，我让他咬谁他就咬谁。好了，大家安静一下，我宣布从今天开始，唐泽就是小区安保部的部长，同时也是我的私人保镖。这话一出，明显告诉所有人，唐泽再强也是自己的保镖罢了。所有人的目光再一次看向唐泽，很乐意为席总效劳。随后席梦又是一番长篇大论，而几个老总已经开始商量了起来，怎么利用唐泽把席梦赶下台。这老板多的小区充满着算计，不像普通小区，直接开嘎就行了。姐夫，晚上你要不出去打个牌？我想跟姐姐单独处一处，商量点事情。傅琪差点暴走，但看着那漆黑的枪口，硬是一个字都吐不出来。他又不傻，真以为他什么都不知道啊？姐夫，你不说话我就当你默认了呀。姐夫，你这人可真好，姐姐有你这么一个老公，好福气啊！杀人诛心，杀人诛心啊！看着傅琪，脸都绿了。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放心好了，姐夫，我跟席姐姐没有感情，纯粹就是供需关系，咱们也能交流一下心得吗？
傅琪一听这话，双目圆睁，牙齿都磨得嘎吱响，一口气没上来，直接就晕了过去。哎呀，副总你怎么了？快来人啊！副总晕倒了。随着人群散去，远处的冯萌萌和方薇看着回去的唐泽，心里略感失望，想起他那可爱靓丽的女朋友，心里都莫名的不安起来。萌萌，你说唐泽是怎么嘎到霍总的？霍总身边那么多人，他到底怎么做到的？唐泽也许比我们想的要复杂，我每次看到他笑，都会有一种毛骨悚然，对不对？微微，你也有这种感觉啊？我还以为就我有。也许是因为他嘎过人，所以我们就有这种感觉吧。也许吧，我都感觉习总都有点怕他。两个女孩越说越觉得唐泽不靠谱，那些缠绵后说的话都是骗人的，还得靠自己。华安市郊外的一个仓库，爸，霍万年那边出事了。出什么事？难道他的人又被习总干掉了吗？不是都给他枪了吗？咱们的小弟今天去取货，结果进屋全是尸体，霍万年的脑瓜子都没了，而且地上全是喷子的弹壳。原来还有人跟我们一个想法，但为什么会去抢霍万年呢？爸，会不会是席梦的人？不可能，他们小区哪来枪？肯定是霍万年惹了不该惹的人，可千万别把我们也暴露了。爸，咱们手里有枪，完全可以直接杀进去，还用得着找别人吗？你就知道没有更厉害的人吗？现在才多久？1个月出头，先动的人绝对先死。你看看霍万年，这不就出事了？浪费我一把枪和子弹，连席梦一根头发都没看见。钱钟然以前目睹过席梦的美艳，要不是灾难来了，他根本想都不敢想，但他又不想自己动手，怕被其他人盯上。爸，霍万年是死了，但他那会所里全是女人，虽然死了不少，不过剩下的我们全都带回来了，就是有点臭，要洗一下。这霍万年养了这么多女人，还骗我说没有，死得好啊！那个你们洗的时候注意点，别浪费太多水。我知道。对了爸，要不安排一个给你尝尝先，洗干净点，还有别让你妈知道了。爸，你就放心吧。钱明离开办公室，一个男人正在外面等着他。大哥，爸怎么说？他还是主张稳，让我们别管那么多事，再等几个月行动。还要等几个月？大哥，你和爸别老想着那些女人，如今世道变了，我们有大把的人，还有枪，就要先把地盘占好，先抢先得啊。那也得守得住啊。如果收很多小弟，那得有多少张嘴吃饭？你别老是想着打打杀杀，现在不是挺好的？大哥，那你有没有想过，我们不抢地盘，别人也会过来抢我们？老爸手里的仓库迟早会被发现的。爸不是喜欢席梦那个女人吗？我要是把席梦带来，能不能按照我的计划做？你帮我去问问。这个，大哥，爸已经老了，年纪大的人就喜欢猥琐发育。钱明看了一眼自己的弟弟，转身向着办公室走去。唐泽刷完经验，从冯萌萌的屋里走出。这几天进展不错，能量槽涨到7%了，离 3.0 的礼包又近了一步。沙发上，傅琪的脸色略微苍白。老婆，唐泽这个人留不得，他绝对不是表面那么简单，他所展现出来的都是假的。傅琪说完就感觉一阵虚弱，反观席梦，最近的气色越发红润，看得傅琪牙痒痒。他现在对我还有用，现在不尬了他，以后死的就是我们。唐泽死了，那喷子不就是我们的？还怕那些老板不老实吗？等下唐泽来了，你给他倒杯水，偷偷放点药就能把他搞定。这件事不能乱来，我要考虑一下。邢梦，你是不是看上那小白脸了？他来之前跟在你身边的人有多少？现在呢？你身边就他一个，你事事都得求着他，明着你是这珊瑚小区的老大，其实就是个傀儡。你够了！就在这时，外面响起了敲门声。傅琪感觉自己的心跳都慢了半拍，不会是唐泽吧？席梦也被吓到了，要是被唐泽听到刚刚的那些话，恐怕进屋就是2枪。愣着干嘛？去开门啊！姐夫还在家呀，我跟西姐姐谈点事。我正要出去。这样啊，那正好。西姐姐，今天我可是九死一生呢，简直就是从鬼门关里闯了回来，差点就见不到姐姐你了。席梦一直盯着唐泽，仿佛要看穿唐泽的虚伪，进屋就开始卖惨，无非就是想从自己身上要好处。你现在的胆子越来越大了。西姐姐，你要是不愿意的话，我现在就做好了，只怪我唐泽信错了人。本想用自己控制他，现在反而被他给拿捏了，可恶的家伙。好吧，我走就是了，你以后注意完全啊。站住，你给我回来。小姨呀，我可没威胁任何人，我都打算走了。西姐姐，我唐泽可不是那么随便的男人。席梦无语，这家伙真不要脸。我错了还不行吗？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心情极度不好的傅琪只能下楼，想去找冯萌萌宽宽心，直接打开电子锁进了屋。不过看到沙发上散落的衣物后，一股不好的预感在傅琪心里涌出。大步来到卧室，傅琪人都傻了。傅大哥，你怎么突然来了？好啊，唐泽你厉害啊！看着眼前的2个女人，傅琪突然变得有点癫狂起来。我们只是想保命而已，各取所需。你们真会天真到唐泽会保你们的命吗？那都是他骗人的，骗你们这些长得好看的女孩，连我老婆都被他骗了，你们所有人都被他骗了，愚蠢了。傅大哥，要不你跟我们走吧？萌萌，你干嘛？傅大哥信得过，而且我们2个女孩子实在太危险了，
方薇有点生气，转头看向别处。跟你们走，走去哪里？其实唐泽是开车来的，他的车停在不远处，还给了我们车钥匙。怎么可能？不可能，这钥匙肯定是假的，骗你们这些女孩子。只见冯萌萌拿出车钥匙，指着窗户外按了一下，不远处的黑巷子里顿时冒出车灯，在黑夜里特别明显。居然是真的！既然他愿意带你们走，为什么你们想偷偷走？因为我们感觉堂哥很危险，况且他身边还有3个女孩，都比我们好看，我们迟早会被抛弃的。方薇的朋友说，旁边的钟灵是有庇护所，我们打算去那边。傅琪觉得有道理，但总感觉哪里有问题，就是说不上来。你们打算什么时候走？现在就走。这个是不是太急了？本来没想马上走，但现在我们知道唐泽在你家，现在走不会被他发现。傅大哥，跟我们走吧。要不是萌萌，我都不想带你。好吧，我跟你们一起走。另一边，跟席梦刷完经验的唐泽回到家，看到孙婷3女正在客厅里闲聊。我们的赌约现在开始了。那2个女孩子难道真打算跑了吗？意料之中，人性这东西最经不起考验。那他们应该也不会叫喜总，因为席梦的老公也跟着他们准备跑，现在就看傅琪会不会叫席梦一起跑。傅琪要是没打电话，席梦在不知情的情况下留下来，也算你赢。叶青衣眼睛一亮，心里又稳了几分，知道唐泽在给自己放水。唐泽拿出监听器，4人静静的等着结果。叶青衣也紧张了起来，自己要是输了，后果可想而知。上车吧，赶紧走，记住别开车灯。其实我对他们印象还蛮不错的，可惜啊，还是背着我跑了。真是放弃了安稳的生活。其实你们也能试试，看看能不能跑掉。真要是跑了，那也算你们有本事。唐泽的话把3女吓得不轻，脸色都白了几分。开个玩笑而已，看把你们吓的。要不带上我老婆吧？以她的身份，我们去了钟林市也好说话，那边有她的产业。不行，他要是告诉了唐泽怎么办？傅大哥说的有道理，如果钟灵市是安全的，席总就会有影响力，我们也能过得好。冯萌萌，他老婆来了还有你什么事？要是让席梦知道你是小三，还不一脚踹死你？我保证不会，萌萌你要相信我。啊，我当然相信，傅大哥你是最厉害的。傅琪一听这话，感觉就像被超人附体一样，赶紧拿出手机给老婆打去语音。干什么？你还不回来？老婆，你收拾一下，马上下楼。我找到了唐泽的车子，全改装的。你是怎么找到的？别问那么多，你直接来楼下，我把车子开进来。席梦脑子一下就乱了，不知道该如何抉择。别想了，再不走就来不及了。旁边的钟林市是安全的，你那边有产业，不用留在这里担惊受怕。好，楼下见，我马上下来。另一边，随着席梦的话传到叶青衣的耳朵里，整个人就像丢了魂似的。自己输了，月月救不了了，未婚夫也得死。依依姐，你别难过。孙婷也叹了口气，最后席梦还是选择离开。我输了，本以为她是个聪明的女人，万万没想到她还是不愿意归顺强者，她是自己想成为强者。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席梦此时已经准备好了，站在1楼望着外面，也给傅琪发了消息，而傅琪也正朝着这边开过来。不过车上的方薇看着越来越近的大楼，恐惧也在不断上升，生怕看见唐泽出现，然后一枪一个。很快，席梦就看见有车子驶来，整个人也变得颇为激动。快停下，不要去！你干什么？差点撞上去了，要是撞坏了，大家都得死。一个变了心的女人什么都会做，唐泽肯定已经在旁边等着了，只要我们过去，就会被唐泽打死。冯萌萌看着前面，这个角度确实有点卡视角，不止冯萌萌害怕起来，连傅琪也是一样。唐泽的手段大家都见识过。傅琪，你老婆怎么对你的？你心里总有个逼数吧？有冯萌萌陪着你，难道比她差了吗？你现在冒险接那个祖宗，你还要去面对那么一个不把你当男人的女人吗？她甚至为了权力，能不顾及你的感受？这样的女人值得你冒险去救吗？傅琪听后死死地抓住方向盘，脑海里疯狂的挣扎。为什么不值得？她也是我老婆啊！傅琪带着哭腔大喊着，不过话虽那样说，手上却是立马挂上了倒档，直接一脚油门。对不起，对不起，我实在没办法原谅你。席梦呆滞地站在原地，看着驶来的车猛地往后倒去。为什么车走了？他拿出手机急忙给傅琪打了过去。你过来啊，为什么走了？对不起，我过不了自己心里这一关。席梦听后也是露出了一抹惨笑。我那么做是为了谁？我牺牲了那么多，你就把我给撇下了吗？你就带着你那个小三走了吗？虽然天黑，但席梦还是能看见坐在副驾的是自己的秘书冯萌萌。你背叛了我，你也背叛了我。席梦情绪一下就控制不住了，自己身边唯一的亲人抛下自己跑了。姐夫快回来吧，姐姐在等你呢。一道宛如从深渊里的声音从后面响起，席梦回头看向唐泽，还有唐泽身后的3个女人。原本面如死灰的叶青衣此时眉开眼笑，一旁的孙婷和小白也替她开心，因为只要席梦留下，那就等于叶青衣赢了。当然了，
唐泽还是得争取一下，万一自己能赢呢？但是听到唐泽的声音后，估计100头牛也无法将傅琪拉回来了。你好自为之。果然，傅琪听到唐泽的声音后就挂了电话。席梦瘫在地上，没想到他居然把自己一个人丢在了地狱。席姐姐，你怎么哭了？滚开，离我远点！这才是我喜欢的席姐姐吗？你看我这里有个按钮，能让车子停下来。唐泽伸出手，话还没说完，席梦就一把抢了过去，直接一按。车里开车的傅琪突然听见奇怪的声音。你们听见什么声音没有？声音越来越急促。冯萌萌和方薇对视一眼，一股不好的预感从心底冒出，一曲巨大的爆炸声传来，黑夜瞬间被火焰照亮。只见小区门口的马路上有个火团，好像是燃烧的车子。席梦手里的遥控器掉在地上，整个人都变得恍惚起来。话都没说完，席姐姐你就把姐夫给炸死了，按一下是爆炸，按2下是暂停，你说你那么着急是干嘛呀？唐泽叹息一声，席梦此时心里涌出一股愤怒，这不是因为丈夫死了，而是自己被唐泽玩弄于股掌之间，自己从来没有这么的失败过。唐泽，你这混蛋！席梦起身朝着唐泽扑过去，然而还没扑倒唐泽，小白突然伸手抓住席梦的头发。席总，不能对主人无礼哦。一旁的孙婷更是直接上前就是一巴掌，直接把愤怒的席梦给打醒了。席姐姐，你这是什么眼神啊？我可没亏欠你，毕竟我们一直都是互相利用，难道不是吗？你耍我？其实我给过你很多机会，但你太在乎自己的权利了，你不想失去这高高在上的地位，才导致如今的局面，而且你还让我输了。你输了？什么意思？因为我们来之前就赌你最后是留下还是离开。席梦万万没想到，本以为自己是猎人，到头来却是他们的猎物，输得一败涂地。叶青衣，我好心收留你，你就这么对我吗？江家要是知道你的所作所为，定会将你逐出家门。江家对我来说没那么重要了，况且我也有要保护的人。好了，差不多了，回家睡觉去了，游戏结束。不，我没输，我只是大意了。唐泽看着席梦那倔强的样子，笑着看向叶青衣。他以后你来管，他要是出了什么岔子，你也要负责哦。我知道了。叶青衣懂唐泽的意思，毕竟自己都经历过。还有，大半夜的，别那么大声，记得小声点，打扰邻居们休息就不好了。文明从我们做起。我没输，我席梦从来就没输过，我死也不会让你们得逞。唐泽停住了脚步，回头道：那我再给你一次机会，路在你身后，你是想有尊严的死去，还是像一只猫一样快乐的活着？自己选吧。席梦呆愣在原地，随后娇喝一声：我宁愿死也不会给你当猫。说完，席梦就朝着外面跑去。这下让三女都看呆了，没想到这席梦居然是如此刚烈的女子，心中顿时生出了佩服。尤其是叶青衣，自己还不如她呀，何止是三女，就连唐泽都没想到，就算末世到来，也有刚烈女子不畏强权，佩服。就在四人心中感慨的时候，席梦突然停住了，四人嘴角一抽，刚刚还挺佩服的，怎么突然又停下了？席梦站在那里，再也抬不起脚，小心被雨给溅到了，那也是会死的哦。唐泽还善良地提醒了一声，果然把席梦吓得后退了几步。席姐姐，你又让我刮目相看了，终究还是怕死啊。你到底要干什么？我对你到底有什么用？相比那些投怀送抱的女孩子，我个人比较喜欢那些反抗意识强、阴险歹毒，因为我会让他们走上人生的正轨，给予全心全意的帮助和爱护。看看他们三个，如今完全适应了末世之道，不会再被任何人欺负，当然除了我。席姐姐，将来的路还有很长，你是个聪明的女人。难道你不知道，聪明的女人很固执吗？以前确实是互相利用，但如今你对我没有利用价值，你也休想让我给你当狗。都说了，不是当狗，是当猫咪。你 TMD 的，有区别吗？当然有啊，猫猫多可爱。席梦直接被整无语了，这个安白看起来柔柔弱弱，有点傻白甜，自己想跑的话，恐怕只有从他身上下手了。不过很快他就放弃了这个想法，只见安白掏出了一把手枪，直接顶在了席梦的脑门上。席姐姐一定要听话哦。小白，他可不归你管。安白可怜巴巴的哦了一声，追上了唐泽。走吧，席梦，别让我动手。呵呵，你们犯贱，我没那么贱。这话一出，可把三个女孩子的怒火给点燃了。席总，看来你接下来的日子不好过了哦。你们想干什么？放开我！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郊区仓库，车子已经准备就绪。前仆手持霰弹枪站在一张桌子上，扫视着周围的上百人。兄弟们，咱们今天晚上去看票大的。珊瑚小区大家应该都听说过，咱们华安是有钱人住的小区。这话一出，小弟们瞬间兴奋起来。听说美女超级多的，说不定还有明星住在里面。有钱人肯定藏了很多吃喝，有物资还有美女，这票好啊！没错，这次的任务就是搜刮物资，男的抵抗就全干了，女的都抓回来。还有更重要的，就是要抓住珊瑚小区的老大席梦那个女人。莫非是咱们华安市的房产女王？听说长得美若天仙，前面那一对，哪个男人看了不迷糊？我在电视上看见过，当场来了一发。这话一出，人群中顿时大笑声不断。
没错，就是他。以后珊瑚小区，你们想住哪一间就住哪一间，每个人分2个老婆，只要表现好，老婆加倍。多的也不说了，现在出发。随着钱普一声令下，众人热血沸腾地登上车。注意安全，也别太节省弹药，命更重要。大哥放心吧，你们就等我的好消息。毕竟越有钱的人越怕死，乌合之众罢了。行，那我和父亲就等你凯旋。最漂亮的女人大哥已经给你准备好了。钱普嗯了一声，但是相比起女人，他更喜欢权力带来的快感。此时已经是凌晨，珊瑚小区里一片寂静，地下停车场里也只有4个值班的在打瞌睡。屋里，唐泽坐在沙发上，欣赏着旁边叶指导员的发挥。毕竟他也是过来人，受过孙婷的深刻指导。只是这次的对象可是女强人席梦，可不是3言2语就能让她乖乖听话的。主人，你怎么知道傅吉和冯萌萌有一腿？呵呵，在夫妻家里就感觉有问题，2个人眉目传情，100%会偷走我的车，都是经不起考验的。孙婷听了连忙夸赞一番，唐泽无时无刻不是在考验人，一旦考验没通过，粉身碎骨。想让我跟你们同流合污？做梦去吧！什么叫同流合污？末世的女人哪里是男人的对手，都成了商品、附属品。但只要我们团结起来，就能生存下去。你这个道理难道不明白吗？呵呵，你们难道不是附属品吗？说的冠冕堂皇，有什么用？依，你那样不行，还是得用我那套。会不会太凶残了？小白轻声道，永远都是一副弱不禁风的小模样，人见犹怜。席梦听到那话却是微微一颤。小婷婷跟我来，你们加油。孙婷心中一喜，这还是唐泽头一回叫自己去卧室。一旁的安白和叶青衣都诧异了一下，毕竟这是头一回。很快卧室里就传出了细微的声响，这都把小白给羡慕到了。下次应该会叫我了。你们就是被他给洗脑了？没有他，我们早就死在小区里。你是没见过普通小区乱成什么样子，毫无底线可言。是啊，没有他，我的尸体也许都不会放过。席梦很是惊愕，难以置信，有这么夸张吗？只要跟着他，不用担心舞姿，也不用担心被欺负，只要哄他开心，你就是1人之下万人之上。他难道就不会死吗？你们真是在做梦。主人是不会死的，小白坚定地说道。不过在席梦眼里，这小丫头已经疯了。席梦，不怕跟你说，来之前我们就嘎过人，而主人他清空了2个小区，你应该庆幸有这么一张脸，不然你的下场就跟那冯萌萌和方薇一样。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你以为主人凭什么拿着霍万年的大西瓜回来？他要是想，这个小区没有1个人能活着。席梦终究是没体验过恶劣的环境，就是温室里的花朵，不知道什么叫做绝望。在唐泽来之前，甚至都没见过尸体，空有一腔热血，所有的想法都是那么的幼稚。之前你居然还打算带人去见霍万年，那跟羊入虎口有什么区别？简直可笑。1个小时后，孙婷从卧室走了出来，精美的脸上带着没有褪去的红潮。你们声音小一点，我先睡了。哪有你刚刚的声音大呀？你们晚上怎么就睡这里？不是有卧室有床吗？这是规矩。什么破规矩？我宁死都不要这样。行啊，直接走出去就行，没有人会拦着你寻死的。席梦嘴角一抽，你可真是会拆台，不知道这也许是个形容词，表达一下不满而已吗？你自己好好想想吧，要是想不通，明天就别怪我了。老大，刚刚小区门口那辆车好像是被炸的。你怎么知道这是被炸的？烧掉的不行吗？电影上都是那么演的。少看点电影，都是假的。老大，我感觉心跳有点快，出来的时候我还算了一下，今天是大凶之兆。钱普听完顿时哈哈大笑起来。你把大熊之兆给我叫出来，看我喷子能不能让他改成大吉大利。谈话之间，一行人已经深入了地下车库，脚步声把值班的男人给吵醒了。睁开眼一看，这么多人，一下子就慌了，手里的家伙都掉在了地上。你们要干什么？一个魁梧的男人直接走到他面前，凶狠的气势下的男人全身僵硬。还能干什么？砍你呗！说完，直接举起手里的大刀，扑向男人的脖子。呵呵，毫无战斗力，那个霍万年真废物，这种小区都搞不定。其他几个值班的男人见状，直接吓得跪在了地上。大哥，我们就是业主，今天晚上值班，不要干我们！不要干我，我有钱，都得大哥你。我也有，大哥求你放了我。钱普伸出手，旁边的小弟把一把斧头送到他手上，随后直接一斧头朝着中间的男人劈了下来。本想给小弟们表演一个砍西瓜，谁知道卡在了颈椎上。TMD 的，回去给我好好磨磨。是。而那2个男人，其中一个已经吓晕了过去，另一个也是吓得屎尿全喷。知道席梦住哪里不？知道，我知道。知道还不带路，真不知道以前你们靠什么赚钱，跟个傻子似的。钱普的话让小弟们大笑起来，有钱人也不过如此。1个月之前你们对我爱答不理，而现在却跪在地上求饶，感谢这末世，让我们这些底层人士有了翻身之地。随后钱普带着人来到席梦的房子里，但是没找到人。人呢 ？TMD 的，你敢耍我？这真的是席梦的家，大哥，我没骗你们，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不在家。给我嘎了这货！啊！
行，跟我玩躲猫猫，你们给我把小区整个翻一遍。是老大。此时正在熟睡的席梦隐约听到一些嘈杂声，本以为自己睡在酥软的大床上，睁眼一看才发现自己躺在地上。你们醒醒，快醒醒啊！孙婷和叶青衣被吵醒，气得他们都想一枪崩了这席梦。大半夜的，你嚷嚷什么？你们听，外面好像出事了。两女仔细聆听了一下，确实好像有打杂声，这种声音他们太熟悉了。小白，快醒醒！怎么了？吃饭了吗？孙婷和叶青衣一阵无语。小白一天到晚提的最多的就是吃饭。有人来冲楼了，快准备一下开干了。真的吗？那太好了。说完便拿起自己的手枪，熟练的检查弹药，还将消音器装上。席梦呆滞的看着眼前的3个女人，她们居然一点都不怕，隐约还带着点期待。他们居然还能笑得出来，难道他们真的嘎过人吗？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我们把灯关了。熄灯后，3个女人就像没事人一样继续睡觉。地上的席梦却是快要被他们挤死了。你们干什么啊？都什么时候了还睡觉？闭嘴，不要说话。哼！没过多久，门锁发生细微的声音，有人在开锁。席梦的心都掉在喉咙上了。此时的席梦哪有3女的魄力，只能强行让自己镇定下来。随着门被打开，客厅的灯光再次亮起。我去，居然有人睡客厅！男人的声音传入，席梦看到门口的3个男人，手里都拿着武器，一脸凶相，还真被说中了。外面的人打进来了，3个男人也看见茶几旁的席梦，都愣了一下。找了半天，居然躲在这里。堂堂地产女王居然睡地板，真是稀奇。我 TMD 的兄弟，快看，还有3个极品居然还在睡觉，这不就是给咱们哥仨准备的吗？好啊，那就先开心一下再说。说着，那男人就走上前，正要伸手的时候，万万没想到，突然冒出了一个黑漆漆的枪口。要不先让我开心一下。另外2个男人见状，愣了2秒，然后撒腿就跑。谁会想到3个绝美的女人身上会有枪？2个男人的双腿中了数枪，直接摔倒在地。旁边的席梦则是呆若木鸡。这3个女人好猛，这种枪法，难道以前是当兵的吗？孙婷来到其中一个男人面前，黑洞洞的枪口对准他的脑袋。你们是谁？老大是谁？来干什么？我 TMD 的臭女人，休想从我嘴里问出什么。你才是臭女人，死男人！说完又补上了2枪。这画面看得席梦整个人都恍惚了，跟他们比起来，自己太弱了。引以为傲的权力，似乎在他们的枪口下完全不算什么。小白走到另外一个男人面前，你要说嘛，我可没那么好的耐心哦。我说，我们是郊区仓库的员工，我们老大叫钱钟然，今天带我们来的是他老二钱普，抢物资，还有找席梦。席梦娇躯一颤，这个钱钟然难道就是霍万年嘴里的钱总吗？他们的目标居然是我。你们找席梦干什么？就是我们老大看上了。哦，那你们这次来了多少人？100左右，还带了5把喷子。我知道的都说了，不要嘎我，我也只是打工的。别看安白平时可可爱爱的，下起手来一点都不软，直接2枪送往地狱。这时候唐泽打着哈欠走了出来，当看到地上躺着的3个小可爱时，顿了一下。这是什么情况？主人，有人冲楼，上百人呢，来找席梦的，他们老大看中他了。唐泽看向了还瘫坐在地上的席梦，席梦下意识地低下了头。既然是来找席姐姐的，为了整栋楼的安危，席姐姐你得牺牲自己了，毕竟你可是老大，不能躲在这里哦。唐泽的话不止3女一呆，席梦都难以置信，之前还让自己跟他们一样，现在又要把自己交出去，交出去的后果，席梦不敢想。让你听话你不愿意，现在开心了吧？还不快起来！席梦全身一软，根本就站不起来，瘫软在地上。席姐姐别墨迹了，找不到你他们肯定会打人的。不要，我不要出去。当老大的总要有牺牲，你之前不是为了大家还要去跟霍万年会面吗？不是的，我那是装的，我不会去的，求你了，不要把我交出去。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不好意思，席姐姐，来不及了。不要，我可以跟他们一样叫你主人，随便你干什么都行，求你了。既然你都这么说了，那我再给你一次机会。谢谢主人。别这么快谢谢，我们打个赌吧，你赢了就留在我身边，你要是输了，你就要担负起小区老大的职责，拯救大家，落得个好名声，这不就是你以前的拿手好戏吗？席梦咬了咬牙，没想到是这样的赌约，但至少还有机会。好，我赌。那就简单一点，虽然你有私心，但对小区的人其实还不错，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心存感激，勇于跟恶势力做斗争，所以赌约很简单，他们会帮你，还是将你推入火坑，女士优先。席梦咬着牙，一下子很难做出决定，毕竟关乎自己的生死。突然席梦想起叶青衣说的话，末世不像以前，人的自私会被无限放大，为了活命什么都做得出来。如果有人愿意，有人不愿意怎么算？那肯定看哪边的呼声高啊，放心，我很公平的。我选他们会把我推入火坑。席梦虽然不想说这句话，但感觉这就是现实。
呵呵，席姐姐这么没自信啊？他们什么品性我比你清楚，虽然我有意避开，但始终还是要面对。看来你觉得我这个火坑比他们的要好入一点。席梦没说话，表示默认，都是火坑，肯定选唐泽的。其实我还是期待大家会留你，毕竟我真想看看还有没有好人。走吧。就这么走出去吗？他们可是有上百人。走吧，别问那么多。地下停车场，业主们都被聚在了一起，敢反抗的男人已经全部被嘎了，至于女人，刀子一举，什么都答应了。老大，不愧是有钱人的小区，货色都高级了不少。席梦还没有找到吗？对不起，老大，还没消息，但肯定躲在那里。钱普扫视眼前的这些人，业主们纷纷低头不敢直视。这位老大，我也许知道。那你还不快说，要是敢骗我，下场自己知道。我知道。老大，我想席梦肯定在堂哥家里。堂哥又是谁？堂哥之前把霍万莲的大西瓜带了回来，深得席梦赏识。这话让钱普眉头一紧，手里的喷子都不禁紧了几分。霍万年的事情，没想到还真是这里的人干的。他是干什么的？特种兵吗？不是老大，他就是个送外卖的。啥？你再说一遍。送外卖的？你 TMD 的敢耍我，给我嘎掉他！男人也没想到会这样，以为自己说出来就能活命，赶紧求饶。老大，我说的都是真的，他们都可以作证。然而周围的人都低头不语，事不关己高高挂起。你们快说话！就在这时，两道人影从阴暗处走来。这位老大，你在找我吗？众人的目光看去，只见唐泽拿着喷子，后面还跟着脸色难看的席梦。顿时，钱普这边的几把喷子都对准了唐泽。席梦看着那枪口，双脚都发软了。我冷静，我这把喷子可没有子弹。说着，唐泽就把喷子丢在地上。钱普那边的人长舒一口气，还以为要爆发枪战了。这位老大，其实我是将人带给你的。钱普终于看到了传说中的席梦，看那长相，难怪自己老爸对他念念不忘。识物者为俊杰，小兄弟，我很欣赏你，不如跟我做事，一起打天下怎么样？行啊，那可太好了。唐泽喜笑颜开，将两头草的精神发扬到了极致，但那大手却一直在席梦身上没动过，这让钱普有点不爽。唐泽，席总对你不薄，如今你卖主求荣，我们都看不起你。就是看不起你。业主中突然有几人发声，而且还引起了共鸣，毕竟他们还等着唐泽来救。没想到唐泽直接把席梦抓了邀功。你们小区很热闹啊。确实热闹得很。说完，唐泽朝着众人喝道：各位业主，不是我卖主求荣，而是情况不一样，你们都被抓了，就我一个有什么用？平日席梦对你们不错，末世里没让你们饿着，如今有难，只要你们跟我一起反抗，我唐泽豁出去了，他们5把枪，顶天了也就20多发子弹，我们还有机会。钱普愣了，刚刚还要卖主求荣，现在你又开始挑起双方斗争，你几个意思啊？我看谁敢动，我干了他！钱普举起喷子就开了一枪，巨大的枪响让业主们头都不敢抬起来，谁都不想为了席梦去死。席梦见状，心里直接凉透了，本以为总有那么几个人会为了自己站出来，哪里想得到竟然一个都没有。终究还是养了一群白眼狼啊！唐泽也是长叹了一声，看看你们吃他的不少，现在都见死不救，那就别骂我卖主求荣，况且我还救了你们几次，要不是我，你们早就被霍万年给宰了。喂，我能不能插一句话？我才是来打劫的，麻烦你尊重一下我行不行？不好意思，我有点上头。这位老大，你说吧。那个谁，你先把你的手放下来。啊，你这个要求有点难，明明是他的臀放在我的手上。你 TMD 的，耍我是吧？给我 TMD 的放下。钱普顿时抬起喷子对准唐泽，感受到来自唐泽的戏耍，但又不敢开枪，怕一喷子过去把席梦给打死了。对面的唐泽闻言脸色也是微微一动，手缓缓放下说道：我是个孤儿，你这么说话真的不礼貌，嘎了吧。连续的5声枪响打破了平衡，除了钱普外，其他4个拿枪的小弟直接被当场爆头，而钱普的枪掉在地上，捂着被打断的手指，冷汗直流。不好，有枪手，快捡枪！然而冲去捡枪的小弟无一例外全部被当场击毙，这让剩下的小弟们动都不敢动一下，目光里满是恐惧。但这样的情况无疑让业主们欣喜不已，终于得救了。你居然有枪？这年头没把枪怎么好意思在外面混？不然你以为他为什么这么老实呢？你想怎么样？不想怎么样，只想嘎了你而已。老大都死了，周围小弟们一下子有点不知所措。这时候3女从周围走了出来，业主们还以为是谁，没想到是唐泽身边的那3个女人，都有些吃惊。恭喜你，你有资格留在我身边了。谢谢主人收留。真乖，嘿嘿，这下就能开启固定的4倍速度了。不过就在席梦抱大腿的时候，一道声音骤然响起：把枪给我放下。不知道什么时候，居然有几个男人捡起了那几把喷子，此时对准了唐泽等人。这样的结果把安白气炸了，气鼓鼓的样子特别的可爱。旁边的孙婷和叶青衣却是一脸无所谓。各位，我刚刚可是救了你们啊，你们就这么报答我的吗？此时人群中一个男人走了出来，席梦看去，轻声道：
这是陈总，一直都不怎么老实。哈哈哈，唐老弟，不是我忘恩负义，主要就是你太强了，让我很不踏实啊。连席梦这样的女人都能收服，甚至让她跪下，我也想让她跪下啊。陈总是吗？这样吧，我带他们走，以后井水不犯河水。唐老弟，就算我能答应你，各位业主也不会答应啊，他们也怕你来报复，大家说是不是？就是啊，连席总都怕你。嘎了他，把他们的枪拿了，我们也有自保能力。没错，留着他，我们都要听他的话，我们要为自己做主。各位业主纷纷表达自己的意愿，意思很简单，你太强了，咱们不平衡，嘎了你就平衡了。前仆的小弟都惊呆了，他们居然内讧了，都是人才啊！你们这么做让我很为难啊，也是怪了，怎么每次都有人要让我为难呢？不用你为难，你死了对大家都好，况且还有4个大美人陪你一起，到了下面依然可以风流不减。话都说到这份上了，喵喵们，那就一个都别留了吧。开枪，嘎了他们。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两边的人在这一刻同时举枪射击，只见陈总这边的几个男人纷纷被爆头击毙，而反观唐泽这边一点毛事都没有，仿佛对方打的是空包弹似的。然而地上却不停的有钢珠掉落，那些钢珠还没近身就全部被唐泽给操控了。这一幕让所有人都目瞪口呆，完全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事，尤其是陈总，满脑子的问号。旁边的席梦本以为自己挂了，却没有感受到任何的疼痛，抬头却看见对方的几人除了陈总都已经倒下，不可思议地看向唐泽。此时唐泽也正好转头看向他，朝他诡异的一笑，突然将手伸向他后面，这让席梦芳心一颤，这家伙都什么时候了，居然还想着占便宜。哪知唐泽突然从他身后抽出一把黄金斩马刀，男的死，女的留下。随着唐泽的话音落下，反应快的男人立马去抢地上的喷子，叶青衣抬手就是2枪，一旁的孙婷和安百叶不再留情面，枪口不停地喷出火焰，停车场里瞬间变得骚乱起来，不管是业主还是前仆的小弟都在四处奔逃。我就说今天是大凶之兆，就不应该出来。陈总吓坏了，头都不敢回，这几个人简直就是变态。不过远处唐泽的目光早已锁定了他，只见唐泽将手中的黄金斩马刀狠狠地甩了出去，咻的一声，斩马刀穿过陈总的身体，连带着跑在前面的2个倒霉蛋一起，然后直接没入水泥墙中。看到这一幕的业主们吓坏了，这哪里是什么变态，简直就是从地狱里爬出来的魔鬼。随着唐泽伸出手掌，没入水泥墙的斩马刀顿时被吸了回来。不装了，你们统统都得死。刀起刀落，整个地下车库宛如人间炼狱，除了惨叫声再无其他。席梦早已经吓得瘫坐在地上，就这么呆呆地看着宛如魔神一般的唐泽，现在终于明白之前叶青衣所说的话，他好像真的不会死，普通人完全不是他的对手，活万年也许就是这么死的吧。除了唐泽，三女也是毫不手软，开一枪送走一个，哪怕是跪地求饶，他们眼睛都不眨一下，直接嘎掉。留一个活口。已经留好了。很好，你们去清点一下，我得挨家挨户去拜访一下。是，主人。随着唐泽的离开，停车场里也安静了下来，空气中弥漫着浓浓的血腥味，夹杂着屎尿味，把席梦直接给整吐了。反观三女仿佛早已习惯，检查有没有人装死，装死的直接补上一枪。不要告我给堂哥当小弟，做什么都行。那边那个，你吐完了没有？吐完就过来。我来了。此时的席梦完全放下了身段，哪还敢有一丝忤逆的意思，给自己的定位都在三女之下。拿着，嘎了他。叶青衣和安白站在旁边，只要席梦有一丝不对劲，直接击毙。席梦脸色发白，整个人有些不知所措。喂，做什么梦呢？席梦顿时回过神来，缓缓伸出手接过那把手枪，不过随着孙婷松手，席梦一下子没握稳，直接掉在了地上，都给孙婷整笑了。发什么愣，还不快捡起来？对不起，我没想到会这么重。来，对准他。席总，是我啊，小陈，我跟傅大哥很要好，过年还给您送过腊肉，你还给我孩子起名字，不要告我啊。他刚刚也在人群里大喊要告我们。这一枪直接干在男人的手臂上，惨叫声回荡在停车场里。然而席梦突然发出尖叫，不断的扣动扳机，直到将弹夹清空。好了，结束了。孙婷按住席梦的手臂，她能理解席梦的心情，毕竟自己也经历过。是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去问问那个郊外仓库在哪个位置，也好去拜访一下。叶青衣点了点头，走向唯一的活口。说是活口，其实双腿已经被废了，只剩下一口气。你们的仓库在哪里？说出来给你一个痛快。脸色苍白的男人看着叶青衣那张脸，哪怕是这个时候也觉得很美。普利仓库。我们回去等吧。家里还没清理，去席梦家里等吧。也行，看着也恶心。小白，你扶着他吧。好吧。席梦这个时候突然自己站了起来，毕竟也是当代女强人，只是一下没适应，受到点惊吓而已。我自己走就好了。安白哦了一声，
警惕地看着席梦，似乎对这个新来的不怎么放心。那个主人去干什么了？吸血去了。什么？吸血？主人是吸血鬼，有着隔空取物的本领，你能被看中，是祖坟冒烟了。席梦倒吸一口凉气，原来唐泽是吸血鬼，难怪如此强横。他有些不敢相信这世上居然真有吸血鬼。那我们难道是他的血奴吗？你这种说法也行，基本上就这样。哎呀，梦梦姐，你别担心了，只要不惹主人生气，根本没什么感觉的。席梦看了看三女的脖子，白白净净的，没见有什么伤口，疑惑道：“那个是吸脖子吗？”安白凑上去，在席梦的耳边低语了几句。啊！席梦啊了一声，俏脸渐渐红润起来。也好，感觉咬脖子还是会痛的，这样起码也舒服点。郊区仓库 ，TMD 的，这天气越来越冷了，今天早上估计只有7、8度了。有什么关系？咱们物资多，等二当家抢了珊瑚小区，还有精品房住。那倒也是，不过话说都已经7点半了，咋还没一点消息？怎么也得把车子开回来啊！办公室里，钱钟然和儿子钱明都在等消息，越等心里越不安，打了几个电话都没人接。爸，不会出事了吧？闭嘴！很快，半小时又过去了，钱钟然突然起身喝道：“5把喷子，20多发子弹，不可能攻不下一个小区。”是啊，但现在他们一点消息都没有。钱明嘴上没说，心里想着自己老弟不会挂了吧？还有一种可能，你弟弟想单飞了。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没什么不可能，钱普一直反对我的策略，这次让他拿走1半的喷子，他还不自立为王去。我也是被女人冲昏了头脑。你快出去让兄弟们提高警惕，这小子恐怕已经被权力给吞噬了，很可能带人杀回来。可是再怎么说，你也是他爸啊。我现在终于明白了，古代那些造反的皇子连老子都敢杀了，也明白老子连儿子都能下得去手，这就是一场你死我活。也许钱普手机没电了，或者不方便接电话。爸，你肯定想多了。难道所有人的手机全部都没电了吗？你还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这小子肯定在那边搜刮了不少好处，想独吞了。钱明虽然不想相信，但事实就摆在眼前。切断联系，不是叛变又是什么呢？你出去别说老二叛变了，免得影响人心。剩下5把喷子，你我各1把，再给3个信得过的兄弟。我知道了。听到这些话，仿佛马上就要跟老弟开战一样。钱明只希望老爸的猜测是错的，老弟马上就会回来。然而到了下午，也没见人回来。钱明知道弟弟肯定是叛变了。老大，你那有没有更好的货啊？我那的都玩腻了。是啊，老大，这些女人都不润了，干巴巴的。钱明笑着走到男人面前。当然有啊。那还不给兄弟们拿出来玩玩？笑着笑着，男人就笑不出来了。老大，小心走火。喷子面前人人平等，周围的小弟全都被吓到了。不好意思哈，真被你说中了，走火了。对不起老大，我什么都没说，真的，不要嘎我。然而迎接的就是一喷子，这种残暴的手段顿时将所有人震慑住了，一句话都不敢说。这2颗子弹的效果，钱明还是满意的。还有谁不满足？钱明看着眼前的小弟，没有一个人吭声。但就在这时，铁门传来了敲击声。里面有人吗？我是送外卖。末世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兄弟，没怎么读过书吧？哥哥教你，这叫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不过可惜你没机会学了。以后我就是你们的老大，席梦也是我的了。TMD 的，你有什么资格当我们老大？兄弟们，一起嘎掉他！这一刻，所有人都为争夺老大和席梦拼尽全力。反正只要将前面一个嘎了，自己就是老大。没想到你的魅力这么大，看那些家伙一个个为了你都拼命了。主人，你一开始不是也一样吗？嘿嘿，我那可是装的。好吧，主人说是装的，那就是装的吧。啊！大梦梦开始有点调皮了哦。我也是跟小白学的。果然啊，女人想学坏分分钟的事情。席梦浅浅一笑，如果没有唐泽在身边，他可不敢一个人跑到这狼窝里来。很快，整个现场的人都已经嘎得差不多了，最后还剩下2位勇士在进行决斗。大梦梦，我看起来就这么弱不禁风吗？他们这是把我当空气了呀！主人，你这外表太具有欺骗性了。我当初不也是被主人骗了吗？也不怪他们不把你当回事。兄弟，我们俩就别打了，一起如何？不好意思，我可没那种口味。来吧。谈判破裂，刀刃无情地劈砍在对方的身上，哪怕是最后的获胜者也是满身是伤。要是得不到及时的救助，估计也不会活太久。没想到你一句话就让他们只剩1个人了，厉害啊！让主人见笑了。除了因为我，更大的原因恐怕是都想当那个老大吧。只见获胜者缓缓走来，身上还在不停地流血，但他的目光却盯着绝美的席梦，脸上透露着疯狂。我做到了，你以后就是我的。小兄弟，你妈妈没跟你说过，越漂亮的女人越是会骗人吗？男人一脸困惑，当看见席梦掏出枪对着他时，身体就像被定住了一样。不愧是大梦梦，只用了1颗子弹就把他们全部解决了。主要是有主人在身边，我才有底气嘛。你倒是谦虚，走吧。
主人，等一下。席梦突然拉住唐泽的手，美眸开始微微荡漾。怎么了？席梦一改那娇弱的模样，带着女王的口气在唐泽耳边低语了一声。唐泽一听立马呆住了，这女人真会玩，看着满地的小可爱，真的要在这吗？在旁边不远处的楼层里，2个迷人的身影趴在地上，2把大狙对准仓库，只是那瞄准镜里的画面已经不是敌人。真骚，好大呀！安白多多少少还是有点羡慕的。叶青衣撇了撇嘴，没有继续看下去，示意孙婷和安白先把耳麦关掉。怎么了？席梦一来就有如此的表现，恐怕对我们有点不利。依依姐，你是不是多虑了呀？叶青衣直接放弃小白，恐怕你被人卖了还在给人家数钱吧？直接看向一旁的孙婷。确实，他之前是抗拒，现在过了自己心灵的道坎，直接成王者了。我们先看看他什么态度吧。现在已经没什么借口可以嘎他了，主人怪罪下来，我们就是不死也得脱层皮。那也只能先这样了。我觉得好像没什么问题啊。两女同时翻出白眼，还好你漠视跟着主人，不然以你的脑子肯定活不过1集。离开之前，唐泽把仓库里的物资全收了，虽然他有无限物资，但这物资也不能留给别人。大梦吗？你的仓库在哪？我仓库里的东西早就没了，都是骗他们的，不然也不会去找霍万年。你倒是挺会骗人的。席梦立马感受到孙婷的敌意，讨好道：姐姐，当时我也是没办法。可别叫我姐姐，我可比你还小几岁。孙婷的语气松了几分，毕竟感受到席梦在讨好自己。席梦当然不傻，笑道：各位都是我的姐姐，还请各位姐姐以后多多关照。我就说嘛。叶青衣立马看了安白一眼，安白见状尴尬的没说下去。席梦也注意到了他们，只是笑了笑没有多说。看来我今天的表现让他们担心了，恐怕会找机会给我一个下马威。哼，不过你们的担心是对的，我席梦又默不做，要做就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女人。唐泽笑眯眯的看着4个女人的表演，这一车人恐怕有800个心眼。从今天席梦的表现来看，这3个女人加起来恐怕都没她一个厉害。不过这样也好，有竞争才有压力嘛，不然跟咸鱼有什么区别？我们现在这是去哪里？去找一个明星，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没有的话就直接去云海市。明星？哪个明星啊？见了才知道是谁。也许这位大明星正处于水深火热之中，作为男人，我肯定得出手相助啊。4个女人一听，白眼顿时都能翻到后脑勺了。此时在海岸花园的一栋别墅里，饥寒交迫的大明星李玲儿确实处于水深火热之中。由于这边早已经停电，冻得瑟瑟发抖的她只能烧书取暖。她那一双原本神采飞扬的眼眸，如今却带着一抹绝望。之前那次短暂的停雨，要不是大门结实，恐怕早已经被人家攻破，当时把她给吓坏了。海岸花园门口，唐泽带着4女穿着防护服站在雨下，显得很另类。我们要不打个赌怎么样？一听唐泽要打赌，4个女人齐刷刷的向后退了一步。你们这是干嘛呀？搞得我跟魔头似的。要不这样吧，你们要是赢了，奖励你们最爱吃的食物1份，输了的话给我跳个舞就行，怎么样？来不来？主人，怎么赌？咱们挨家挨户敲门，就赌人家开不开门。如果对方收留我们，而且不害我们，我还会给物资。我倒要看看这年头还有没有好人。反正到现在我是一个没见过。也不对，珊瑚小区的罗军算得上一个。肯定有人开门的。我也觉得有人会开门。唐泽看向小白和叶青衣，两人也是点了点头。那行，我就赌没人开门。要是有人好心收留我们，不多说，我起码给1年的物资。主人，你可发善心了。我本来又不是坏的，我有逼你们吗？没有吧？是，我们都是自愿的。说的那么不情愿，请转身往后走好了，我保证不追究，放你们自由。说完，唐泽便头也不回的朝着里面走去。哎呀，主人生气了，等等小白。安白倒是快，后面的3个女人对视了一眼，孙婷也跟了上去。叶青衣和席梦感觉这是一次离开的机会，但离开唐泽又能活多久呢？恐怕连这个城市都走不出去吧，没什么好考虑的，也跟了上去。看，这是你们自愿的，我可没有逼你们。看着唐泽那真实的表情，4个女人都笑了起来，也许这才是真实的他吧。来到第1栋别墅前，外面的铁门早已经被人砸开，直接来到门口。里面有人吗？能不能让我们住一晚？给我滚远点，不然砍死你们！这位兄弟火气很大呀。大哥，开门嘛！还用女人勾引我？门都没有，快点滚蛋！走吧，换一家喽。来到第2家，为了让对方开门，4个女人准备把防护服取下。喂，不能赖皮啊！你们要是露出相貌，再警惕的男人都会开门吧？屋里的大哥，开门吗？哥哥，开门吗？唐泽鸡皮疙瘩都要掉一地了。4个女人轮番上去叫门，那语气声音实在受不了。哪里来的骚东西，滚开！看到几女吃瘪，唐泽顿时爆笑，居然碰到女主人在屋里，怎么可能放你们进去？走，换一家。1个小时后，唐泽已经露出胜利者的笑容，终于要赢一把喽。来到别墅门口，唐泽敲了敲门。有人在里面吗？屋里的李莲带着一丝惊慌看向门口，
我们是逃难到这里，能不能借宿一晚？求求你们了！安白那略微糯糯的音色确实杀伤力很大。李灵儿听到女孩的声音，询问了一番后，便将唐泽几人放进了屋。进屋后的唐泽脸色难看，4个女人则是笑容满面。我倒要看看到底是个什么女人心这么大，这种时候还敢开门，就不怕被嘎了吗？只见眼前的女孩戴着口罩，虽然看不见面容，不过那双眼眸倒是挺好看的。我就不信了，说不定屋子里藏着几个抠脚大汉，就等着我们进来干掉我们。嘿嘿，那样我就能反败为胜了，总不能每次都是我输吧？谢谢你，我们住一晚就离开。不好意思，食物都吃完了，就只剩下半瓶水了，不介意我喝过的话就分给你们吧。李玲儿的话让5人直接愣住了，这是不知道现在的水有多珍贵吗？唐泽心里却是呵呵一笑，我看这水里怕是下了毒吧？现在哪有这么好心的人？我一眼就能看穿这女人的小把戏。随后几人把防护服脱下，李玲儿终于是看到了4个女人的容貌，眼中闪过一抹惊讶，一个男生居然带着4个这么漂亮的女生。那我们就不客气了呀。唐泽接过水瓶，转身偷偷的拿出系统里面的测试器测了一下，显示的是绿灯。安全？怎么可能？哈，我知道了，假装半瓶水博好感。这么大的房子肯定藏着很多物资，等我一探究竟。不好意思啊，有点尿急，厕所在哪里啊？直走右拐就是卫生间。谢谢啊。说着唐泽就假装去厕所，在李玲儿不注意的时候立马上了楼。不好意思，这屋里有点冷，一起烤火吧。哎呀，火要熄了，我来帮你。后面的3个女人对视一眼，其实她们进屋后的想法跟唐泽差不多，感觉有一股阴谋的味道。倒是小白没有一点防备心。你们都过来烤火啊，别着凉了，现在感冒了都没有药的。小妹妹，你是一个人住在这里吗？是啊，之前还有电的，上个星期突然就没了。那你的爸妈呢？听到这个，李玲儿的眼眸控制不住的凝出了水雾。他们已经被人搭掉了。怎么回事？我爸妈住在5线城市，刚开始我们还有联系，但渐渐的我爸就说小区不安全，后来就没消息了。我就问了邻居阿姨，因为我爸反抗了那些人，结果就……这样的故事孙婷几女经历了太多，特别是叶青衣，自己的姐夫也是个好人，结果呢？妹妹别伤心，节哀。这时候能碰见你们说说话，我已经很满足了。李玲儿抹了抹眼角的泪水，也取下了口罩。当她露出容貌的时候，4个女人都愣了一下。妹妹，我怎么感觉你长得很像一个明星啊？我也觉得，也太像了吧。安白居然还伸手捏了捏李玲儿的脸，看看是不是假的。你就是那个李灵儿吧？这主人的运气也太好了吧，这么多门不开，唯独李灵儿这里开了门。这么漂亮的女孩，还有明星光环加持，哪个男人不想据为己有？是我。哦，能给我签个名吗？我特别喜欢你。席梦笑了笑，要什么签名？他都马上要变成主人的了。这时候的唐泽已经快要把别墅翻一遍了，别说食物了，连一只小强都没发现，他也不得不接受一个事实。哎，又输了，看来这个女孩子还真的是个好人啊，难得，不可思议。你们都在聊什么呢？唐泽走了过来，当看见抬头的李玲儿时，直接愣在原地。作为一个热血男，怎么可能没见过这张脸？甚至自己还看过 AI 版的。你是李玲儿？唐泽本以为也就是个小明星，绝对没想过会是他这样的大明星。但是你为什么不来害我呢？你害我，我才有理由开导你，帮你走上正轨啊！你这样叫我咋办？哎，唐泽无奈的笑了笑，走到一旁的沙发上坐下。我是你的粉丝。席梦看向唐泽，感觉他有点奇怪，这还不动手吗？不只是席梦这么想，其他3女也是这么想的。但唐泽无法对一个这么好的女孩动手，就冲她开了那扇门，我就得奖励她1年的物资。你们都是一个小区的吗？你怎么一个人住在这里？来参加一个商演当嘉宾，被主办方安排在这里休息1夜，结果就被困住了。唐泽哦了一声，然后就没有说话了。叶青衣和孙婷对视了一眼，交换了一下眼神，彼此都明白对方的意思。主人有点反常啊，不会是碰到心目中的女神，有点畏手畏脚不敢了吧？看来还是得咱们来做这个恶人了。你们准备去哪里？我们要去云海市。云海市那有400多公里，你们是走路去还是开车啊？不对，现在好像不能开车了。唐泽起身打断了这个话题，说道：要不还是先吃点东西吧。我已经没有吃的了，真的不骗你们。看着李玲可怜巴巴的模样，几人也是苦笑连连。没让你拿吃的，我有吃的，我去把车开过来。哎，真麻烦，总不能直接变戏法吧？毕竟和他不熟，但咱们说话要算数，说好1年的物资就不会少1件。李玲很是惊讶，看着唐泽穿上防护服就直接走了出去，没多久就看见一辆车子开进了这栋别墅的车库里。天哪，我去帮忙吧。不用帮忙，我们女孩子抬不动的。啊，那多不好意思啊。没什么的，你别想太多了。几女发现这样的女孩现在太稀有了，终究还是没见过世面，还保持着漠视前的心境。但凡经历过人间炼狱，也不会如此的天真。唐泽故意在车库里待了一会儿，等李玲来到车库里一看，小嘴都能塞下大号火腿肠了，
满满一屋子的物资。他揉了揉眼睛，有些不敢相信。不对吧？那辆车子能放下这么多东西吗？你们还不快来选，看看咱们中午吃什么？一起吧，想吃什么自己拿。啊，可是我……别客气，就当是我们借宿的费用，自己挑吧，别不好意思。好吧，谢谢。那午饭我来做吧，不能白白吃你们的食物。也行，我来帮你吧。不用，你们去休息就好。想吃什么跟我说，我看看能做点什么。没想到大明星还会做饭呢。大哥见笑了，要是不好吃，你可别骂我。那倒不会，我拿出这么多的物资，我倒要看看你会不会萌生出坏心思。只要有一点坏心思，那我就要代表正义惩罚你了，嘿嘿。然而很快，唐泽希望泡汤，人家要多老实就有多老实。午餐一个人包了，秒变小厨娘，哪怕是切好的水果都没有偷吃一块。唐大哥，各位姐姐，吃点水果。饿了这么久，要是换成我，再怎么样也要偷偷吃一点吧。这样的女孩有点不适合我们的团队啊。想到这儿，席梦突然明白唐泽为什么一下子变得那么反常了。我们经常吃，你多吃点，看你样子应该饿了很久了吧。谢谢你们，好久没有人这么关心我了，谢谢姐姐。不用这样，好人还是会有好报的。看来像李莲儿这样的好人还是有的，但那些好人又能活多久呢？我还是先去做饭吧，但是没有电了。那物资里面有自热的米饭，你去找找吧。好，我知道了。随着李莲儿去找东西，四个女人同时看向了唐泽，那眼神很奇怪。干什么这么看着我？我看你们的思想又有问题了呀。主人，这样的角色佳丽不收进来暖床吗？他跟你们不一样，不够坏，融入不了的。我也没坏啊，还不是被主人你掠夺了。你还不坏啊？我救了你，你就拍拍屁股走了，哪有这种好事啊？这次我站主人这边，强烈谴责你这种知恩不图报的行为。叶青衣只能认输，原来在唐泽看来这也算坏。那李玲儿也收了这么多物资，要怎么报答呢？傻呀，人家开门让我们住，也是我们报答他。况且我都说了，谁要是开门没有害我们的心，就给物资。主人，小白都要被你敲傻了。确实，越敲越傻。江哥傻白甜。几女轮流补刀，把安白气的小嘴撅得高高的。差不多1个半小时后，一大桌子菜就被李玲儿做出来了。本来唐泽还不抱什么希望，但没想到品相还不错。这段时间都没做饭，有点生疏，不好意思。已经做得很好了。那你们做啊，别都站着。这又关系到规矩的问题，还是得唐泽发话。唐泽见几女没动，也是心里犯嘀咕。外人面前你们可别给我整一手趴地吃法，不然我就变成变态狂魔了。都做吧，愣着干嘛？说完，唐泽还眼神威胁一下，虽然不带走李玲儿，但也要保护自己的形象。孙婷和安白都感觉好久没坐着吃饭了，都有点不习惯了。唐大哥，你要喝点什么？我给你倒。不喝，你就别忙活了，赶紧坐着一起吃。是啊，灵儿，快来吃吧，辛苦你做饭了。唐泽心中叹息，这么好的女孩子怎么就不坏一点呢？有点坏心思也不会怪你的。你们都少喝点，我可不想捡尸。开心吗？不来跟我们干一杯吗？酒过3巡，女孩们都有点微醺，一个个美艳绝伦，更是拿出手机合影。姐姐，我能借你手机打个电话吗？当然可以。李玲儿想给老家的邻居打个电话，但随着电话拨出去，却显示对方不在服务区。怎么打不通啊？最近很多地区都没了信号，估计很快所有的通信都会中断。哦，这样啊，好吧。今朝有酒今朝醉，咱们要活在当下，大家干杯。一顿饭吃了2个小时，其中1个半小时都在喝酒，看着5个女人在客厅里吵吵闹闹，唐泽自己也感受到久违的开心，不是什么主人和奴仆，就是简单的朋友关系。不过话又说回来，要不是这么事，我又怎么可能跟他们这些天之娇女吃饭，看他们喝酒之后的糗态呢？快来跟我们一起玩呀！你们玩吧，我就不来了。来嘛，一起玩嘛！孙婷和叶青衣上前直接把唐泽拉了过去，而且还一个劲的把唐泽往李玲儿身边推。这帮女流氓还真是不安好心，看看人家李玲儿都不好意思了。玩累后，大家就围坐在火炉边取暖。好久没这么开心过了。我也是。小白已经睡着了，席梦虽然没说话，但今天确实是一个特别的一天，主要还是因为李玲儿这个善良的姑娘，让大家放松了警惕。李玲儿坐在凳子上面，美眸看向火焰，脸蛋红扑扑的，不像之前那么的虚弱了。在想什么呢？没什么，有什么话就说出来，不要憋在心里。我能跟着你们一起离开吗？我不想明天又剩下自己一个人。那些物资足够你用上1年，到时候也许灾难就过去了，可以恢复到以前的秩序。我知道我这个要求有点过分，但我能给你们做饭、洗衣服、干点杂活还是可以的。我真的不想一个人待在这里。说着说着，李玲儿的情绪就有点控制不住了。唐泽万万没想到，吃一顿饭，酒后蹦蹦跳跳一番，他自己反而要主动加入进来。我们这个团队不适合你，待在这里你会更加舒服一点。唐泽劝说道，他们每天都要给自己提供能量槽，有时候还要充当打手，工作强度可是很高的。我适应能力很强的。李玲儿，实话跟你说，我们嘎了不少坏人，跟着我们不安全知道吗？坏人本来就该死，我也想嘎坏人，给我爸妈报仇。
我去，这大明星是不是假酒喝多了，非得跟着我干什么？见唐泽不说话，李灵儿直接起身来到他面前。唐大哥，你带我走吧，我做你的女人。看来你是喝醉了。没有。李灵儿说完，直接将唐泽按倒在地，然后直接亲了上去。这可把旁边的3个女人给惊呆了。好猛的大明星，主人居然被强吻了。安白这时候缓缓醒来，睁眼就看到了眼前的一幕。原来还在做梦，让我再睡睡。不得不说，被大明星强吻的感觉很微妙，但唐泽还是将李灵儿推开。你是不是有病？我不需要你来当我的女人。不，你刚刚回应我了。那是男人正常的反应，你不要无理取闹了。我生气，你没好果子吃。唐泽脸色顿时冷了几分，叶青衣赶紧将李灵儿拉走，而李灵儿也被唐泽的态度吓到了，眼泪不争气的就往下掉。我都已经这么不要脸的去强吻男人了，甚至那还是我的初吻，祈求他带我走，为什么还是不愿意？明明给了我希望，却又将那希望熄灭，还不如让我自己默默等死。只见李灵儿突然朝门口跑去，直接将房门打开冲了出去，明显是要自我了断的节奏。估计也是跟你一样。这话让席梦自惭形秽，有尊严的死跟苟活，自己选择了后者，却还要装作一副要死的模样，想想那时候就挺丢脸的。就在众人以为李灵儿要刹车的时候，李灵儿却直接跳向了雨中。屋里的人难以置信看着她居然真敢跳。闭着眼睛跳出去的李灵儿感觉身上一点都不痛，甚至都没有被雨淋的感觉。缓缓睁开眼眸一看，我不是跳出去了吗？怎么还在屋檐下？你就这么想死吗？好好待在这里等待救援不好吗？你失去过父母吗？我是个孤儿。我失去了父母，作为女儿我却只能躲在这里苟且偷生，无法为他们报仇雪恨，还不如跟他们早早团聚去。呵呵，那你为什么要等到现在？为什么不早点去死？因为你让我看到报仇有望，你能带姐姐他们逃跑，肯定有自己的手段，还有那么多的物资，那辆车肯定是装不下，而且一般人是不可能用你们这样的防护服的。看来你很聪明，我还以为你跟小白一样是个傻白甜。我也可以当一个傻白甜，只要能报仇。你这是在跟我谈条件？唐泽微微皱眉，本以为李灵儿是毫无目的的救助自己等人，看来他心里也有自己的小九九，算是条件吧。唐泽上前勾起李灵儿那精致的下巴，叹息道：说真的，你让我略有失望。我现在已经不是什么大明星，也没什么靠山，唯一能仰仗的就是这具身体，姐姐们能做的我也能做。你是看出来了？姐姐们入座吃饭都要看着你点头，感觉你们不像是正常男女朋友关系，更像是上下级关系。唐泽笑了笑，还真是小看了这女人，都猜得8、9不离10了。你就这么笃定能为父母报仇吗？万一报不了，不是亏大了？那总比原地等死好，况且做生意本来就是有赚有亏的。呵呵，说的还挺有道理的。那我们算是达成交易了吗？都没验货，怎么能算是达成交易呢？我很干净，没有人碰过我。李灵儿紧咬银牙，没想到自己居然还能说出如此羞涩的话语。唐泽听后却是笑了笑，屋里都是号称第一次，随即凑近闻了闻，有点意味。我喜欢香喷喷的女人，这个样子验货，我是要退的。可是我也想洗澡啊，但没水。现在有水了，你可以去好好洗干净。好，我现在就去，楼上等你。说完，李灵儿就低着头跑进了屋。这辈子最羞人的话刚刚全部给说了出来，但是为了报仇，这又能算什么呢？呵呵，到头来从进屋开始，别人就在打算盘了。哎，我就说嘛，这个世道已经没有心思单纯的人了，更加没有平白无故的帮助，都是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哪怕是这个李灵儿也不例外。唐泽心里既高兴又失落，高兴的是有了李灵儿这么一个大明星女人，不高兴的也是有了李灵儿这么一个大明星女人，心里唯一的美好也破灭了。这该死的末世！走进屋里，孙婷直接恭敬道：恭喜主人。其他3女也是上前恭喜了一声。我现在真怀疑是你们把人家教坏的。唐泽感觉李灵儿变得太快了，之前都没有一点征兆，仔细想想感觉很不对劲，不过现在也无所谓了。我们可没有，绝对没有，只是纯粹的恭贺主人喜得角色一枚。又来了一个分摊伤害的，嘿嘿。半个小时后，唐泽来到了卧室，看见李灵儿在那边冻得瑟瑟发抖。你不知道开空调吗？来电了吗？刚刚弄了一下发电机，原本不想弄，毕竟你这个别墅的灯一亮，周围那些人肯定会来找你麻烦。你的车停在那里已经是麻烦了，你们一走，我估计也活不了多久。你这是在怪我喽？把头抬起来。李灵儿缓缓抬起头，看向唐泽那双具有侵略性的眼睛，俏脸立马涌出一抹嫣红。确实是一张美丽的脸，勉勉强强能验货了。现在你可以过来亲我了。李灵儿突然惊呼了一声，一般不是应该男生主动吗？啊什么呀？难道还让我来服务你吗？对不起，我不是很懂。1个小时后，唐泽意犹未尽地走下楼。大明星带来的感觉确实不一样，就是身子骨弱了些，没尽兴啊。主人都不怜香惜玉了。席梦调侃道，现在也大概摸清楚唐泽的底线了，有时候开玩笑那叫情调，但不该开玩笑的时候可千万别去碰。呵呵，我起码教了半小时，你们好好教教他。我发现开灯后，周围那些别墅的人都朝我们这里看，
他们只有羡慕的份，本分一点，老老实实还好，不然就是死。叶青衣被唐泽搂着，听着唐泽霸气的话语，双目渐渐出现了崇拜的目光。主人，走，刚刚没尽兴。说着就搂着叶青衣朝着楼下的房间走去。安白见状眼睛一亮，直接偷偷的溜了进去。客厅里的孙婷和席梦对视一眼，以后这女人一多，什么时候才能轮到自己呀？夜幕降临，整个双东区都陷入了黑暗，唯独这一栋别墅散发着光亮。厨房里时不时发出悦耳的笑声。李玲那是带伤下楼给大家做饭，还好有安白帮忙，不过也被调侃得面红耳赤。以后还是随缘吧，现在5倍速度够用了。没想到得到李玲儿能量槽居然直接涨到了 74%， 马上就要解锁 3.0 礼包了，不知道里面会有什么好东西。这 2.0 现在已经无人能敌了， 3.0 礼包一开，还让别人怎么活呀？嘿嘿。很快，一大桌丰盛的晚餐就做好了。唐泽坐在餐桌前，看向站在旁边的几个女人，都坐着吃吧，搞得我真像个变态似的。一旁的孙婷闻言一本正经的抢先说道：跟主人一起共餐，那就是以下犯上，这是最基本的道理，也请主人理解。无规矩不成方圆，这也是让新人知道这里是谁当家做主。是的，我们不能冒犯主人的权威，以后的新人只会越来越多，吃饭就是立威。席梦的话更是让在场的女人们赞同，以后新来的呀，台后面跪着去，前排没资格跪。行吧，1个星期就一起吃一次，这个要求不过分吧？3个月一次。唐泽都被他们给整得无语了，这都是谁带的歪风邪气？站出来，看老子不抽他！其实坐着吃饭会有一种家的感觉，而唐泽从出生到现在都是一个人吃饭，也许是中午那顿饭触动了某一根神经。吃完饭，唐泽直接坐在沙发上，拿起手机想要看看末世小说，再补充一下知识点，居然一点信号都没有，看来这通讯马上就要全面中断了。主人，你还没给我们投食呢。投你个头，自己没手啊，主人还得伺候你们呀，什么歪理？唐泽骂骂咧咧的白了几女一眼，最近是不是我的脾气太好了，给他们整膨胀起来了？看来得丢几次骨头才老实，一个还能喂喂，5个还喂个毛。小玲儿，你惹主人生气了啊？没有吧？有的，主人说你那小虎牙太尖了。小白姐，等下你教教我。好的，没问题。一会儿你去车库拿串香蕉。你们2个不吃饭在那偷偷聊什么呢？没什么没什么，吃饭吃饭，嘿嘿。安白和李玲头摇得跟拨浪鼓似的，而李玲则是感觉脸上滚烫滚烫的。饭后，大家坐在沙发上吃着水果发呆，电视没电视，网络没网络。对了，咱们是不是该听听小玲儿的故事了？啊，我不会讲故事啊。哎呀，主人的意思是说，介绍一下你以前的经历，从小到大开始。我怎么就没这种运气，只能在直播间里混口饭吃。灵儿，你身后应该有大老板罩着的吧？没有吧？怎么会？难道你没有被钱过吗？叶青衣难以置信，像李玲这样的美貌绝对是那些有钱人最爱的。没有啊，主人知道的。我懂了，看来你身后有一个默默付出的男人，只是还没来得及站在你面前，这末世就来了，然后就便宜我了。哎，那老板怕是要哭晕在厕所了。李玲儿被几人说得面红耳赤，连忙解释道：哪有什么老板，乱说。哎呀，着急了，着急了。看着几女意味深长的眼神，让李玲儿更加着急了，看向唐泽，仿佛在说：我真的没什么老板。好了，你们都别逗他了，看把人家急的都快哭了。真是人比人气死人呀，我当时也哭得梨花带雨。主人，你的心硬的跟石头一样，人家灵儿一着急你就心疼了。而在众人聊天的时候，完全没有发现外面的雨已经停了，这也是末世之后第2次雨停。行，你们都这么说了，小玲儿过来，让他们好好羡慕一下。4个女人一听顿时起哄，口哨都吹起来了。然而就在这时，突如其来的敲门声打断了几人的欢闹。唐泽顿时皱起了眉，起身走向门口。看来他们已经等不及了。席梦语气冷了几分，一旁的孙婷已经拿出了手枪检查起了弹药。李玲儿看着目瞪口呆，没想到居然有枪。这时候怎么会有人来？因为我们这是唯一亮灯的地方。要不我们戴上口罩吧？我们长得这么好看，为什么要遮住呢？那万一都干了。你的第一课马上开始了，好好学哦。说话之间，唐泽已经开门把人放了进来。看着进屋的10多个男人，唐泽露出招牌式的笑容。各位，这么晚了过来有什么事情吗？你好，我叫左志贤，住在对面那栋别墅。您应该在电视上看见过我。没见过。唐泽实话实说，确实没见过，不过却立马引起后面一个年轻人的不满。小子，你面前的可是我们华安市首富，你居然不认识，是不是没长眼？你给我闭嘴！左勇撇了撇嘴，满脸不在乎，心里却是惦记着刚刚在车库看到的那辆改装车，简直太酷了，想着怎么把那辆车搞到手。不好意思，犬子不懂事，见谅。没事没事，不打紧的。唐泽依旧贯彻老实本分谦虚的态度，但这个态度落到这些男人眼里，那就等于2个字：好欺负。我们过来也没别的意思，就想问一下，你们这怎么会有电的？我买的柴油发电机。原来如此，
那车也是你的？是啊，也是我的。10多个男人不敢相信，眼前这个普普通通的年轻人怎么会拥有如此多的物资？他们可还记得之前他还敲过他们的门，而且都穿着怪异的防护服。你们还有什么事情吗？我都准备睡觉了。爸，你快看，女人，美女，不对，是仙女。左勇突然激动了起来，说话都有些语无伦次。也直到这时，他们才看见不远处沙发前的几个女人，顿时眼睛都亮了，甚至口水都要流出来了。唐泽有一点不得不承认，这几个女人的杀伤力确实很大，精神层面的那种。咦，那个女人怎么有点面熟，长得好像一个明星啊？是李灵儿，她是李灵儿。我去，李灵儿住在这里，我们居然都不知道。左勇也看见了李灵儿，真人可真美啊，红光满面，带着一点小可爱，但旁边那个也好看啊，还有左边右边的。我的妈呀，怎么办？这几个女人我都好喜欢，我都想要怎么办？左勇直接略过了唐泽，上前走到几个女人面前，顿时就闻到了一股香喷喷的味道。这女人香可真是令人着迷啊！美女们你们好，我叫左勇，后面那个胖子是我老爸，他可是华安市首富哦。几个女人都没搭理他，直接走到了唐泽身后。席总，你怎么在这里？左总，真是巧啊，我们小区已经乱了，所以大伙儿就跑到这里来躲躲。席梦显得很自然，而男人们的眼里却只剩那美丽的容颜，还有藏在衣服内的魔鬼身材。哎，出了这种事情，首先倒霉的就是我们这些有钱的。之前停了一次雨，来了好多大街的，差点就冲到我家里，还好没多久又下雨了，都淋死好几个，灰头土脸的跑了。是啊，现在不团结就要被抢被嘎了。所以说，我们要一起团结起来，那样才能有活下去的希望。自私自利那是绝对活不长的。左总说的对，我是赞成的。席梦脸上笑眯眯的说着，眼眸深处却是已经透露出一股寒意。这死胖子一副老领导的模样，让他很不爽。我 TMD 的，你们居然还有水果吃！厨房里传来了左勇的声音，也不等同不同意，左勇直接就抓起桌上的西瓜啃了起来。真的是，以前本少都不屑吃的西瓜，没想到这么甜。什么？还有西瓜？男人们听后也是走向了厨房，看见桌子上的水果，二话不说就拿，搞得跟自己家似的。唐泽笑眯眯的看着，李灵儿有点害怕，靠在唐泽身边。对于李灵儿来说，现在什么都给了唐泽，唐泽就是他的一切。要是唐泽死了，这些男人恐怕会把他玩成尸体。有几个男人嫌厨房太挤了，把西瓜拿到了客厅里，西瓜汁不断的从嘴角流下，掉在那价值不菲的地毯上，这可把孙婷和叶青衣给气炸了。那可是今天晚上睡觉的地方，还得换地毯。这些王八蛋，西瓜很好吃是吧？等主人玩够了，我再请你们吃花生米。小白、林儿，你们别愣着呀，快给这些老板们再切几个西瓜过来，咱们的首富可都还没吃到呢。唐泽倒是大方的不行，这让左之贤很满意。这年轻人对自己很尊敬，甚至是敬畏。小白拉着有点紧张害怕的灵儿去拿西瓜，而客厅的男人们一边吃着西瓜，一边看着两女，目光中的贪婪已经快隐藏不住了。尤其是那左勇，邪恶已经挂在了嘴上。很快，西瓜再次被安白端了上来。刚刚没吃到西瓜的男人疯抢起来，不过那左之贤倒是没去抢，毕竟还要顾及他那首富的形象。这臭小子也不知道给他老子拿一块过来，一点眼力见儿都没有。左总，尝尝，这西瓜老甜了。多谢小兄弟，现在好人可不多了。那可不是，我遇到的全都是坏人，连女人都不例外。女孩们听着唐泽的话，眼神怪怪的。我们哪里坏了？主人真是乱说。左之贤一下没听懂唐泽那话的含义，吃着西瓜转移话题道：以前咱们华安市哪怕是冬天都没降到0度过，这寒冷的天气简直就是雪上加霜。唐泽没搭话，而是摸出一包华子，给了左之贤一根。这小子居然还有华子！左之贤也没客气，单手接过了唐泽递过来的华子，直接叼在嘴巴上，但没火。这时候唐泽又递来了火，左之贤手上没任何动作，只是伸出头将华子点燃。唐泽见状，笑容又浓了几分。我在华安市也打工了几年，没碰到过这么冷的天气，估计只有北方人才能适应。如果这温度再降下去，恐怕连北方人也扛不住了。你小子居然还有华子，也不给本少发一根，这么不懂事。左勇走来大大咧咧地说道，根本就没把唐泽放在眼里，一把拿走了唐泽手里的那包华子。唐泽还想听到左之贤制止的话吗？结果这当爸的只是看着，并没有说什么。叼着华子的左勇缓缓走到孙婷面前，带着挑衅朝着孙婷吹了一口。美女穿得这么少，要不索性别穿了吧。左勇说完，居然伸手就去拉孙婷的衣服。孙婷已经快压制不了了，都想直接掏出枪给这小子来一个爆头，但主人还没玩够，也就只能压住怒火，露出惊慌的表情，躲到了唐泽身后。你在干什么？左之贤看似劝阻，但语气却并没有那么严厉。左勇也是一脸无所谓，开个玩笑而已嘛，都激动什么？老爸你还装什么呢？都快1个月没碰女人了。其他的男人开始以包围的架势站在周围，还有2个到处走动，仿佛是在找什么物资。主人也真是的，这扮猪吃老虎有什么好玩的？直接砰砰几枪不就完事了？男人怎么都爱玩这个？
都有些困了。左总，我们要休息了。左之贤看了席梦一眼，将烟头丢在地毯上，刚要说话，就听到车库里传来了惊呼声。我 TMD 的，车库里居然有这么多物资，你们快来看啊！男人们冲进车库，当看到那满满的物资时，眼睛都亮了。美女，物资，这不就是末世里的巅峰？看着男人们疯了一样的抢夺物资，李玲再也忍不住了。那是我们的物资，你们不许抢，不要抢我们的物资。但这劝阻的声音并没有人理会，甚至有几个男人听到声音后，目光贪婪地看着他，恨不得一口将他吃掉一样，吓得他赶紧低下头躲在唐泽身后。你这小子有手段啊！这些物资和车都是抢来的吧？这 TMD 的什么神仙生活，难怪那几个美女都愿意跟着他，原来都是为了物资。你们吃也吃了，拿也拿了，现在该走了吧？左之贤听后笑了笑，并没有理会，而是直接走到沙发前坐下。之前我不是说过了，要互帮互助吗？你们却要赶我们走，这多少有点自私了。这话都把女孩们给气笑了，不愧是首富，立马就站在道德的制高点谴责他们。左总说的是，我带他们上楼，你们在楼下吧。臭小子，你居然敢让我爸住楼下，你是想死了不成？只见左勇直接拿出一把精致的尼泊尔军刀，其他男人也不装了，纷纷从衣服里拿出家伙。唐泽脸色顿时巨变，这反应还有这表情看的女孩们目瞪口呆。如果早点认识他的话，我都能带着他一起演戏了。左总，您这是？唐泽那颤颤巍巍的声音都让席梦拜服，难怪自己被骗得那么惨。左之贤站起身来，居然从腰间拿出了一把金色的沙漠之鹰，唐泽都给惊呆了。除了左勇之外，其他的男人也都目瞪口呆。以前只是打算作为收藏品，没想到现在居然派上用场了。左之贤直接开了一枪，巨响声把左勇都吓了一跳，女孩们立马躲在唐泽身后，那娇弱的模样并没有让男人们升起怜悯之心，反而让他们更加的迫不及待。左总，这不至于要嘎我吧？我还没嘎过人，你就让我体验一下，这些女人我会帮你好好照顾的。爸，我要2个。左之贤目光看着唐泽，脸上还带着笑，直接就扣动了扳机。砰的一声，子弹缓缓地从枪口飞出，没错，是缓缓的移动，跟个乌龟爬似的。你们真的很没意思啊，才玩了这么会儿就要结束了，哎。随着唐泽的话，弹头掉落在地毯上，仿佛也掉落在众人的心田中。不只是这些男人傻了，就连女孩们也是目瞪口呆。难道这就是吸血鬼的实力吗？居然如此的夸张，连这飞出的子弹都能控制住。你也是咱们华安市的首富，居然也做出如此卑劣之事，实在是让我略有失望了。真心果然换不来真心，看来在这末世里也只剩下一报之报了。本以为末世法则也会有错的地方，现在看来网上那末世法则没骗我，还是继续当一个没有感情的人吧。左之贤不敢相信地看着眼前的唐泽，脑子里还想着他为什么没死，刚刚怕不是出现幻觉了吧？只有靠近门口的一个男人终于是反应了过来，拔腿就往外面跑去。砰砰2枪，男人双腿中弹。叶青衣那冰冷的声音宛如寒冷的天气一般。不是想住在这里吗？走什么啊？我答应了吗？男人们看着叶青衣手里的枪，个个宛如雷击一般。他怎么也有枪？小丑竟然是我们自己！爸，你还愣着干什么？开枪啊！左之贤听到儿子的大喝声，终于回过神来，想要扣动扳机，但手指却怎么都压不下去。唐泽上前伸手按在黄金沙鹰上，轻而易举就拿到了手里。不愧是黄金沙鹰，这重量确实有点。爸，你怎么？左总，你在干什么？男人们连连惊呼，这枪怎么就被夺了去？唐泽握着黄金沙鹰来到了左勇跟前，后者惊恐地看着唐泽，裤子都渐渐湿了，而唐泽只是从左勇的衣服里拿出了自己那包华子道：我的华子你也敢抢？现在尿裤子也救不了你。听到唐泽的话，左勇心里涌出一股羞怒。当唐泽转身的时候，手里的尼泊尔军刀直接砍了下去。尼泊尔军刀掉落在地，左勇捂住流血的手掌，目光惊慌地看向孙婷，还有他手里那枪。怎么有2把枪？我们这些人居然跑来强土匪窝，这些女人看起来弱不禁风，原来都是装出来的。我 TMD 的怎么办？臭女人，你打伤我了！孙婷早就想这么干了，拿着手枪缓缓走到左勇面前。我忍你很久了，给姑奶奶跪下。你 TMD 的做梦，我死也不跪。我的儿啊！那你就躺下吧，凭你也配扯我衣服？弹夹被清空，孙婷终于感觉解气了，差点就成忍者神龟了。李玲儿看到这一幕，感觉肚子里开始翻滚起来。一旁的唐泽喝道：给我忍着，不然就别跟着我们了。听着唐泽冷漠的话语，李玲儿仿佛看见了另外一个唐泽，只能压制住心里想吐的冲动。我再说一次，都跪下！孙婷扫视所有男人，这时候的男人们哪还有刚开始的贪念，只剩下无限的恐惧。怎么办？连左总的儿子都被爆头了，这女人简直心狠手辣，宛如蛇蝎，肯定不会放过我们的。很快，男人们顶不住压力，统统丢掉手里的家伙，跪在了地上。
我家主人好好招待你们，让你们有吃有喝，而你们却如此报答，简直人神共愤啊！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我们下次不敢了。小哥，不，这位大哥，这都是左志贤出的主意，我们都是被他蛊惑的。对，是他提出要抢你们的，我们都不知道。一旁的左志贤闻言双面喷火，怒喝道：你们这些王八蛋，现在把责任全部推到我的身上，你们都不得好死！唐泽嘴里叼着一根华子，看向左志贤说道：左总，别人给你递火的时候，你起码也要伸个手啊，这也是起码的尊重，不是吗？我错了，下次一定不。什么？你还想让我给你递火？不，我递。可惜晚了。唐泽说完便看向叶青衣，叶青衣乖巧的将枪放在了唐泽手里，而唐泽将身后的李玲拉到身前来。你是新来的，现在就是第一课，感人。啊，什么？这个我……李玲怕了，身子都忍不住发颤，她哪敢感人啊？拿着。李玲发现自己的力气仿佛被抽干了似的，抬手都很难，更别说拿着那把枪了。我不想重复第二遍。席梦上前突然按住了李玲的香肩，说道：灵儿，别怕，你能行的。可是梦姐，如果不是我们比他们强，现在会是一个什么结果？你自己想想吧。是啊，如果不是主人强，那么现在恐怕已经被这些混蛋给糟蹋了，死都不知道父母的仇人是谁。忽然，李玲感觉手臂有了力气，伸手接过了手枪，别说握枪的姿势还挺标准的，毕竟演戏的时候也练过。开枪！随着唐泽的话，跪在地上的男人们都吓坏了。不要嘎我上有老下有小，我老婆昨天才给我生了个孩子，看在孩子的份上，别嘎我。面对这样的哀求，李玲迟疑了，还是下不去手。这些话已经是末世的标配了，我都已经听了好多回了。你不是要为你父母报仇吗？而你现在连人都不敢嘎，是不是凶手跪在你面前求饶，你也会饶恕他们？不，我不会。那你开枪啊！李玲儿绷紧手臂，但怎么也按不下去。唐泽长叹一声，将孙婷手里的枪拿到手里，抬起直接对准了李玲儿的脑袋。李玲儿甚至能感受到枪口的余温，脸色瞬间煞白。我说了，他无法融入，这个结果你们满意了？唐泽看向几个女人，李玲儿能变得这么快，肯定是他们给出的主意。究竟是谁？追究已经没什么必要了。4个女人都没说话，心里只是在想：玲儿，你快开枪啊，开了就没事了。圈子不同就不要应激，你还是别跟着我们走了，留在这里吧。不过这雨停了，估计很快就有人来这边抢东西，你也会被抢走。不如我送你一个痛快，早点去见你的父母，免得被人糟蹋了。李玲儿带着尖叫，疯狂扣动扳机，这几枪仿佛击碎了内心的柔弱，击碎了他那怜悯之心。跪在地上的男人们都感觉自己要死了，但随着枪声消失，睁开眼一看，除了2个倒霉蛋，其他人都好好的。虽然清空了弹夹，但李玲儿依然在不停地扣动扳机。给他换个弹夹，继续。安白立即走上来换了弹夹，给了李玲儿一个鼓励的拥抱。想想你的父母，也是被他们这种残忍的人嘎掉的。作为女儿的你，好好想想吧。男人们一个个倒下，此时李玲儿的双眸变得坚定起来，和之前的柔弱简直判若两人，仿佛在刚刚那一刻成长了起来，融入到这个末世的环境。不是你死就是我亡，没有第3个选项。不要搞我给你们钱，给你们公司，我身价上千亿，你们要什么我给什么。左志贤早已经吓懵了，不停的求饶，然而双目冰冷的李玲儿还是将枪口对准了他，扣动扳机。没子弹了。李玲儿的眼眸显得空洞无神，仿佛灵魂都被他自己锁了起来。大梦吗？带他去休息一下。是，主人。席梦拉着李玲儿朝着旁边走去，而李玲儿却还看着背下的屎尿全喷的左志贤。还有一个没被我嘎掉。灵儿乖，不用管他，你现在要好好休息。不行，主人会不要我的，主人会嘎了我的。依依，你也去。好。唐泽没想到会把李玲儿逼成这样，叹了口气。女人想要在这末世保护好自己，这就是必修课。走到左志贤身边，左志贤抬头还准备求饶。大哥，你们清理一下，我出去溜一圈。唐泽淡淡的说道，直接走出那充满血腥味的客厅，好心情随着这伙人的到来全没了。来到对面的别墅，虽然门被锁着，但是显然挡不住唐泽的脚步。屋内一片漆黑。老公，你把对面的人都嘎了没？我听到了好多声枪响。唐泽没说话，走到了客厅里，月光透过玻璃照射进来，里面女人年纪不大，看起来也就30多岁。嘿嘿，这首富还喜欢老牛吃嫩草啊。你是谁？我老公有枪的，你给我滚出去。你说的是这把吗？唐泽抬起手，女人呆呆地看着唐泽手里的枪，脑子一下没反应过来。嫂子，别害怕，我不嘎女人的。半晌后，别墅响了一声枪，唐泽也从别墅里走了出来，深吸一口气，走回李玲儿的别墅。小可爱们都被丢了出去，屋子里的孙婷和安白还在拖地，而楼上传来李玲儿猛烈的哭泣声。没事，哭出来就好了，我们还有下半场呢。
没多久，席梦就和叶青衣下了楼，李玲儿也跟在一旁，感觉就像受惊的小兔子似的，红肿着眼眸，人见犹怜。都去打扫一下。面对唐泽的无视，李玲儿咬着红唇低头不语。去吧，不会怪你的。他最喜欢吓人了，没事的。不过叶青衣虽然这么说，但她也不知道唐泽什么时候就来真的，这才是最可怕的。李玲儿深吸一口气，来到唐泽跟前，而唐泽依然没有看她。先去搞卫生，其他的以后再说。对不起，我错了。错了？错哪了？这话让其他几个女人一愣，这3个字以前好像是女人们的台词吧？我胆小，我爱哭。你不是号称适应能力很强吗？我可不想带着个哭哭啼啼的拖油瓶在路上。李玲儿闻言立马就擦掉泪水，那擦眼泪的模样就像孩子似的。今天晚上还很长，对你们考验还没结束，这雨啊，一时半会儿还降不下来。我不会再让您失望的。唐泽起身随手一挥，5把自动步枪就出现在了桌子上，还有好几箱弹药。搞完卫生后，你们每人一把，击杀人数第一，我就奖励他1个愿望，2个还不会玩的，小婷婷你们教教他们。这种奖励无疑有很大的诱惑。忙完后，他们就开始准备起来。对于自动步枪，不只是李玲陌生，席梦也没玩过。还是装红点瞄准比较合适，握把就用直角的，枪口用长一点的，精准度会高一些。小白姐，你怎么这么懂啊？谁说女孩子就不能玩枪了？而且我最喜欢助人的了。一旁的唐泽听后一脸无语，这些巫女简直没谁了。去外面开几枪适应一下后坐力，别到时候出糗。砰砰砰的枪声响个不停，这把准备要进来抢东西的人群给吓坏了，还以为别墅区里发生火拼。看着手里的家伙，算了，咱们还是换一个小区吧。而整个华安市，人们已经从家里走了出来，第一个目标就是超市、便利店、大型商场这些地方，所以这些地方出现了最激烈的抢夺战。为了一瓶矿泉水的争夺，嘎掉个7、8个人已经再正常不过了。街道上到处都是小可爱，有些人本就已经饿得饥肠辘辘，出来也没力气抢东西，体质虚弱的摔倒后就再也没能站起来。末世仿佛这时候真的来了。末世降临，我获得无线系统。幸福小区外面停了只有轮毂的车辆，少说也有30多辆，而在所有车的最前面却是一辆老头乐，但这个老头乐车后却挂着一个个血淋淋的大西瓜，让人极度不适。而在小区里，此时正在进行毫无人性的杀戮掠夺，这群人处理方式不留活口，不管男女全部嘎掉，然后搜集物资。为首的男人大概30多岁，刚硬的脸上没有多余的表情，手上拿着一把唐刀，跟在他身后的很多人都有各式各样的冷兵器，青龙偃月刀都被拿了出来，直接斩下一个业主的大西瓜。可以发现这个男人的架势很标准，平日没少练。求求你们不要干我，我可以给你们当女人，让我干什么都行。一个25左右的女人跪在地上苦苦求饶，然而男人双目平静，快速拔刀斩下。物资一件都不要留下，抓紧时间。是，罗老师。这群人是武术学校的，队伍里还有几个老师，其他都是年轻的学生。这些天他们已经在学校里经过了几番厮杀，最后只剩下这些人。而那辆老头乐就是罗成的座驾，后面挂着的都是他的手下败将，其中有2个还是之前的同事。对了，留几个女人，毕竟都是血气方刚的年轻人，但可不要过度，免得手脚无力。老罗，这次收获不小啊。说话的是另外一个老师，名叫于彤，一手擒拿术很是了得，从武校里杀出来可不容易，都是高手。罗成抬头看向夜空中的圆月，趁着还没下雨，多抢点。这几个女人还是少了些，大家多多少少都想1人1个。罗成闻言眉头一紧，习武之人少近女色，还1人1个，让他们干脆都死在肚皮上算了。于彤听后有些尴尬，不知道怎么说。话虽如此，但大家毕竟好不容易杀出来了，总得释放一下吧。罗老师，于老师，咱们去抢有钱人的小区吧，听说那边的女人好看呀，对不对同学们？一听到这个，男生们跟打了鸡血似的。老罗，就让同学们放纵一晚上，别那么严格嘛。罗成看了一眼于彤，没有说话。于彤笑道，去珊瑚小区吧，那也是咱们华安市有钱人住的地方，把那些人都嘎了，咱们也能住在豪华小区里。那就去吧，希望珊瑚小区还没被别人抢过。就在这时，一个男人连滚带爬跑了出来。还敢跑？等抓住看我不把你手脚敲掉！罗成伸手一拦，那同学见状只能停止了追击。一旁的于彤无奈摇了摇头，哎，这个神经病又要来了。我给你一个活命的机会。什么？男人恐惧中带着怒火，刚刚妻儿都被这些人渣给嘎了，这是一把刀丢在了男人面前。单挑，你赢了，我死；我赢了，你死。男人看着眼前的刀子，那上面还残留着妻儿的血迹，顿时把刀握在手里，双目的怒火完全将恐惧压制。好，来吧。忘了告诉你，5步之内我无敌。话音刚落，银光一闪，男人的西瓜就滚落在地，瞪大了眼睛，仿佛有些难以置信这么快就结束了。出发，珊瑚小区。别墅里，叶青衣还在弹钢琴，自动步枪就放在钢琴上，显得很另类。别墅区里早就乱作了一团，
只是这栋楼比较靠内，还没波及到这里而已。唐泽还故意把灯关了，他可不想为其他有钱人吸引火力。大哥，你听，好像有人在弹钢琴。有钱人玩的就是花，弟兄们，那我们就去看看，到底是谁心这么大。一行人很快就来到了别墅门口，这里和别的不同，房门居然都不关的，外面的草地上还摆放着10多具小可爱。大哥，感觉有点邪门啊，要不我们还是走吧。装什么？弹个钢琴，外面摆上小可爱，以为自己拍电影呢？别怕，都跟我来。说完，大哥首当其冲，直接走上台阶准备进屋。不过下一刻，大哥的心都要跳出来了，黑乎乎的屋子里居然伸出一根枪管，缓缓后退中，里面的人也走了出来。大哥看到之后，仿佛都要忘记刚才那恐惧了。大哥，你干什么？怎么不进去了？小弟们站在后面看见大哥不断后退，也是担心不已。而拿着枪的李玲也是解决了自己胆小的毛病，那就是想象自己现在在演戏。今天的角色就是一个无情的女杀手。美女，玩具枪吧。那你睡下，看看是不是玩具枪。大哥还没回答，李玲直接就扣动了一下扳机，直接送走。后面的小弟宛如雷劈一样站在原地，刚转身准备跑路，李玲这边就开始挨个点名。随着最后一枪打完，还有一个小弟站在原地不知所措。席梦从旁边出现，轻松解决。看，我就说不是很难吧。我不会让你失望的。 TMD 的，来晚了，这些别墅都被抢了，让你们早点过来不信，有钱人肯定最先被抢。你们看，前面好像有个女人。哦，3辆车开停停，终于是开过来了。席梦带着一抹惊慌跑了过来，车里的男人看到席梦的时候惊艳无比。美女，是不是要搭便车呀？席梦刚要说话，枪居然从后背滑落，这让席梦苦笑连连。而车里的男人们看见地上的大宝贝，瞬间呆滞。不好意思，没绑紧。说着，席梦便捡起了枪，一阵突突。车内的男人还没冲出来，便被打成了马蜂窝。后面的车子见状，急忙倒车，但轮子只剩轮毂不停地空转。别急着走呀，小哥哥们！不要开枪，我们马上离开。还倒屁车啊，还不快往前撞死他们！车内的男人们乱奏一团，但枪声已经响起，不给任何机会。看来他们已经适应了末世的节奏，这下不止多了5个暖床的，还多了5个打手，不错。2分钟不到的时间，这些过来抢劫的就被5个女孩子全部解决。李玲儿也终于体会到掌控自己命运的感觉，而不是像之前一样担惊受怕。厉害啊，灵儿，嘎的人比我还多。是婷姐教的好，好好准备一下，还会有人来的。孙婷看向天空的圆月，似乎越来越亮了，根本没有一丝要下雨的模样。不下雨的话，杀戮就不会停止。没过多久，果然又有车子往这边开过来，然而迎接他们的就是无情的子弹，甚至还有丢手雷的，简直太凶残了。而唐则连出手的机会都没有。主人，那边又来了好多车，恐怕这波得有30-40辆，怎么办？你们都先躲好，我去看看这伙人什么来头。5个女孩到周围找地方躲了起来，静待猎物上钩。而唐则仍然坐在那里弄烧烤，就像是一个普通的夜晚，完全无视远处过来的那几10辆车。这里都被抢过了，应该没什么价值。有点不对劲，你看那边那个人，那是在烧烤吗？于彤诧异地看向唐则，外面都杀疯了，居然还有人在烧烤。而罗成却是一脸严肃，看着周围一地的小可爱，再看向唐则。我有种直觉，那个男人很危险，非常的危险。危险个锤子！同学们，谁去把前面的男人嘎了？我们今天晚上吃烧烤。同学们听后立马欢呼起来，个个自告奋勇，也不等罗成阻止，就纷纷朝着唐则跑去，手里的家伙早已扬起。而唐则看着冲向自己的人群，提上靠在一旁的斩马刀，直接迎了上去。同学们看到唐则手持斩马刀，非但不害怕，反而是兴奋的大喊。但是下一刻，唐则直接一个劈砍，冲在最前面的那个同学直接被一分为2，后面3个跟着冲锋的男生都懵了。打架的时候分神，这可是会要命的。唐则的斩马刀无情的砍下，地上就多了4具小可爱。远处的罗成看着唐则，脸色凝重不已。他就是珊瑚小区那个人，应该就是他。不过跟我想的一样，空有一身的蛮力，却只会劈砍而已。我去解决他。小心点，这人感觉有点邪乎。于彤有些担心，毕竟之前去珊瑚小区扑了个空，回想起那边那个停车场，简直无法言语。罗成嗯了一声，拿着唐刀朝唐则走去，步伐稳健，眼神犀利。相差5米的距离时，两人都停住了脚步。你力气很大，却没有招式，动作过于蠢笨了一点。罗成一上来就开始说教，唐则打量着罗成的穿着，还有手里那把唐刀。你似乎有点实力。确实有一点，所以想来会会你。呵呵，你是第一个向我挑战的人，你要是赢了的话，我死，但如果我赢了，你们所有人都要死。罗成听后眉头一皱，毕竟这是自己的口头禅。罗老师，嘎了他也太嚣张了，还敢让我们死？对，大卸八块，在这给我装什么？同学们纷纷咒骂，罗老师在他们心里可是神一样的地位，高手中的高手。好，我应了，但我有一个要求，我赢了，不用你死，给我当小弟就行。
可以。唐泽爽快的答应。善意的提醒你一句，5步之内我无敌。呵呵，我倒是很期待你的表现。一场单挑马上打响，气氛一下变得紧张了起来，就连躲在远处的女孩们都很紧张，生怕唐泽会划破了皮。他的力量很强，等他先出刀，我只要躲过了他那第一刀，便是他的死期。唐泽看着罗成一直不出刀，也懒得等，扬起刀就斩下。就是现在，去死吧！罗成躲避之时，同时拔刀直斩唐泽的脖颈。什么时候他做小弟，那都是迷惑对手罢了，让对手认为输了也没关系。只是下一刻，罗成感觉腰间一凉，怎么自己在往下滑？自己的刀刃为什么会偏离那么多？这不可能啊！一声闷响，罗成倒在地上，目光却看向自己的下半身。还没断气的罗成脑子里不停闪过刚刚的画面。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他那一刀斩下，怎么可能中途变换方向？这不科学啊！为什么会这样？我为什么会死？好痛啊！如果你遇到的是别人，5步内确实无敌，可惜你匹配到了我。听到唐泽的话，罗成带着不甘咽了气，后面的于彤都没反应过来，太快了，根本就没看到发生了什么，罗成就被打了。同学们也是个个呆若木鸡，心中的偶像居然被秒了。看着走来的唐泽，于彤怒喝一声，驱散心中的恐惧。五指成爪低喝道：那就让我来领教一下阁下的刀。唐泽再次扬起斩马刀，于彤一个华丽的步伐扣住唐泽的手腕，心中顿时暗喜，但突然发现自己也只能这样，却没办法移动，硬得跟钢筋似的。连刀都不用，这么看不起我吗？于彤心跳加速，感受到唐泽那死亡目光，心都要从嗓子里跳出来了。下一刻还没反应过来，自己的手腕反而被抓住，一声惨叫传出，于彤的手腕直接被捏断，唐泽顺势抓住他的手臂，直接扯了下来，又是一脚踢断了他的双腿。答应别人的事情就要做到，给我杀！话音刚落，旁边的花丛中无情的子弹顿时射出，那些武校的学生瞬间就倒了一半，还有一半藏在车子周围，但也吓得不轻。我说什么来着？珊瑚小区墙上那个洞就是被他给弄出来的，连罗老师他们都不是对手，完了，我们死定了。说完没听到回复，回头看去，只见身旁的同学缓缓倒下，脑瓜子还在飙血，等他再次转头面对的却是一把扬起的斩马刀，随即就是天旋地转。几个女孩子从周围走出，跟着唐泽一起清场，面对拿着冷兵器冲过来的年轻人，眉头都不带皱的，直接扣动扳机，这就是掌控他人生死的感觉。席梦和李玲终于体会到了，不用再害怕男人们的威胁，因为自己才是那个威胁。随着枪声消失，最后一个男人也缓缓倒下，唐泽手握斩马刀，浑身是血，双目冰冷，仿佛变成了一具没有感情的杀戮机器。女孩们看着唐泽，美眸不禁变得异样起来。还没结束，继续。女孩们回过神来，开始清点弹药，等待下一批猎物。新的一轮杀戮就此上演。渐渐的，这条路被小可爱们铺满，就像通往地狱的大门似的。别墅区就不缺人来抢，但后来的人看到堆成小山一样的小可爱，就算再怎么贪婪也不敢再往前一步。虽然幻想里面有物资和美女，但跟自己的命比起来，似乎也不是那么重要。抢其他地方也一样。唐泽一行人回到别墅，大家似乎还处于亢奋之中。谁是第一名？我干了109个。厉害，你们几个呢？我忘记数了。我也忘记了。看向安白和孙婷，两人只是笑了笑。李玲顿时明白了，姐姐们是在让我啊。那你可不能辜负他们的一番苦心。说吧，你的愿望是什么？唐泽倒是没想到他们居然将这个机会让给新人，尤其是像席梦这么有想法的女人。而李玲压根没想过自己能拿第一，还有点蒙圈。灵儿，你快说啊！我想主人再我一次。说完，李玲俏脸通红，四个女人听后也是愣住了，然后就是一片起哄声，都小看这个小妮子了。唐泽上前一把搂住李玲的细腰，好，满足你，不过这一碗水也得端平啊，不然他们怕是饶不了你。这一夜，唐泽猛刷了3%的能量槽，这也导致女孩们连一根手指都抬不起来了。第二天，唐泽刚醒就听到外面那稀稀落落的枪声，下楼就看到刚刚进屋的孙婷。起这么早，你们都不累啊？女孩们只能尴尬的笑笑，谁让咱们命苦呢？迟早哪天会猝死在那工作上。现在外面多少度了？零下20多吧，估计晚上会降到零下40度。那还让不让人活了呀？最怕冷了。一旁的叶青衣眉头紧锁，唐泽自然知道为什么。原本现在应该已经到云海市了。你们都准备一下，我们出发去云海市。放心吧，答应你的事情就不会食言。谢谢。嘿嘿，我更喜欢行动式的谢谢。叶青衣闻言，红着脸慢慢向唐泽走去，这无疑是引来女孩们的一阵嘘声。看来依依是彻底移情别恋啦。由于现在人数多了，唐泽索性也不藏着了，拿出了系统给的末世堡垒战车，这可又一次把李玲给惊呆了。主人身上是不是有哆啦 A 梦的口袋啊？这也太神奇了吧！其他女孩仿佛已经见怪不怪了，只要是发生在唐泽身上的，那就没什么好惊讶的。都别发呆了，上车出发。随后，
唐泽开启自动驾驶模式，一路碾压着地上的小可爱前进，简直就是如履平地。早就应该拿出来享受了，这不比那小车强啊，唯一不足的就是速度慢了点。天哪，怎么还有这种改装车，好猛啊！车里面好像有妹子，我看到好几个，都好漂亮，身材巨好。有屁用，灾难都过去了。就是现在就是有点冷而已，救援肯定马上就会来了。你昨晚嘎了2个人，到时候肯定抓了你吃枪子儿。他们怎么都不打了，站在街上干嘛？估计是觉得末世过去了，如果还打打杀杀，怕被抓起来吧。是啊，你看那些男人，哪还有昨晚的疯狂，一个个面如死灰似的。忽然，唐泽几人听到了有东西砸在车上的声音，只见屏幕转换成摄像头模式，在车子后面有人在向车子丢东西，而且还不止一个，极度让人面目全非。莲儿，你去解决一下。好的，主人。一个30多岁的男人将垃圾桶扔到了轮胎前面，试图让车子停下来，但这种做法无疑是太天真了。这时，车顶上探出了半个身子，追在后面的男人们都愣了一下，因为这女孩太美了，而且有些面熟。她是李灵儿，天哪，是大明星李灵儿，大家快抓住她！李灵儿当然听到了，原来只是想放空枪吓退他们，一群混蛋，活该被嘎！不再迟疑，李灵儿端起枪直接扫射，一时间追车的男人们都被击毙，周围的人也都停止了手上的动作，吓得赶紧找地方躲起来。我不想搭人，但你们也不要来招惹我们，否则别怪我大开杀戒。随着李灵儿下去，路边的人都松了口气。切，牛什么？嘎了那么多人，到时候肯定抓起来枪毙。就是咱们到时候一起去举报他，拽得跟258万似的，有他哭的时候。然而话音刚落，阳光突然消失，众人抬头看去，头顶不知什么时候飘来一块乌云，而那些原本颓废的男人抬头看向天空，空洞的双目渐渐又有了色彩。好啊，末世还没结束，我不会被清算了。刚刚还说老子是吧？看老子不干了你！大哥，我错了，不要！瞬间，原本似乎恢复的城市再次陷入骚乱之中，有些人见势不妙，立马就跑回家里去。而车里的唐泽等人看到眼前的一幕幕场景，早已经没感觉了。不过也有越来越多的车子开始围堵唐泽他们，想要迫使车子停下来，只是一切都不过是徒劳而已。唐泽的末世战车依旧横冲直撞。主人，外面好像下雪了。街道上顿时响起各种惨叫声，刚刚还生龙活虎的人被雪花沾上，没几下就抽搐倒地而死。我就说嘛，怎么可能那么快就过去？是啊，恐怕这末世才刚刚开始吧。一阵阵敲击声响起，众人看向后视镜，几个女孩不顾飘雪追着车，大声呼喊着：开门啊，让我们上车！大哥，求求你们不要抛下我，让我干什么都行。车里的几人虽然听不清他们说些什么，但想想就知道了。想要上车，灵儿的样貌就是标准。很遗憾，他们除了年轻一无是处。当然了，你们要是想发善心也可以下去换他们就行了，我也不是那么不近人情的人。很快，车子行驶到了高速路口，但前面却堵满了车子，而车里的人早已经死去，哪怕是末世战车都有点开不过去了。这怎么过去啊？给你们表演一下魔术。唐泽看向前方，直接用念力把挡路的车子全部移开。做完之后，整个人都不好了，头晕目眩，脑袋都感觉快要爆炸似的。念力师确实很强，但对这种大目标来说，用多了还是非常的吃力。看来以后我得注意了。主人，你怎么了？女孩们纷纷紧张不已，生怕唐泽有个3长2短，那自己估计也活不成了。没死呢，一个个哭丧个脸干嘛？我可不喜欢看。吓死我们了！等女孩们看到前面被清除一空的公路，小嘴张的都能塞下一根大号火腿肠了。主人，你看起来好虚弱呀，要不要吸我的血补充一下？我们现在也可以的。这群女人，这是真把我当吸血鬼了呀！听着几个女人在那絮絮叨叨，唐泽感觉这才叫活着。以前的自己跟孤独作伴，如今多了他们，似乎也不是太糟糕。末世战车一路前行，但车速也就60左右，按照这个速度到云海市，估计要明天早上了。而此时的云海大学早已经乱作一团，跟外面已经没什么两样。许福皱着眉看向不远处，女生照顾着伤员，情绪显得很低落，但大家都是咬牙坚持，希望有救援队。但都这么多天了，救援队似乎也只是大家心里的幻想罢了。朱老师，别浪费血了，我知道自己已经不行了。说什么傻话，你一定会没事的，坚持住。楚柳紧紧握着手里的矿泉水，周围的女生已经忍不住哭了。楚老师，后面有一些垫子，我们可以搬出来让。原本还略微高兴的谢明月看到死去的男生，脸色顿时变得僵硬了起来。女同学们，大家都过来帮忙搬东西。不愿意跟高胜天同流合污的女生都是洁身自好的，有着自己的尊严和底线，纷纷站起来去帮忙。他们心里也明白，男生们需要休息好了才能保护他们的安全。楚老师，我们来帮你。不用，你们好好休息，我们女生也要干点活，不能老是拖你们后腿。是啊，我们有手有脚，你们都好好休息吧。许福也不再说什么，男生们经过一天的战斗，确实需要休息。姐妹们，咱们也能拿起武器跟那些混蛋们拼命，总不能一直让男生保护我们。
女生们听后都是一愣，个个低头不语。我们哪里是那些男生的对手啊？被他们就是一拳一个。这些明月有病吧？把大家顶在杠头上算什么事？大家都是来白嫖的，你冲出来当什么英雄？对不起，我的脚好像崴到了，可能帮不上你们，真的对不起。不过我还可以照顾伤员。虽然很多女生心里不愿意，还有用各种理由推脱的，但依然有一部分女生站出来支持谢明月。好了，都别说了，我们都是自愿，不勉强任何人。楚柳毕竟是这里唯一的老师，她的话大家还是听的。等旁边没人的时候，楚柳轻声朝着谢明月说道：明月，刚刚你说的话很容易让男生们反感啊？怎么会？我是想帮男生啊。但你说完之后，那些女生又是什么反应？而那些女生的表情落在男生眼里，他们昨天的付出又算什么？人心都是肉长的。对不起，我没想那么多。那你说的的确没错，女生们确实要拿起武器反抗了。谢明月点了点头，拿出了手机，上面已经没有了信号。不知道小姨还有爸妈他们怎么样了？都还好吗？就在这时，体育馆里的灯光突然熄灭，大家都慌了起来。大家不要慌，江山，你带人去看看店长。那边的图书馆没有停电。许福闻言立即向远处的图书馆看去，果然图书馆那边灯火通明。电闸没问题，恐怕是他们把我们这路电掐断了。这下完了，大家都露出绝望的表情。原本体育馆就因为地方大，暖气不是很足，现在没了电，一丝暖气都没了，甚至女生们感觉就这么一会，室内的温度就在狂降。各位同学，我们一起去旁边的小仓库里，里面地方小，相对能暖和一点。很多女生穿的都很单薄，面对此刻的困境，心里更是已经动摇。只要付出一点就有吃喝，也不会受冻受苦。为什么我那时候要跟他们过来，现在都没办法过去了？怎么办？我不想死啊，跟谁睡不都是一样？不止一两个女生这么想，现在起码有一半的女生都后悔了。毕竟跟活命相比，睡个觉又有什么关系呢？大家陆陆续续来到小仓库，就连伤员都被抬了进来，但明眼人就能看出来，恐怕他们是活不到明天早上了。大家都靠紧一点，那样就不会太冷了。楚老师，我敲了一些椅子可以当柴烧，大家可以生火取暖。不行，这里空间太小，也不通风，恐怕弄不好会中毒的，那样就彻底没希望了。那要不去外面吧？外面更冷，一点木头根本没办法取暖。许福也想帮助大家渡过难关，但这么冷的天，真的是找不到一点办法。许久之后，一个女生还是忍不住开口：要不我们还是过去吧。男生们听后深深地皱起了眉，心里有种说不出的不爽。之前说离开的是你们，现在要过去的也是你们，感情我们这些兄弟都白死了吗？当初是谁说的？就算死也不会让那些混蛋侮辱。现在就冷了一点，就愿意去给那些混蛋玩了，真 TMD 的晦气。男生们愤愤不平，感觉特别的不值，怎么傻到去保护这些个白眼狼啊？好了，都别吵了，人各有志，我许福从来不会强留，你们想去那边的，请便。有谁跟我一起走的吗？与其在这里被冻死，不如就过去，大不了就牺牲一点，趁现在地上的雪还没堆积起来。我跟你一起去。我也去。男生们都懒得看这些个女人，之前还嚷嚷着不畏强权，抗争到底，现在呢？呵呵，整个图书馆里起码聚集着300多人，其中200多都是女生，原本是男生要多点，只是在几次争斗中都死的差不多了。快来看啊，那些女人真的过来了哦！装什么装？现在还不是乖乖的过来给我们天哥玩，对吧，天哥？滚远点，再靠近老子，老子就把你丢外面去。女生闻言一惊，吓得赶紧走开，就这么看着高胜天朝着另外一个女生走去。臭烂货，都末世了还摆个臭脸装高冷，也就高胜天吃你那套，换个男人早弄了。哼，看什么呢？陆雨蝶默默看着书，完全把高胜天当成空气，而高胜天就喜欢这样，显然是有点受虐倾向。我该怎么办？这样一直不搭理他也不是长久之计，迟早会把他的耐心磨掉。见陆雨蝶不鸟自己，高胜天也不在意，反而觉得眼前的女人更迷人。看看那些女孩，还不是乖乖的过来了？你早晚也会和她们一样。说着，高胜天就伸手想去碰陆雨蝶的脸颊，然而被陆雨蝶躲开了。高胜天不怒反笑，让手下把一个遍体鳞伤的男生拖了过来。周围的男生们也都来了兴致，还不忘调戏一下身边的女生。这就是以前你们心目中的男神，学生会主席，如今倒是成了条死狗了，痛快！这貂毛以前唠得很，还真把自己当老大了，我呸！所谓的男神被扔到高胜天脚下，高胜天毫不客气的抬脚踩在男人头上。哟呵，这不是咱们的星汉少爷吗？怎么软绵绵的像瓢虫啊？来，把头抬起来，让我们的女神瞧瞧。见陆雨蝶依旧没什么反应，高胜天的脚也是越来越用力。这都不心痛吗？高胜天狰狞道，他没什么背景，但对陆雨蝶平日很舔，大家都称之为陆雨蝶身边的终极舔狗。胜哥，那些女生到门口了，去开门，先让他们进来。胜哥，我们错了，求你收留我们。我这可不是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既然你们选择跟许福走，那就等于背叛了我。
盛哥，我们只是一时糊涂，真的不骗你。是啊，盛哥，我们没想背叛你。兄弟们，背叛我们的人要如何处置？还没等男生们说话，周围的女生冷笑大喊道：“干了这些个小蹄子，之前还在那装清纯，嘲笑我们不要脸。”兄弟们听到没有？女生都发话了，还不快照办？不用男生出马，女生们直接冲过去撕扯着他们的衣服，然后拖到里面等着男生们过来玩。不过高胜天没有兴趣去管他们，而是朝着陆雨蝶笑道：“如果不是我，你现在跟他们也差不多。我 TMD 的就不配你说一个字吗？滚开！”本以为陆雨蝶会求自己，但星汉都奄奄一息了，陆雨蝶都没反应。看清楚了，我要把你的男神分了！一刀两刀，鲜血四溅，一些朝着这边看来的同学都已经去吐了，看高胜天的眼神都是恐惧的。这么喜欢他，我让你看个够！希望你明天能向所有同学宣布，我是你的男人，不然的话，你是知道的。说完，高胜天转身离开，而陆雨蝶这时候才缓缓抬头看向星汉的脑袋，脸色瞬间惨白，胃在翻滚，但被他死死压住。各位兄弟，咱们的楚老师还有谢同学还在旁边的球馆里，怎么能让他们给冻着了？我建议大家去把人接过来，至于那些男生就算了，都干了。仓库里大家都在休息，根本就没人会想到高胜天会冒着这么大的风险来偷袭他们，而且现在已经深夜，大家都疲惫不堪。楚老师，醒醒！楚柳昏昏沉沉，感觉有人在叫自己，这声音怎么感觉那么像高胜天？想到高胜天，楚柳猛地睁开双眸，高胜天的那张脸近在咫尺。别说话！刀子架在他的脖子上，楚柳看向周围，这才发现周围全是高胜天的人。随着高胜天手一挥，男生们顿时将锋利的刀刃刺进睡梦之中的同学胸口，顺势捂住他们的嘴巴。谢明月似乎听到了细微的声音，缓缓睁开眼睛，映入眼帘的就是那一幕幕感人的画面。高胜天那张恐怖的脸正死死地盯着他。明月醒了！许福，高胜天来偷袭了！随着谢明月的大喊声，许福和江山缓缓睁开疲惫的双眼，当看见眼前的画面，立马就想拿起武器反击，但也许是太冷了，一下居然动不了，一把刀直接将江山的心脏刺穿。许福瞪着眼睛看着，嘴唇不断的颤抖着。随着江山倒下，许福发现周围的兄弟已经全部被嘎了，好像只剩下自己了。兄弟们想要哪个自己选，还是跟着老大有肉吃？你们三个好好想想吧，我还是希望你们自己能同意。最后再给你们1天时间，明天要是让我在那么多兄弟面前丢了面子，那你们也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说完，高胜天就拿出了水和食物丢在了地上，这就是给老大当女人的待遇。看着地上的食物，3个女人都没什么动作。快吃吧，没力气怎么和他斗？过了许久，图书馆里的欢乐声渐渐散去，只留下女生们的哭泣声，不过换来的却是水和食物，还有屋子里的温暖。有本事别吃啊，一个个的都装什么？就是怕死有什么丢人的，还装什么贞洁烈女？你们现在冲出去肯定没人拦你们。这一夜的雪下得很大，清晨时分，整个世界都被大雪覆盖，堆到膝盖高度的积雪打消了人们出门寻找物资的念头，只能等待雪停后再做打算。在图书馆里，大家也开始吃起了早餐，女生们基本都是一人1块面包外加1杯水，而男生们就丰富了不少。给你们早餐，看看他们，再看看你们，难道还需要考虑吗？高胜天，你现在回头还来得及。楚老师，什么是回头？我回头还能到哪里去？要回头的是你们，给你们半个小时，我的耐心已经快耗尽了。高胜天说完便走向了人群，而人群中不仅有嬉笑声，同时还夹杂的痛苦声，这无疑也让这个普通的早晨变得不那么普通了。楚老师，我们只有半个小时了，你们怕死吗？这么久了，还是没有看到任何救援，看来救援是真的不可能来了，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命了。可是我真的不想认命，我还没找男朋友，我不想被他们。半个小时到了，别都不说话，给点反应，兄弟们还等着我带你们过去。楚老师，别逼我抓着你的头发拖过去，到时候你不好看，我也没面子。不要你拖，我自己会走。你们2个呢？早这么听话不就好了，何必浪费时间，结局早就注定了。好腿，我喜欢，等下我要好好玩几次。呵，你个变态！我的变态取决于你们的态度，别浪费时间了，快过去。大家都安静一下，我要宣布一件事。盛哥，咱们这里可没有洞房，哥几个就只能在大厅里闹洞房了。盛哥，你可不要害羞啊！这一下子就3个，盛哥你吃得消不？要不兄弟给你分担一下。老子吃不吃得消关你屁事，吵吵闹闹没关系，但别拿我开玩笑。好了，从今天开始，他们就是你们的大。这个男人名叫叶枫，是全校有名的绿帽王，大一军训的时候当场就被初恋给劈了腿，转身投入了一个认识不到1星期的富二代怀里。叶枫，你还没死啊？我是来找人的，徐青在哪？
徐青是谁？难道是那个给他戴绿帽的初恋？这里，徐青在这里。胜哥，不要把我交给他，你以后让我干什么都行。吵什么吵，滚一边去！叶枫，你手里只有一个雪球而已，最多砸死5、6个人，但其他人会把你剁成肉酱。不要怀疑我的话。谁说我要用这雪球砸你们了？我就拿着玩玩罢了。把人给我，我不杀你们。叶枫，你 TMD 的怎么这么能招，还不杀我们？老子现在就砍死你这个装逼狗！高胜天，我再说一遍，人给我，你们不死。我 TMD 的，这家伙一来把老子刚刚建立的威势全毁了，不行，我得找点面子回来。叶枫，我也不和你多说，你要人可以，但必须拿东西来换，不然我这些兄弟们可不答应。拿去，这个换他绝对够了。够了，人给你。徐青被高胜天一脚踹到了叶枫面前，吓得他起身就想跑，但叶枫的拳头已经来了，直接轰在了徐青的后背上，然后只见他五指成爪扣住了徐青的脊椎骨，用力一扯，直接把他的脊椎骨给扯了下来。这场面就连高胜天都看得双目圆睁，更别提那些女孩子了。让你活到现在真是一种仁慈。被劈腿的男生怎么这么恐怖，简直就是恶魔。叶枫，要不你留下来跟我一起干？你把他们3个给我，也许会考虑一下。找了半天，没想到他们都在这里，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只要让他们怀上我的孩子，那么我的实力就会越来越强。嗨，都没事了，谁还没个系统？这样，我把楚老师和谢明月都给你，陆雨蝶是我的，怎么样？我说高胜天，到底是什么错觉让你认为我是在跟你讨价还价？高胜天算是明白了，缓缓握紧了手里的家伙，今天注定要有一个人躺下。兄弟们一起上，谁要是能干掉他，我就把楚老师给他。真他妈冷死我了！大家都在啊，你们要不先等等，我来找个人。男人只是因为被初恋当众劈了腿，所以当他被绑定外挂后，直接来找初恋报仇，更是残忍的把初恋的脊椎骨都给扯了出来。就当大家都以为他会离开的时候，哪成想他居然想带走全校最漂亮的3个女人，因为他绑定的外挂叫多子多福系统，只要让女人给他生猴子，就能获得丰厚的奖励。眼看大战就要一触即发，我们的堂哥这才姗姗来迟。怎么又来一个找人的？难道这家伙也被人劈腿了？这人是怎么过来的？身上居然一点血都没有。都看着我干嘛？你们打你们的，我找我的。谁是谢明月？人群里的谢明月听到自己的名字，娇躯一颤，一下不知道该应还是不应，毕竟前面的那个脊椎都给拔了出来。明月，你难道也……楚老师，我怎么可能？我连男朋友都没有，哪有机会去劈腿啊？你之前不是说你小姨夫会来找你，是他吗？谁会冒着大雪来救人？惜字如金的陆雨蝶说出了这1年字最多的一句话，但两女转念一想，觉得也有道理。真要来救人，昨天就是最好的机会。现在大雪封路，路上都开不了车，这时候来找人，准没好事。谢明月，我是你小姨夫，快点滚出来，不然我可走了哦。明月，他就是你小姨夫啊，你不认识吗？不是啊，我根本不认识他。这个人为什么要冒充我小姨夫？他又是怎么知道我有小姨夫的事情？不对，难道小姨他……唐泽看向喜极而泣的女生朝着自己跑来，那张脸在叶青衣的手机里见过，确定是谢明月没错。难道是我最近的魅力又提升了吗？这怎么直接投怀送抱了？我可不喜欢这么主动的。就在唐泽准备给妹子一个拥抱的时候，谁料谢明月操起旁边的椅子就砸过来，这下把所有人都看懵了。兄弟，我猜是小姨夫劈腿了小姨，你说呢？谢明月，你干什么？你把我小姨怎么了？我告诉你，我小姨要是有个3长2短，我拼命也要嘎掉你！我跟你拼了！明月，冷静一点。站住，别动！怎么不起来继续打我了？起来，继续啊！实不相瞒，你小姨现在就是我的狗。你个混蛋！武器也不知道拿，你打算用你的小拳头打死我吗？还是说你想用你的头顶死我？这么傻的人居然能活到现在，你们可真是一群废物！唐泽骂完谢明月，还不忘嘲讽一下旁边的那群男生，然后走到谢明月身边，直接将她拎了起来，准备带走。这位美女，要不要一起走？楚柳闻言愣了愣，顿时在心里一番思索，但唐泽可不会等那么久，给你机会不中用啊！同学们，接着奏乐，接着杀！你 TMD 的给老子站住！怎么，你是想要留我吗？老子不管你是小姨夫还是大姨夫，这个女人是我的。她是我的女人，你带走她可不行，除非拿东西来换。之前留我的人基本都死绝了，你们也想吗？叶枫，他比你还狂啊！不如就让他们2个家伙去斗，我来各诉山关虎斗。叶枫看着唐泽，根本没把他放在眼里，毕竟自己可是有挂的人。你敢一个人来，或许你是真有点本事，但在我这里还不够看。叶叶，小姨，叶青衣看着谢明月那红肿的脸颊和唐泽冷漠的表情，就知道坏事了。快去道歉！小姨，你在说什么？他打我，我还要给他道歉，凭什么？小姨，你打我！看着委屈不服气的明月，叶青衣气得捶胸顿足，心里那个急呀。唐泽表面看着慈眉善目的，但内心终究是一个狠辣之人，想要活着，那就必须放下一切。依依姐，人找到了啊！
老子猥琐发育了1个月才1拖3，质量还差，这男人居然能1拖5，而且个个顶尖，不行，我得把他们都抢过来。老子也不介意2手货，只要能生就行了。依依，你干嘛啊？怎么人都找到了还发脾气？席梦作为老油条，一眼就看清了局势，赶紧帮着打圆场。叶青衣赌气没说话，而谢明月也不理叶青衣，一下气氛就变得怪异起来了。同学，这么盯着我的女人看，不合适吧？谁说是你的女人？明明都是我的女人。呵呵，到现在为止，你是我见过最嚣张的。那肯定也是最后一个了。没错，我就是你最后见到的人。在我叶枫面前还敢猖狂，今日你必死无疑。高胜天看两人的架势，随即带着众人后退，给他们空出一块地方。大巴，等你们斗得两败俱伤，这些女人都是我的。我突然很好奇，你的自信到底从哪里来？你立马就会知道。看来的确有几把刷子，难怪敢那么嚣张。也好，终于有个像样的对手。对不起，没想到你会这么弱，我还以为碰到了旗鼓相当的对手，有点用力了，实在抱歉。不可能，你怎么可能比我强？我可是有系统的男人，怎么会输给你？男人仗着自己绑定了系统就目空一切，主动挑衅来找我们堂哥 battle， 哪成想这系统也是有强弱之分的，结果也只能是被我们堂哥摁在地上摩擦。系统检测宿主生命力急剧下降，请宿主立马逃离现场，否则必死无疑。听着系统的话，叶枫更加绝望了，连系统都觉得自己要死了。我不能死，死了就什么都没有了，只要不死就还有机会。大哥，我错了，我认输，求你放了我。我还是喜欢你之前嚣张的模样。我要死了吗？我可是获得系统的人，怎么会死？这不可能，获得系统的人不应该妻妾成群吗？为什么才刚刚开始就要被人给打死了？你确实很厉害，不是普通人，你不会是有系统吧？你怎么知道？因为我也有，而且比你厉害。要是你还能重生，记得读好猥琐发育，别再碰到我了。检测到宿主死亡，系统将脱离宿主，选择更加强大的宿主。对于唐泽的手段，5个女人已经见怪不怪了，这种人嘎了就嘎了。但对于谢明月他们来说，还是有些触目惊心的。就在唐泽转身的时候，脑海里出现了一道声音：成功绑定多子多福系统，本系统将为宿主扫清末世障碍，望宿主多多解救末世里的女孩子，为人类延续香火。获得女孩同意将奖励宿主，如果生下孩子奖励翻倍。怎么又来了一个系统？难道是那弱鸡的系统？嘿嘿，想不到这系统也学会抱大腿了。那我就看看你这个多子多福系统有什么厉害的本事，要是差我可不要。唐泽直接打开系统面板，上面居然还显示着叶枫的信息，但很快原本的信息被替换成唐泽的。看到显示的属性对比，唐泽都忍不住笑了。你的上一任宿主可真够垃圾的。系统，这个幸运大抽奖是什么东西？我最亲爱的宿主，您击杀一个丧尸将获得1个积分，而100个积分就能获得1次抽奖的机会。我特么的，你是不是在逗我？现在都没有丧尸，你让我杀个毛线啊！还有你这个物资兑换也要用积分，要积分就算了，好歹你也整把枪出来啊！都什么垃圾玩意，给的系统空间还那么小，难怪你那个前任那么惨。检测到宿主对系统不满，系统将为宿主修改方案。丁，修改完毕。关于积分兑换，给亲爱的宿主打5折。宿主能量槽双倍增长，加载完毕。好啊，卷起来了，有竞争才配当我的正宫系统。检查到宿主拥有5位女友，发放奖励500积分。小气，才500，大转盘也就玩5次，开启5倍能量槽模式。开启武器库，直接兑换，幸运大转盘1折。恭喜宿主任务完成，发放末世大礼包 3.0， 开启大型武器库，开启战神系统、内置女神战斗系统和末世大礼包 4.0， 发放宿主修改权限。停，差不多就行了。你们再这么卷下去，我的人生还有什么乐趣？等我先把残局收拾一下，一会儿回车上再好好研究。唐泽扫了一眼高胜天等人，随即转身准备离开。他可没兴趣跟这群小朋友玩过家家，这新品都上了，还不得赶快回车里品尝一下。高胜天也没打算阻拦，毕竟对方实力强横，自己脑袋又没坑，怎么可能去和人家硬刚？而且陆雨蝶还在就行。胜哥，那可是李灵儿啊，他就一个人，咱们这么多人杀过去，怎么都能万刀砍死？高胜天目光一瞪，自己也想，但还是不想冒险。老大，既然如此，那我们就准备自己动手了，到时候那几个女人可别跟兄弟们抢了。你们高胜天气的血压飙升，没想到自己的小弟居然这么快就不听指挥了，全都被这几个女人迷了双眼，掂不清自己几斤几两。楚老师，跟我们一起走吧。楚柳闻言，思考了片刻，就决定赌一把。身后的陆雨蝶见状，一咬牙也跟着走了过去。不远处的高胜天呆呆地看着陆雨蝶的背影，目光里涌现出滔天的杀气。我 TMD 的对你那么好，要不是我护着你，这些人会不听我话吗？你现在居然跟着一个陌生男人走。主人真是艳福不浅，这简直就是买1送2呀！唐泽也看到了两女向自己这边走来，眉头一皱。我说过要带你们走了吗？之前人家邀请不去，看到人家厉害就去舔人家，什么最美老师，什么高冷校花，也是虚伪之辈罢了。这位女同学就说得很对，给你点赞。你为什么不带他们走啊？我们是一起的，你这个人怎么能这样？完了，叶青衣脸都白了，连李玲儿都深深皱起了眉头。孙婷和安白的目光更是透着几分冷意。
只见唐泽上去就是一脚，直接把谢明月给踹飞了出去。不要去，你要是现在过去，他就不只是发脾气了，他会杀给你看的。大家万万没想到，唐泽对漂亮女孩的手段也是如此的残暴。楚柳和陆雨蝶都打起了退堂鼓。你小姨拼了命都要来救你，因为你现在就是她唯一的亲人。什么意思？难道爸妈他们知道吗？你爸妈就是被你这种人害死的。不过我觉得就算你爸妈没死，把你带回去也会被你给害死。你就是一个拖后腿的，一无是处。要不是看在你有点姿色，就凭你刚刚说的那些话，你以为你还能活着吗？我爸妈不可能，你骗我！小姨，你告诉我他骗我的是不是？也不知道哪里来的力气，谢明月爬起来朝着叶青衣跑去。不过很快就听到了谢明月的痛哭声，但唐泽心里很不爽，目光看向退回去的楚柳和陆雨蝶，两女心头一跳，感觉就像被恶魔盯上了一样。我最讨厌的就是你们这种虚伪的人，看我厉害就想加入，看我残暴就立马退出，呵呵，玩我呢？哥们，他们不想跟你走，你也别勉强了。我想带谁走就带谁走，你算个什么东西，还敢对我指手画脚？你 TMD 的嚣张什么？有本事就把我们这帮兄弟全都干翻！这里的女人你想带走谁都行，兄弟们说对不对？就是，兄弟们一起干掉他，把他的女人都抢过来，今天晚上大家一起玩。其实花朵也是有残次品的，残次品就应该被清理掉。这两个女人别打死了。众人听后不知所云，拿着家伙依旧朝唐泽冲过去。2号老大直接被爆头击倒，睁大着眼睛不懂哪里来的枪。其他的男生也都停住了脚步，看向那5个尤物还有他们手里的枪。楚柳和陆雨蝶被吓得脸色苍白，谢明月看着自己的小姨，突然有种说不出的陌生感。不想死就好好看着。枪声四起，冲在最前面的男生全部倒地，其他人则是四处逃窜。但图书馆就那么大，外面又下着雪，他们又能逃到哪里去？别斗，小心子弹不长眼。我们不想跟你们走了，求求你们放了我们！闭嘴，跪下！现在给你们2个选择，要么跟我走，要么死。只要你们说出要死，我马上成全你们，选吧。孙婷就喜欢玩这样的考验，现在除了李玲之外没一个不怕死，包括她自己，又不想死，又不想走，哪有这样的好事？那个女同学说得很对，你们2个可真够虚伪的。不要，放开我！咦，他们几个的力量好像都增强了不少，难道是享受到了我的福利吗？放开他！你难道不怕死吗？还敢拿刀对着我？他是我的。喂，你是不是他的呀？你要是点头，我就把你给他。高胜天顿时一喜，期待地看向陆雨蝶，但陆雨蝶的态度让高胜天越来越失望，甚至双目中都泛起了杀意。你看，我就算打他，他也不会跟你走，所以为了这种女人，你又是何苦呢？交给我，我会好好教导她的。陆雨蝶，你就这么对我吗？宁愿受到伤害也不愿意跟我就这么让你讨厌吗？这么多天，要不是我护着你，你能这么体面的活下来吗？你就这么报答我的吗？唐泽听后都不禁皱起了眉，这女人可真够狠的。行了，女人都这样，下辈子好好努力，不要在女人身上浪费时间了。看在你那么可怜的份上，我就给你一个体面的死法吧。顷刻间，高胜天直接化成了血雾飘散而去。新来的3个女人像看见了鬼似的，完全无法理解。知道了我的秘密，那么你们就很危险了哦。没过多久，现场就被清理干净，只留下了那些女人。走吧。这么多女的，主人不留下来吸她们血了吗？放开我，你们这群混蛋！唐泽走到楚柳面前，看着唐泽那张冰冷的脸，楚柳吓得一句话都说不出口。听他们说你是老师啊，那应该是懂知恩图报的吧？今天要不是我来了，你恐怕下场会很凄惨，但还好我来了，你的下场依旧凄凉。这样不就安静多了？把他们2个都带上车。小姨，我们要不自己走，不能跟在他身边。你怎么还这么的天真？你以为谁都能跟在他身边的吗？他肯定是威胁你的，对不对？我知道小姨你不是那样的人，你和江大哥那么相爱，怎么可能跟他在一起？我移情别恋了，这就是我自愿的。你没看到连李灵儿那样的大明星也在吗？在他身边就是最安全的，没人能害我们。走了，要聊上车聊。我在跟明月说规矩，马上来。等下你把它洗干净点。好，我知道。什么叫把我洗干净？他要干什么？你说呢？还能干什么？谢明月难以置信地看着叶青衣，这还是以前的小姨吗？居然要把自己洗干净送出去。放开我！是他给你爸妈报了仇，也是他救了我，现在也救了你，你自己想想吧。跟我走，会安全的。然而谢明月还是挣脱了叶青衣的手，这让叶青衣很难受。还是我来吧，没见过黑暗的女孩就是这样，以为自己能在这末世里安稳的活下去。轻点。你要干什么？唐泽没有管外面的事情，孙婷教导主任的名号可不是白叫的。正宫系统虽然有防护衣，但多子多福系统居然有病毒抗体，连丧尸病毒都能抗，雨雪那种小病毒应该不在话下吧。总的来说，我那正宫系统是追求过程，多子多福系统是按照结果来给奖励，2个系统正好可以互补了，不错。带上我吧，我也很漂亮，我可以为你做任何事情，保证能让你满意。车子外面不知道什么时候站了不少女生，都是自认为很漂亮的那种。
然而车里的唐泽根本没搭理他们。滚，大哥，你出来看看我，我身材真的很好，绝对能让你开心的。你们可别逼我。姐姐，上不了车我们也是死啊，我们这些女孩没有选择。是啊，你们把男生都告了，以后谁来保护我们？就是，原本我们都挺好的，就是因为你们来了才变成现在这个样子，要不你来保护我们也行，作为报答，我们也可以陪你的。这话顿时让女生们连连点头，有这么强大的人保护，肯定能活命。就在这时，从车里传来了唐泽的声音：都是我的错，忘记男女平等了，对不起哈，给你们3分钟。女生们听后一愣，以为唐泽答应了，纷纷朝着前面挤，就怕这么多人3分钟上不了车。然而孙婷和安白他们对视了一眼，只能无奈地举起了枪，因为他们知道唐泽的意思。清理结束，唐泽带着妹子们坐着末世房车朝大门口驶去。停一下车。怎么了，主人？这是病毒抗体，打1针就不怕外面的雨雪了。女孩们顿时双目放光，就连新来的3个女人都不例外，毕竟防护衣穿起来很麻烦，而且有些阻挡视线。但我还没试过，不知道是真的假的。主人，其实不打也行，反正有防护衣了。是啊是啊，有防护衣，没必要多此一举的。但我真的很想试一下到底有没有用。看唐泽坚定的表情，这可把几个女孩子给吓坏了，连唐泽都说不知道，那肯定是真的不知道了。嘿嘿，看把你们给吓的，这不是有3个新来的吗？又不用你们试。明月，你可千万别犯傻。你们不是想离开吗？那我给你们一个机会，谁来打1针？要是没死的话，请便。车内一下变得无比的寂静，3女都没说话，因为谁都不想死，不然也不会撑到现在。愣着干什么？机会来了，谁来？快点！呵呵，其实你们也不想走，非得装一下干什么？既然这样，那我自己来选了。3女闻言，心一下就升到了嗓子眼里了。完了，这下怎么办？之前惹到那混蛋了，他肯定会选我的。之前叫我叫的最凶，他肯定看我不顺眼了。我不想死，还好我之前没怎么说话，一直很配合，他应该不会为难我。就你吧，一直都不说话，感觉你有点看不起我。怎么，你是想现在就死吗？陆雨蝶呼吸都变得急促起来，脚上就像绑着铅块一样很重，但还是朝着前面迈步。不错，很听话。你说这个是打在你的屁屁上好，还是打在手臂上好呢？嘿嘿，行了，不管有没有用，你都不能跑。刚刚我给过机会的。我很好奇，你到底会不会说话？我会。那就好，不然会失去很多乐趣的。随后车门打开，陆雨蝶直接被唐泽扔下了车。闭着眼睛的陆雨蝶觉得自己马上要没了，但迟迟未到的痛感让陆雨蝶睁开了眼，入眼就是白茫茫一片，除了有点冷，也没什么其他的。看来是有用的，这些给你们自己去打吧。你们也挺虚伪的。主人，这也不能怪我们啊，女孩子嘛哪有不虚伪的。唐泽上前拍了拍安白的脑瓜子，突然安白就蹲了下去，这可把唐泽都给惊呆了。不好意思主人，有点条件反射了。还是我的小白可爱啊，女人嘛，虚伪就虚伪咯，大胆承认就行，虚伪还不承认，那就别怪我唐泽的枪无情了。车外的陆雨蝶经过一番思想斗争，并没有选择逃跑，而是很快回到了车上。他居然连这种东西都有，难怪这些漂亮女孩会跟着他，也不知道他后面要怎么对我们。你刚刚有什么特别的感觉吗？没有。站在外面不冷吗？还好。你说话会超过3个字吗？我会。去洗干净，我等下让你一直超过3个字，声调还带起伏的那种哈。不说话就当你默认了。你们2个想清楚没有？算了，看来也是默认了。带他们去洗澡，以后他们吃你们剩下的，睡到后面库房里。走吧，大小姐们，别推我，我自己会走。婷婷姐，我来帮你。等他们走后，唐泽坐在沙发上开始研究小妾系统，然后还时不时的傻笑几声。主人他是不是压力太大了？我感觉应该是嘎的人太多了吧。灵儿，你去给主人释放一下压力。的，梦姐姐，别害羞了，主人对你关爱有加，不会怪你的。其实席梦也是害怕，所以只能把李玲推出去。而李玲这个天真的小女孩被卖了，估计还在数钱呢，哪能玩得过人家席梦？正在玩大转盘的唐泽忽然一愣，好你个小玲儿，趁着他们不在偷吃啊，表现还不错。等下主人给你装个技能，咦，这个灵魅玉体不错，提升女子修炼速度，与之双修效果更佳。嘿嘿，还是小妾系统懂我都想把你扶正了。唐泽把灵魅玉体给李玲安上，然后就拉着她朝房间走去。李玲擦了擦嘴，羞答答的样子，一旁的席梦只有羡慕的份。一段时间后，唐泽回到外面，由于末世堡垒战车是全自动驾驶，所以几个女人没事做都坐在沙发上。他们3个呢？很不听话，关在后面。人帮你就回来了，还摆个臭脸给我看呢。我没有，真的。要不你就带他走，这里多你一个不多，少你一个不少。对不起，我错了，不要赶我们走。真是晦气，好好的心情全被你搞没了。主人，我可以。滚蛋！你们自己好好想想，这段时间有没有自我反省过？不要觉得这都是我应该做的，我不可能白白养着你们，更不会惯着你们。叶青衣，这件事情我不得不提醒你一下，现在人已经找到了，很安全，其他的你就别再想，要看他自己的造化了。对不起，我一碰到明月的事情就乱了分寸。如果你自己不改变，你会被谢明月害死的。依依姐，
那3个女人你以后最好不要过问了。一时间大家都沉默了起来。之前一直都是欢欢乐乐，像旅行一样。晚饭过后，唐泽终于开口把叶青衣叫到了房间里。主人，我来了。知道我为什么要生你的气吗？因为我帮明月说话了。不是因为你变了，变得婆婆妈妈不够果断。不过这也正常，我还是能理解的。谢谢主人。既然都来云海了，你不想去见见你的未婚夫吗？我的心里只有主人你一个男人，其他的男人在我心里一文不值。哈，真正的不在乎是根本就无所谓。你就不想知道你那亲爱的子辉在跟你失去联系之后有没有坚守你们之间的爱情，还是说跟你一样的放纵自己？如果他跟你一样，你也能释然一些，但如果他依然一直在等你，我就挺好奇你会怎么样，估计会成为这辈子的心结吧，嘿嘿。收起你的眼泪，眼泪在末世是最没用的，只会让人觉得你很弱。叶青衣强忍着，因为自己的心思都被唐泽说了出来，自己只是选择性忘记。嘿嘿，在你去亲爱的子辉家里之前，我们先好好 happy 一下，毕竟要好几天见不到了。我就是主人的。你们有没有感觉车开得很慢，好像没打算离开云海市？孙婷和安白对视了一眼，一下就明白为什么了，加上刚刚又把叶青衣叫了过去。看来叶青衣这回又惨了，还好我没有男朋友。幸好我男朋友已经挂了，老公被我炸死了。李玲儿在旁边一脸懵逼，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你们看，这是温斯廷酒店，云海最好的5星级酒店。大家都小心一点。看他们的样子，恐怕已经死了很久了。我感觉这里的人应该都死光了。几个女人就属安白最兴奋，这里瞧瞧，那里捅捅，就像在期待着啥似的。主人说以后会有丧尸出来，他们到底什么时候来啊？好想体验一下正式版的生化危机呢。看来酒店争夺战也不轻松，不知道最后是谁胜出了。在网上搜搜看吧。随后几女一路搜索，见到的只有尸体，一个活人都没有。最后终于是来到了顶楼的豪华套房门口，进入房间，大厅里很干净，没有血迹也没有尸体。当走进主卧时，4女顿时抬起枪口，只见房间里有2个瘦弱的女人，而床上躺着一具男性的尸体，很年轻，估计才20岁左右。他们怎么感觉有点精神不正常了？小白、灵儿，你们去其他房间看一下。2女立即去查看其他房间，但并没有什么收获，整个酒店就剩下他们2个活人了。没过多久，唐泽慢悠悠地来到了这里。当看到只有唐泽一个人的时候，4女心中微微一沉。你们这什么眼神？他在车上休息，用他自己的话来说，就是要爽死了。3女一听，顿时无语，只有李玲儿点头表示同意。有什么发现吗？整个酒店就剩他们2个了。唐泽上前检查了一下男人的情况，发现是后脑勺被人砸了。看来他就是酒店最后的男人，可惜被女人给暗算了。所以说呀，没点实力，迟早也要被身边的女人给暗算。几女有些不明白唐泽这话的意思，都有些紧张。主人，他们2个怎么办？他好像是董曼莹。是那个唱歌很好听的吗？我还真没看出来。可能是太虚弱了吧，我们以前有过一次合作，不然我也认不出，他人还挺好的。另外那个好像也是个小明星吧？都嘎掉丢出去吧，你们把房间卫生搞搞。唐泽来到外面，将屋内的电力给恢复。中央空调是用不了了，但是咱有物资库啊，搞几台立式空调还是没问题的。末世的女人呀，终究还是不能随便相信，她们几个也就是我的经验值外加牛逼一点的打手罢了。江家庄园，别的地区停电，而这里却是灯火通明，时不时的还能看见屋内有佣人走动。外面的末世好像跟他们没什么关系似的。豪华卧室之中，长相帅气的江子辉看着眼前性感的女人，眼里满是柔情。依依，你今天可真漂亮。子辉，我都是你的。依依才不会像你这样，重新来。子辉，我爱你。江子辉原本愤怒的脸色一下变得柔情起来，轻轻地将白青搂进怀里，慢慢地向床边走去。然而就在这时，房门被推开，只见江娜娜走了进来。哥，你们怎么又在？你对得起嫂子吗？滚出去！没看到我跟你嫂子在忙吗？依依已经回来了。哥，你清醒一点好不好？嫂子肯定会回来的。还有，老爸叫你过去。爸叫我过去。依依，我等下过来。好，我等你子辉。来到外面，江子辉见大家都到了，一开始他就很好奇，几个堂弟都在国外留学，然后突然就被叫了回来，还不准出门。没过多久末世就来了，而且家里居然囤了很多物资。等下会有人过来，你们都注意点。大哥，是那些提供你消息的人吗？对，就是他们。到底是一些什么人啊？他们怎么会知道发生这种事情？老爸，你看过人类清除计划吗？现在不就是了？我们是被选中重新支配秩序的人。来了，你们都跟我来。道路上，几辆车子疾驰而来，而且这些车使用的轮胎似乎并没有受到什么影响。爸，他们是什么人？他们的轮胎怎么没融化掉？你出来干什么？还不快回楼上去！没有我的允许不准下来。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保护伞公司吗？你的意思是，他们是这次灾难的发起者，想要重新制定世界的规矩吗？辉哥，这又有什么不可能的？你应该庆幸，他们选择的是咱们家。众人没有说话，确实应该庆幸。车队在门口缓缓停下，江童山本想出去迎接，奈何他不敢出去，
从车上下来几个全副武装的战士，感觉很神秘。重点是他们站着雪中居然什么事都没有。随后，从中间的车子上下来一个穿着西装的男人，面带微笑的向江家众人走来。老爸、大宝，你们快看，他们居然都不怕这雪花！别给我一惊一乍的，失了礼数。江总，终于见面了。实在抱歉，没办法出去迎接您。不碍事，能理解。江总你好，自我介绍一下，我没有名字，但你可以叫我经理。你好，经理，手就先不握了吧，还是先进屋，里面请。走进客厅，经理拍了拍身上的雪，这可把大家给吓坏了。这要是被溅到身上，自己铁定就没了。不过好巧不巧，一个女佣端着水果正好路过，一片雪花不经意间落在了她的手背上，感觉到一丝凉意袭来，女佣瞬间脸色苍白。江总，救我！江总，好痛啊！不好意思哈。没事没事，咱们坐下聊。一旁的江子辉神情呆滞，人这就嘎了吗？看来江总确实囤了不少物资，我现在都没水果吃。要不是经理提醒，我们恐怕早就饿死了。那倒是，现在饿死的人可不少啊。你们作为大集团也该出力了。就在大家疑惑的时候，只见经理掏出了一瓶蓝色的液体，这是昨天刚研制出来的药剂，喝下后可以短时间内抵御外面的雨雪病毒，不过时间还不稳定，看个人体质，保险起见每10个小时喝1瓶。这才多久？1个多月的时间而已，除非是提前就研究出来的，不然绝对不可能。看来我之前的猜想没错。经理，您是代表官方吗？不是，我代表的是公司，我负责云海市、华安市还有中林市。只要你做得好，我们的合作会很愉快。要是做得不好，那我们的合作恐怕就不会那么愉快了。我相信我们的合作会非常的愉快。哈哈，江总做生意我们还是了解的，不然也不会选你们。原来人家早就开始筛选了，果然不简单呀。经理，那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你们接下来要做的是控制整个云海市，让云海市恢复电力、通信、生产，然后再起高墙，将整个云海市围住。为什么要将云海市给围住？这是我们公司进行的人体实验，经过我们公司研究发现，那些尸体里的病毒并没有消失，而是因为低温处于休眠的状态。一旦以后低温天气结束，气温升高会让尸体里的病毒活过来，也就是我们电影上看过的丧尸。还有就是这些丧尸速度很快，力量比成年人还要强，可不像电影里那样动作迟钝。但是有一点倒是挺像，就是爆头就死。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把尸体先爆头，这样不就行了？我们实验过，尸体还是会变异，而且那种情况下他们的弱点就会变得随机，更难处理。当然了，现在的尸体可以直接烧掉。江家众人都陷入了沉默，看似简单的一句话，但要调动的人力物力可不少，难度可想而知。我知道你们在想什么，自己想办法，不管用什么手段，把城里的尸体先处理干净，然后建造高墙，能保多少人是多少，没用的老人可以全部嘎掉，浪费物资。听着经理的话，江子辉感觉他根本就不把人当人看，就像在决定一些 NPC 的命运。如今公司已经在研制最新疫苗，但以现在的量来说，只能维持少部分人。另外有2个人需要你们去找一下，一个叫楚柳，一个叫陆雨蝶，他们应该在云大，活要见人，死要见尸。没问题，我会立马派人去找他们。谢明月也在云大，到时候可以一起找回来。一知道的一定会夸我。好了，我先走了，我还要去一趟华安市，那边的情况有些复杂，据说出现整片小区死绝的事情，还有一些干尸，公司对那里很重视，担心是不是有其他因素。这些人我都给你留下，外面的车里有武器装备和药剂，还有水源过滤器和防腐蚀剂，能帮你更容易的控制人。我期待你们的好消息。温思婷大酒店，叶青衣已经上楼，只是脸上的红潮还没褪去，走起路来还有点吃力。你们听，是直升飞机的声音。怎么会有直升飞机？难道是救援来了？吉女没有继续说话，这还是末世以来第一次看到有东西在天上飞。1个小时后，唐泽从屋里走出来。嘿嘿，小一和小白现在都是9级大佬了，赤手空拳对付一些老爷们不在话下。主人，我们刚刚发现了直升飞机。我也看见了，现在能开上直升机不简单啊。会不会是冲我们来的？放心，不冲我们来还能留条命，要是冲我们来，全都得死。你们记住，在这个世上，你们不用惧怕任何人，除了我。我去带新品上来，你们自己先玩。我们是云海救援队，请各位市民不要放弃，救援已经开始，停止暴行。是救援队。别说救援队，就是耶稣来了也救不了你。你一个人听话没用，你们是一个团队，只要他们俩不听话，你也要跟着一起受罚。陆雨蝶是个聪明的女孩，身子已经被他给拿了，事到如今反抗也没什么意义。这2个蠢货，你们想死干嘛带上我？为什么这个救援队不早点来？现在才来还有什么用？陆雨蝶心里顿时涌出一股怒气，居然将所有的错都给了救援队，不愧是女生思维。走吧，我带你们参观一下这个华丽的5星级酒店。
你很聪明，我喜欢你这种孤僻的性格。谢谢。我觉得我们应该是同类人，很期待你以后的表现。不要我还是喜欢你有声调的那个呀字。喂，你们两个还要磨叽到什么时候？还不快跟上！坚持住，不要让这个魔鬼看不起。楚老师，救援队要是早点来就好了，我们就不会被他。接下来，唐泽带三女参观了大厅里的尸堆，还有厨房里的那些三观炸裂。反正看到最后，他们仨差点把胃都给吐了出来。你们啊，如果不是待在学校，估计早就成为桌子上的那些肉块了。唐泽的每一句话都在刺激着他们的神经，毕竟他们之前待在学校里，对外面的事情一无所知。现在已经开始救援，已经不会发生这种事情了。天真，我是不相信有什么救援队，不信的话，咱们走着瞧。我相信有救援队，我不信。你们去房间里把自己关起来。主人，这些新品很不听话。虽然不听话，但毕竟是新品，比你们可窄多了。这话顿时引起女生们不依，大呼主人瞧不起旧品，对新品赞许有加。刚刚有救援车经过，还叫喇叭让市民等待救援。我们没听到啊。这里这么高，隔音又好，你们能听到才怪。这时候应该不可能有救援队，说不定是个陷阱。那这些人的目的是什么？救援肯定是要救人，救人就要给吃的，这能给他们带来什么利益？莲儿不错，有长进。我觉得还是跟以前那些人一样，培养自己的势力罢了。都乱成这样，谁不想当老大？主人就不想呀。当老大有什么意思？养着你们就够费劲了。好了，说正事，小一不是要出去吗？那你就去看看他们到底搞什么鬼。大梦梦和莲儿跟着一起吧。那主人你呢？新品刚来，我不得好好爽几天啊。女人们嘴上抗议着唐泽偷懒，但孙婷知道，这何尝不是又一次试探。他们三个要是有什么歪心思，恐怕会被直接抹去。忘记跟你们说了，我传授了一些特殊本领给你们三个。特殊本领？什么时候啊？没感觉啊。嘿嘿，我是让我的子孙后代传授的。女生们闻言脸上顿时一片潮红。唐泽无奈，开个玩笑而已，这也信？可惜没有抽到什么厉害的技能，不过给他们装的那几个蓝色技能应该也够用了。随后唐泽跟三女说了一下具体的技能是什么，还在三女身上装了个微型摄像头。去办事吧，别老是问我，你们要有自己的主见。毕竟在一起生活这么久了，你们可别逼我去按下404那个键啊。怎么，羡慕他们了？有一点。他们有，你也会有的。谢谢主人。好了，你们自己玩，我去尝尝新品。我们穿成这样是不是太华丽了？也不像是逃命的呀。被李莲这么一说，席梦和叶青一看了看对方，这要是放在以前还算正常，但是现在感觉就是很违和。这个包包我还挺喜欢的。没办法，三女把包包丢掉，又在脸上抹了点灰，想去抹点写在衣服上，但这里没个活的。感觉我们在把别人当傻子。就这样吧，到时候再戴个口罩，小心点就是了。让我先来试一下主人那些子孙后代传授的本领，寒冰指。嘿，这就是主人说的小本领吗？这也太夸张了吧。这个我喜欢，以后看谁还敢欺负我，主人除外。你们让开点，我来试一下主人说的大火球。此时的唐泽面朝窗外，就看见一个火球狠狠地撞击在远处的那栋高楼上，轰的一声巨响，就连身下的楚柳都忘记疼了，呆呆地看着对面。一个蓝色技能的威力就这么大了吗？那我那个金色技能不得毁天灭地啊，看来得找个机会用一下。原本柔弱的三只小白兔被赐予了挂壁一样的技能，这可把他们乐坏了，决定把以前没机会装的逼都给补回来。喜姐姐你们看，他们也有枪诶。李灵儿眸子贼亮，以前估计看到枪会吓得花容失色，现在可好，不但不害怕，还和小白一样隐隐有些兴奋。这些到底是什么人？以前怎么没出来，反而现在跑了出来？去看看不就知道了。我就说会有救援来的，你们还不信？还好我没有嘎过人，那些嘎过人的都得完蛋，我一定要去举报他们。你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之前他们嘎人的时候怎么不见你狗叫？你吃的喝的都是那些被嘎掉的人他们的物资。你 TMD 的说什么呢？都安静一下。都 TMD 的给老子闭嘴。大家好，我是江氏集团救援队的小队长，你们可以叫我老胡，这些都是我的弟兄。依依姐，那江氏是不是你未婚夫家呀？我以前也听过，很有实力的。没想到江家居然能派出救援队，如果能早点……算了，还好没派人，不然也接触不到主人。看来之前那直升机应该也是江家的，为什么他们没去救你啊？可能是我不配吧，只有主人对我不离不弃，他们真该死。各位都不需要着急，江家会提供大家物资，让大家度过这次灾难。好了，现在大家听我的命令，70岁以上的站在我的右边来。老家伙们都嘎掉了，我们这里最老的估计也就50多岁。懂电力维修的站在我的右边来。话音刚落，就有男人出列，还有一些男人你看我，我看你，心想现在电力维修的肯定吃香，赶紧站了出来。这一站，起码1/3的男人瞬间就成了电力大师。我问你，在电力维修时如何判断设备故障？男人直接被问懵了，而队伍里的其他男人也傻了。
各位，如果觉得有能力骗过我，那就继续站着吧。瞬间，队伍里的男人都跑了，只剩下2个还站在原地。很好，你们都去登记一下。医生、护士，请站到我右手边来。江家不简单啊，他们不会是真的想帮助城市恢复吧？好了，剩下所有的女人也站到这边来。女人们顿时欢喜不已，赶紧站过去。他们要那么多女人干嘛？还能干嘛？无非就是那点事，还以为是啥正义之师，果然想多了。队伍筛选完毕，剩下的男人呆呆地站在原地，有些不知所措。哎呀，你怎么这么瘦？这要吃多少才能补回来啊？太浪费了。一个男人见状撒腿就跑，但是哪里又能跑得过子弹？四肢不全、丧失劳动能力的就不要浪费物资了，给其他有知识的人留一条活路。为什么？我们也是人，我们也有权利活下去。不，你没有这个权利。嘎掉10多个体型消瘦的男人后，老胡让人把车开了进来。我点名的这些人上车，其他人留下等待命令。每天都会有物资车过来，希望大家遵守规矩，不要一个人犯错把整个小区都害了。还有，对于有贡献的人会发放更好的物资，一人光荣，全家光荣，要多向老师傅们学习。差点忘了，有没有当过兵的？当过兵的都跟我上车。哦，你们3个都上车。不出意外，3女直接被点名上车。虽然都是灰头土脸的，但毕竟身材摆在那，注定他们都要被选走。没想到你们会以这种方式见面，其实都无所谓了，看开了也好。这年头，只有相信自己和主人。走吧。你说有个女人长得像嫂子，真的很像，但她自己说叫李媛媛。还有2个女人洗干净后也非常漂亮，其中一个好像还是大明星李灵儿。什么？李灵儿？你确定？江宇都感觉自己中大奖了，随便抓些女人回来，居然就抽中了大明星。把那3个女人都带过来让我看看。很快，3个女人被带到了客厅。当江宇看到她们的时候，那神态就像个8戒似的，口水都要流出来了。尤其是看到李莲儿的时候，那就更加欲罢不能了。还有一旁的席梦，恨不得把她揉成团子。我应该叫你嫂子呢，还是叫你李媛媛？你认错人了。别装了，嫂子，我怎么可能连你都认不出来？但你既然来了，为什么要装不认识呢？难道说你……哎呀，也怪这世道突然就变了，我大哥他也变了，天天跟那个白青搞在一起解闷，别提多开心了。以前的叶青衣已经死掉了。你真的不想见见我大哥吗？不想。嘿嘿，那我偏要带你去见他，那个大明星还有这位美女，还请你们稍等一下，我带嫂子去见完大哥就来陪你们玩。爸，大宝，嫂子回来了，我带她去见见大哥。江童山只是嗯了一声，就跟着江源去处理事情，似乎有点急。对于江家人的冷漠，叶青衣突然都释怀了。这样也好，这世上除了主人已经没什么好牵挂的了。看到没有，江家人对你小姨什么态度？你还指望他们来救你？江家人的反应狠狠地给谢明月上了一课。原以为江家人会救自己，结果连小姨过去也不受待见。不许哭，好戏才刚刚开始。很快，江宇带着叶青衣来到江子辉的住处，客厅里空荡荡的，估计跟白青在卧室，场面肯定很劲爆。嫂子要不要去看一下？可以。哦，不愧是经历过大事的人，如此看得开。两人刚来到卧室门口，就听到了房间里传出的那些不堪入耳的声音。我就说激烈吧，我大哥跟打了兴奋剂似的。说着，江宇直接推开了门走了进去。不堪入目的画面展现在叶青衣眼前，江子辉和白青同时看下来人，正要发火，见叶青衣站在房间里，两人仿佛跟看见了鬼似的。大哥，嫂子给你送来了，你们自己聊，我就先回去了哈。留下这句话，江宇哈哈大笑的离开，懵逼的江子辉这才回过神，立马穿好衣服解释。依依，你听我解释，不是你想的那样。解释？那我倒是想听听你怎么解释。我只是把她当成了你而已，真的，我发誓。牛逼，这解释确实无懈可击。依依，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我日日夜夜都在想你，都是白青那个贱人在勾引我，原谅我好吗？求你了。贱人，哈哈哈，我确实是贱人。嫂嫂，真的是你，你回来啦！你这个贱人。是啊，子辉，我就是那么贱，贱到那么爱你。虽然你把我的心给捏碎了，但我不怪你，因为灾难我们终于在一起了，而且要一直在一起。大哥，白姐姐不要。娜娜，你哥是我的，他死了也是我的。叶青衣，你回来干嘛？你真的该死，给我去死吧！白青说完就朝着叶青衣刺过来，但叶青衣可不是以前那个柔弱的女人了，伸手一把掐住了白青的脖子，也不废话，直接咔嚓一声，然后跟丢垃圾一样扔在了江子辉旁边。既然你那么爱他，我就做件好事成全你。为什么？你们都怎么了？为什么事情会变成这样？事情比我们想象的要严重很多，3小队、6小队、10小队都死光了。江庆光刚回来还不知道具体情况，听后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怎么可能？我们不是有枪吗？他们是怎么卡的？按照传回来的消息，3个小队全部是中了埋伏，死在了小区里。3小队去的小区里面的人也有枪，6小队甚至是被弓弩射杀的，还有10小队去的那个小区不只有枪，还有手雷。TMD 的，这些人都想干嘛？
还要不要活命呢？不知道我们是过去救他们吗？老三，这些人都想当老大，谁又想寄人篱下？江家三兄弟脸色忧愁，这简直就是出师不利。原以为所有小区也就那样，拿把枪就能震慑所有人，没想到那些小区里还藏着狠人。现在我们人手十分的紧缺，从外面收来的那些人不确定因素也多，还不能委以重任。戴哥，我建议对3个小区发起进攻，要不你问问那个经理有没有什么大型装备 ，TMD 的最好直接把小区给炸了，省得麻烦。江庆光的话倒是提醒了江童山，正准备联系经理的时候，江娜娜突然跑了过来。爸爸，白姐姐把哥哥嘎了，嫂嫂把白姐姐嘎了，怎么会这样？你快告诉我，我是不是在做梦？什么？江童山暴喝一声，直接冲出了会议室。江源和江庆光面面相觑，也跟了过去，心里却都有些幸灾乐祸。毕竟这江子辉也没什么用，没了还能少一个竞争的。另一边，回去后的江宇早就已经迫不及待了，恨不得马上来一个悠悠飞。真的2个超级极品，丽丽妈，我可是看过 AI 版的你，没想到今天居然有机会玩真的。你们2个是想让我亲自动手，还是自己来？江宇坏笑连连，然而手刚伸出去就被席梦一把抓住，疼得他立马发出惨叫声。就凭你也配？放开我，不然老子打死你们！江少爷，你真忘记我是谁了吗？我哪里认得你啊？放过我好吗？有话好说，我给你们吃的。那我就让你回忆一下。嘿！你这样的美女我肯定会有印象的，我真不认识啊。华安市的席梦，你还叫我席总，忘记了吗？你是席总？不，你比席总还漂亮。小弟弟嘴倒是甜。该我了，你们家怎么会有这么多武器，还有那么多物资？是一开始就准备好的吗？为了活命，江宇一口气把知道的全都给抖了出去，都不带一个骗的。主人，还有什么想问的吗？嘎了吧？不，我还有价值，我能。主厅中，叶青衣站在中间，周围站着的全都是荷枪实弹的保镖。爸爸，你这是干什么？嫂嫂没有嘎大哥，是白姐姐要嘎嫂嫂才被嫂嫂嘎掉的。滚开！就因为他们才会死的，你还敢帮他说话？看着摔倒的江娜娜，叶青衣略有心疼，整个江家也只要娜娜对她还和以前一样。叶青衣，你还有什么话要说？我怎么会看上江子辉那种懦弱的男人，真了心。你个贱人！来人，给我拿刀来，我要把这个女人的皮给剥下来。砰的一声枪响将所有人都震了一下，保镖们下意识地抬起枪指向叶青衣。哪里来的枪声？难道有人打进来了？你们2个跟我出去看看。不好了，二少爷那边响枪了。一股不好的预感立马在江云心里涌出，急忙带着人跑了出去，刚好又遇到了向这边走来的李玲2女。哪里来的2个大美女？回头一定让大哥送我一个。好笨哦！去找江童山，他应该知道更多。